就一定呢要呢修，我们实际修啊，能够行善啊，那个是了我们的所在。然后我们心性要明，明心见性不是马上成佛啦，是明心见性以后才开始修道。因为我们修道就是要修心养性，那心性不明，我们就不知道怎么修了。那我们现在的凡人普通德性都没有，那为什么没有德？在六祖坛经六祖就讲，就是因为我们分别心太强，没有平等性。假如说我们能够平等，不管人与人之间平等，人与物之间的平等，物与物之间的平等，能够平等，我们的观念能够走入平等，德性就能够培养出来。那个时候就有了，就有德，有道呢，有德，这样呢就能够成就了。所以或许就选择六祖坛经来作为我们的这个性理心法的那个能够深入研究的一个经典。那各位希望研究多久？因为以或许的构想，我们先呢研究六祖坛经，然后之后我们再来研究呢道德经。道德经是很长的有81章。然后之后呢，我们再来研究金刚经。然后之后呢，我们再来研究还有非常多的经典。只要各位有兴趣的话，或者就讲过准备是长期抗战。我从基隆都不嫌远要来了，各位想不想来听要想成佛的话你听懂了，你就可以不用来了；你不懂的话，你就要来。你有把握了，我可以成佛了，你可以不用来了。你想说也袂使咧，你也无法度成佛，你都要来。这境禁锢你都理解啦。只要你能够熏到八识田中有佛音，成佛是一定的。所以呢，各位就是一定的要努力的，要自己努力，这个是要自己努力的啦。或许讲是给各位参考。那因为或许在北部讲都是有问题可以马上吸收了。因为我们呢这个估计到人多所以把它呢这个局限一个时间是不是每次半个小时？我们有2个小时嘛有半个小时来问问题，1个半小时来讲课，这样可不可以？可以我们问题是要在上课之前呢，还是要在上课之后？上课之后，直接讲这个六祖坛经。这一本六坛经呢，就是这个经序的这个法海禅师他所写的。六祖呢交代这个法海禅师写六祖坛经。那我们呢从第1页开始。大师的名慧能，六祖呢他的名字叫慧能，父卢氏韦行陶，母李氏。那么诞师于唐贞观12年戊戌水，西元638年，638年呢诞生，然后714年归空，714年归空。那么2月8日子时，这个诞生的时候毫光腾空，异香呢满室。黎明天亮的时候有2亿声呢照夜，为师之父这个曰夜来生儿，专为安民。就是要来给他取一个名字可上慧下能也。就是呢慧能。那么六祖的父亲就讲何名慧能。这僧人呢就讲慧者以法
会施啊众生，能者啊能做佛事，言毕啊而出，那么不知所施啊，就是讲完以后出去啊，就不见人影了，人就不见了。那师父这个引乳不知乃，业意呢神人啊灌以甘露，具长年24岁啊，这个闻经悟道，往黄梅啊求印可，五子弃之啊，复依法，令世子位，时龙寿元年，西元661年。那么南引10，那么有咒呢引顿啊5年者，那个是错误的。那么有呢做15年者，15年呢是时子来算，16年呢就是干支来算。我们一般的算年岁啊，也都会算多1岁。那么之以后元年丙子，西元呢676年正月8日，会印宗法师结论玄奥。印宗呢戊戌师子，4月呢15日，普会4众。这个4众呢，就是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比丘、比丘尼呢，是出家的人；优婆塞、优婆夷就是呢，在家居士，在家，可是他已经在修道。为师呢，剃发，2月8日即知明德，受呢祭祖戒，受到祭祖戒以后，都正式是比丘。那么西经智光律师为受戒师，师周呢慧净律师为结魔。这个结魔呢就是昼夜，昼夜就是我们像我们那个求道的仪式那个就叫结魔。那么荆州通用律师呢为教授，中天这个斯多罗律师为收戒，西国密多三藏为正戒，其戒坛呢乃宋朝求那跋陀罗三藏呢创建的，立碑曰：后呢当有肉身菩萨以此受戒。又呢梁天监元年西元呢502年，在呢这个六祖出生之前，智药三藏自西直国航海而来将呢这彼图菩提寺诸执此唐汉，而译制曰：后170年，有肉身菩萨以此寺下开眼上圣。就是把那个佛的最上圣这个传授给众生，度无量众真传佛心印是华主。师自是自华受戒即以示众开示呢，单传之法子，一如往常，就是那个忏语所讲的都呢对正了。次年春，师持众呢归宝林，印宗也以资白，宋者千余人。这个资就是黑色的，出家人穿的就是黑色的。这个白呢就是在家的人，我们凡人。那么直至潮汐时经州道应律师与学者400人。依师而住就跟六祖住在一起。那么师至潮汐宝林，观呢唐夷求爱，不耻隆重，意广之岁月礼人陈雅先曰：老僧依旧弹乐求做祭地。跟他讲说要给你这个拨一块地啦，求你布施一块地，会当得到的。这个陈雅仙因问伊讲，
和尚做具啊，极是苦。啊，你迄个咧坐迄个吼，偌宽，你要爱偌大的地，然后六祖呢，就拿他的做具啊出来给他看。啊，亚仙一看到以后，一地啊地哦，凊彩嘛，互你，可是啊，只以做具啊，一盏，尽照潮汐世境啊，伊迄个做具啊，甲点开规个甲迄个潮汐规个拢扛起来，四天王呢现身，坐镇呢四方。那么今世境啊，有天王灵，因之呢而名。那么陈雅仙呢就讲说，知道和尚法力广大，但五高祖的坟墓啊，并坐于此地，他日啊，造塔，兴旺啊，陈柳，就是讲无蒙啊，蒙啊个老咧，剩的地拢互你，愿于愿的尽省，就是全部啊都布施啊，给你用为啊，宝方，就是能够呢盖寺庙。然此地来，生龙白象来慢。就是一个地理很好的地理，只可以平天不可以平地会使愈起愈悬，袂使甲悬的下倒来，可以平天不可以平地这个比较特殊我们都是把那个高的一直挖，让它低下来这不能挖了。你可以盖高不能把它高的挖下来所以可以平天不可以平地。那么事后呢，营建依其言，都是这样子，没有把高的呢挖下来。那么虽有境内山水胜处，则弃之，遂成了兰若13首。这个兰若就是精舍、精舍，我们呢可以修道很安静的修道场所就叫兰若，兰若。那同样的这个文字兰若到我们研究性理心法以后比较深的意思这个兰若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是我们的真心佛性，叫兰若。那么今日呢，法院这个立即四门，那么其宝林道场。亦先是呢，西国制药三藏自南海经潮汐国，汲水而饮，香美益之。谓其土曰：此水与西天之水无别。就是呢，跟那个西天的水一样。西岩上呢，必有圣地堪为兰若，就是可以在那边呢修道，很清净的地方可以在那边修道。水流至岩上是故山水回返，峰峦奇秀，叹曰：宛如呢西天宝林山也。乃谓呢这个超佛称基母曰：可以此山呢建一幻上，就是寺庙。170年后当有无上法宝以此演化。得道者如林，就是非常的多木呢只有一棵啦，林就很多了。一号宝林。那么这个石道州木佛经中以其言记表作文，就是把那个这个里面的实在的事情就是写表文给皇帝呢知道。那么上可其请，这个皇帝就允许他所请，视而为宝林，遂成了梵宫，就成一个庙寺。盖始于梁天监3年，西元呢504年，那个还是前很早的。那么寺殿前有潭一首，有一个那个水池真深。龙常呢出没其间然后呢这个次老林木龙出来佚佗，
有一天呢，现形生机，现它的那个形状很大，波涛汹涌，云雾这个音意，途众呢皆惧大家拢真惊。那么师斥之曰：你只能呢现大身不能现小身。若为神龙呢，当能变化。假如说是神龙的话呢，你就可以变化。以小现大呢，以大现小。那么其龙虎莫禽虎呢现小身无去就变小身出来。这要吃坛面。施展钵视之曰：你且不敢入老身呢？钵于里你哪里吧？龙乃呢这个有养之前，那么施以钵掏之，龙就不能动。那么施持钵归堂上，以龙说法，跟龙呢这个说法。这龙呢为什么它会变成龙没有呢成佛呢？就是因为他在修道的时候他的所有行持功德都很大，可是不守戒律，戒律他不守，所以就变成龙了。所以能够呢兴风化雨，很大的那个能耐，那个就是他都很肯这个布施，很肯呢做功德，就是呢不守戒律。能力非常强，可是呢戒律不守，内心的修持不够。那么龙遂呢这个退骨而去那么其骨长可7寸，首尾角足皆具，流转4门师或以土石淹其坛，经殿前左侧有铁塔此之也。这个呢是华海这个学这个六祖坛经的一个细文，我们稍微了解一下，就呢开始这个行有品第一，这个时大师至宝林，少州为刺史以官僚入山请师。这个刺史就是以现在的省长。一省的那个省长，一省的迄个主管，同款大啦，迄个即卖的省长，敢若咱中国36省36个省长，刺史。那么出以城中呢，大梵寺讲堂，为众呢开言说法。那么书生奏刺刺史官僚。31人，儒宗学士这个儒家的学士31人，僧尼道俗1001人，可以说呢，这个法席也是很盛化人非常多。那么同时呢，奏礼验闻法要，佛法的那个要点。那么大师呢告众曰：善知识，菩提自性本来清净。但用此心直了成佛。所以我们六祖坛经呢最好的就是知4句菩提自性本来清净但用此心直了成佛。我们用呢我们菩提自性用呢本来清净的本来自性用这个心一直到成佛都没有弯弯曲曲那重点在各位浅显，但用此心的心是什么心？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要呢这个用呢不生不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可是我们现在我们在完成所用的心都是生灭的心。我们在日常用所用都是生灭。一生，然后呢下一个念又来了，前一个念灭，生灭。那我们呢用这个生灭的心生灭的心叫识心，认识的心。
我们用认识的心、四心来修道，修不成道，不管修了再怎么久都不会成。哦，千生万世啊，一直修啊，不会成，不会成佛。一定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才一致。因是不生不灭的心，果是佛的果位啊，不生不灭的道。各位这样可以有像吗？不生不灭的心，修不生不灭的道。一定要把这一句话牢牢记住，绝对一定要用不生不灭的心来修道，这样才可以成佛。我们用生灭心来修的话，不会成。生灭心呢都是变化，所以最重要就是用此心这个心就是不生不灭的心，一直到成佛都用这个心。那或许呢，稍微把不生不灭的心跟各位呢这个讲一下。我们呢在日常生活都是一直在变化，都一直是生灭。我们不能呢用那个生灭的心，一定呢要用不生不灭。那不生不灭呢跟生灭，我们要了解到，它是同体，可是两面。我们认识生灭的那一面，不生不灭的那一面，我们不认识，不知道。所以心我们说出来的心，这个心就千变万化，就非常的多了。那我们平常，假如说，各位天贤，我们六尘我们眼前的六尘一消失了以后，我们的心就不见了。各位天贤，六尘知道吗？讲讲看。那个是六根呢。因拢用包的呢这项讲唔对，经过讲另外一项。六尘呢，色、声、香、味、触、法，那个六尘。假如说没有六尘我们就没有心了，心就没有了。想想看，是不是这样？没有六尘的话，我们就没有心了，心就没有了。心为倒去？我们知道心跑到哪里去了吗？所以我们在凡尘生活，我们六根对六尘产生六识，就变作咱的心，对不？那么这个就叫妄心，是生灭的啦，生灭心，这个都不实在，妄心。那妄心无体，我们的真心有体，咱真心有一个实在的体，虽然说没有形象可是我们可以体会，很实实在在的。这样子好了啦，说要见性嘛对不对？见性见性才能够成佛各位要不要看那个那个佛性？要不要看？或者拿出来给各位看好不好？好不好啊？好不好啊？很努力看看到了没？看到了没？看到了没？看到了，那么厉害说说看，怎么样看到？
见到佛性各位先生啊，我们可以虽然说佛性是没有形象啦，可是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一旦人的这个呼吸一断了，是不是不能动了？对不对？人一死了是不是活性已经离开了？对不对？他就不能动了所以我们现在这个脸部都有动作，眼睛可以看人，头可以转，是不是有活性？所以看到是没错了，真的看到，跟刚才讲的看到有没有一样？一样一不一样？所以我们研究心理心法，非常的有深度了，非常的奥妙。我们一定呢要花心追求。这个心理心法没有花心追求，答案不会出来，我们领悟也不会深入。要领悟了深入去一定得爱家己发心。假如说我们自己本身不发心，都不想成佛，所有仙佛都没有我们办法。仙佛除非甲咱叫咱成佛咱都拢无咧想要成佛啦。所以仙佛拢无办法，真无法度啦。用尽心机费尽心血还阁无法度。问题就是伫咱众生拢无发心啦，无发心想要成佛啦。咱若有发心想要成佛绝对就会成。爱认真研究。听捌啦，一摆就好，2点钟。若听唔捌爱较接来。较接来听咧，听久你就捌啦。久了一定会懂。人一能知几十知；人十能知几百知。有无？当然一届会晓的我1000届，你会晓袂晓？绝对会晓，对不？所以只要我们肯用心绝对会。所以我们呢要体会不生不灭的真心或许呢跟各位讲这个是累积很久的经验才出来的答案现在给各位讲可能会很生疏，可是各位你只要按照这样做，绝对会有效果呈现。就是呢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咱把万念都放下，你什么念头都不要想万念全部都放下，放下，放下，再放下，什么都放下，放下到什么都没有的时候那一个剩下来那个放不下的那个就是咱不生不灭的真心，那个就是我们本来面目。这样容不容易？那个就是我们的佛性就是这一个佛性在咧成佛的啦。所以只要你肯努力用功在日常生活有空闲的时间你就尽量做万念放下，一念不生。这个时候你就有那个觉那个觉你能够成为觉者，觉者就是佛啦。那个觉一呈现只是刹那你要让它持续的能够很久这样的话呢，你就可以进入我们的真理世界，进入佛所生活的世界里面，可以深入。就是这样。所以但用此心直了成佛，都是这个心各位先生，听有入去无？会晓做没？会了没？会做了没？你会做就会成佛了所以
万念都放下，所有一切都放下，不管那些天要落来啊，卖管你，拢规个拢放下，放下了啊，就剩一个放袂掉迄个觉性，迄个觉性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这样听懂吗？懂不懂？深嘛浅，了解就真浅啦无了解就真深。所以这心理心法就是安尼。或许用30年的时间啦，敢若得到这个尔啦。安尼讲爱30年有够戆笨不笨？很笨，30年。万念都放下，一念不生。安尼都要30年唔免啦，3分钟就好啊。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定要自己本身去做，去经验，能够有经验的，你能够实际的知道了，你从内心的深处就产生十足的信心，已经可以绝对可以成佛，就是这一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我们要求佛，就要向自身来求，这个很亲切的就在我们身上，我们呢努力的求这个觉性，让它能够保持永远的觉，不要让它转化。各位浅显，我们一转化叫做不觉，不觉叫做无明。无明的造业，造业我们就要接受果报，都来受苦。所以我们保持觉，不会造业。所以那个觉我们要了解到，要保持要发现都不容易，要保持更不容易。可是呢，我们就是呢，一定要去做，只要我们肯做，一定可以达到。所以老师也跟我们讲，难行能行，一定可以做，可以做，这个不难只看我们愿不愿意愿不愿意都万念的放下，愿不愿意？很难很难各位心里可能会想，不难很容易可是你回去了以后，你开始做，你才会知道真的是很难放不下来我们为什么各位浅显，我们本来都是佛了，那为什么没有成佛？被我们自己的观念障碍，被我们自己的念头障碍，所以就没有成佛了。所以我们的念头不正确，所以但用此心的心我们一定要正确，就是菩提心，就是呢不生不灭的真心，用这个心才可以修成的。所以最重要的就是这4句，菩提自性本来清净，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它本来就很清净的，一定要用这个不生不灭的心一直到成佛都不要变，绝对可以成。这样了解吗？所以呢，我们一般呢，六祖坛经都有研究过了。可是差别最大就是在这里，把这个关键点没有抓到，没有了解说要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一致才会直了成佛。知道了知道了要往下讲善知识，且听呢，慧能行有得法事义这个善知识就是善知真心，善事佛性，那个善知识，那个善是灌下来，一个呢是中间善知，一个呢是下面善事，善知善事，是灌下来的。善知就是我们真心，善事认识
就是佛性。所以善知识。那当我们呢已经知道真心，已经了解佛性，那我们善知识啊，就是善知众生的根器，然后善事回天之路。知道众生的根器要用什么法给他修，然后呢，我们知道所有的法都是要我们成仙做佛。怎么样呢？方法可以成佛，那个法千差万别很多，那我们要了解要认识，才会给众生呢修持。所以呢，要知道很多的修持法门。所以呢，这个善知识啊，我们就是了解到善知识的最顶点，佛就是善知识啦。菩萨呢就是善知识啦。下面下来的那个善知识啊，都是鼓励我们成为善知识。那六祖也是站在鼓励的角度啊，希望我们都成为善知识。那么慧能严父啊，就是慧能的父亲本观呢范阳走将啊，流于岭南，就是这个本来是官愈做愈大，因老爸官愈做愈小啊，越来越被呢这个调降了，然后呢从那个比较文明的地方啊，把他呢这个迁到比较偏僻不发达的地方，那个文化呢不发达的地方。那么纣呢新州的百姓，那么此生不幸呢父幼早亡，老母遗孤啊移来南海，坚信贫乏，就是呢物质的生活很缺欠那么于是卖财，来卖茶啦起会以往呢都是用佛用那个柴当那主要我们家里呢这个纸这个纸饭烧开水的那个燃料。那么这个时候有一客呢买柴，那么使令送至客店有一个客人买茶叫呢给送去迄个伊的店头给伊。那么客收去慧能呢得钱，却吃门外见一客诵经。那么慧能一闻经语心即开悟这个诵经的人呢，他还没有开悟这个听到的人他心就开悟了因为六祖不认识字伊唔捌字。那么遂问客诵佛经就问在诵什么经典？那么客人讲《金刚经》在诵《金刚经》。那么复问呢，从何呢所来？这个《金刚经》从哪个地方来？此经典。那么客人呢就讲，我从呢衢州黄县东禅寺来。那么其次无子忍大师呢在彼主化，就是五祖弘忍大师在那个地方呢在教化门人1000有余他的徒弟1000多人。我到彼中呢礼拜，听受呢此经大师常劝生属，但此经呢极致见性能够呢持诵《金刚经》呢就可以见到呢我们的这个佛性因为那个金刚的含义就是我们的真心佛性。那么直了成佛一直到成佛就诵经也可以成佛。那么慧能闻说数习有言，所以这个数习有言就是往事的时候曾经呢跟一个人有结很深的缘，所以乃蒙一刻即银10两以慧能。所以那个银10两是非常多了。那么一下子对一个陌生人你肯拿出很多的钱，那个就叫数习有缘所以我们在凡尘就是知道有能力的时候尽量帮助别人，然后我们帮助以后
就不用记在脑海，因为我们帮助以后啊，那个行善呢，我们不记在脑海，就不进入福报，不进入福报啊，变成我们性分之中的德啦，就是我们生持德本，种植啊我们的德本，所以我们尽量帮助别人，能够帮助别人呢，那个啊都累积啊在我们性分之中。那往后啊，不管你经过多久，这几百年、几千年以后啊，这个都还在，这个因都还在。你要用的时候啊，自然啊，人家就送过来给你了。为什么？因为你宿习呀，有种因呐，现在果报呈现，不然人家跟你这个陌生无熟悉，是啊那要提钱给你，就是因为啊往昔啊你有帮助过他，他现在呢，自然而然啊，他就把他你帮助他的那一些啊，又回过来送给你，所以这个叫宿习有缘呐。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啊，所有的这个经历啊，我们呢要了解说，跟我们的八识田中啊都很有关系。我们呢在日常生活，只要有能力啊，不管在语言上、行动上，在实际的那个物质上，就尽量给人方便，帮助众生。这样的话呢，我们那个资粮啊，就很充足了。所以拿银食粮给慧能，另充呢老母的那个衣粮，可以呢就有的吃啊，然后有的穿。那么便呢教往黄梅参礼五祖，这个六子啊，这个安排啊，他的母亲可以生活了以后呢，他就去黄梅。那么慧能安置母婢即便呢慈尾，不经呢31日以前呢都是要用走路的啦，行30几天便至黄梅礼拜五祖。那么五祖呢就问说：汝何方人？欲求何物？那么慧能呢他就对曰：弟子是岭南呢新多百姓，远来礼师，唯求做佛不求一物。所以这个六子的目标明确，唯求做佛不求一物。各位浅显，假如说有人问我们你要求什么，我们心里面怎么回答？会不会跟六祖一样？大概不是了。唯求这个生活能够富裕，然后那个做佛兼的就好了，兼的就好。最现实的状况就是这样。心求能够生活，能够呢物质很富裕，日用都呢很丰盛，是不是这样？没有人回答的。这个内心都在想对都是安尼我们要了解到各位浅显，日用不缺即可。只要我们有的吃，有的穿，可以遮风避雨这样就好了。我们在努力打拼我们一口气不来没有一样东西我们带得走。一家人咱都带不走，所以不用累积唔免积起财产，咱一定要积咱的八识田中的佛因，这个才是重要。因为佛因我们一直累积成佛就一定有份了。那我们佛因都不种，可以成佛吗？就成不了佛了。所以佛因一定要种。各位了解吗？了不了解？那佛因是什么呢？
我们要了解，第一个一定要先追求明心见性，心性一定要了解，真理啊要透彻，然后接着下来就一定要帮助众生，所以我们呢一直在帮助众生，能够使众生都离苦得乐啊。那我们佛性八世田中的佛因啊，就种得很足了，都真久真长久，所以我们呢一定呢要朝这个方向，一方面呢能够明心见性，对性理心法一定要研究，然后呢对所有能够有机会有能力帮助众生呢，一定要尽力，而且要赶快，这个时间不等人的，很快啊！一转眼我们一生就过去了，就紧的一世人就紧就过去啊！我们可以回想我们怎么来到现在的年岁？咱想看卖咱那这紧的没这济岁啊？有没有想过啊？那也安尼目一个年都已经这济岁啊！真的快，时间真的快，不等人的，所以要及时赶快，要赶快的努力啊！研究性理心法，要明心见性。一方面呢，努力的帮助众生，有机缘的话呢，上天大海普渡啊，赶快度化众生求道，这是很重要的啦。先把它领进门，师父一领进门啊，修行就在个人，所以呢，我们了解呢，这个六祖呢，到五祖的这个地方呢，来啊，五祖问他，你是要求什么？他就呢目标明确，唯求做佛不求有，所以我们呢在人生的那个过程里面一定要有一个目标，我们就朝这个目标努力前进。那么五祖就讲，汝是岭南人又是呢粿寮，就是比较没有这个教育普及呀，就是讲较无受教育的所在啦，那个岭南。那粿寮呢，就像我们台湾的原住民就是一些都比较住在那一个山区里面还没有接受这个教育，所以比较那个我们台湾话讲叫土包子，那么若堪为做佛粿寮怎么可以做佛啊？若堪为怎么能够做？那么慧能呢？集约他就讲说人虽有南北，人有志在南，有志在北。佛性本无南北，这个佛性佛性都是一样的，没有南北。那么粿寮身呢，与和尚身不同，佛性有差别，身不一样佛性有什么不一样？那么五祖呢，更易于语，要个盖恭维。那么且见徒众呢总在左右，看到这一些呢徒众呢都在左右，乃令随众作务，就呢要呢这个六祖慧能呢对大家去做功课。那么慧能就讲说，慧能起和尚，这个和尚我们要了解到以前那个称为和尚是很尊称尊敬的称呼，因为形而上谓之道，形而下谓之器，就是形象的上面或者道啦，形象的上面或者器具就是有形有相那就是有这器具啦，那个无形无相的顶头，那有这道。你这么和尚就是合道了。各位浅显，我们和尚还是和尚？拢和尚大家拢甲道合做伙哇，真好，很理想嘞。
都已经跟道啊，形而上是道合在一起了，哦，那很理想。我们要求自己呀，在生活之中啊，都这样，跟形而上的道合在一起，不要跟形而下的气合在一起。形而下有形有相，形而上无形无相，无形无相是道了，有形有相是气，气机。慧能呢，取和尚，弟子自性长生智慧，不离自性。这个慧能自己在讲说呢，自心长生智慧。我们也要像这样，自己的本心长生智慧，不要呢自己的本心长生无明。我们众生呢都是长生无明不是长生智慧。所以这边呢，我们就是了解说呢，慧能呢他自己可以有把握，说自心长生智慧，不离本性，都呢时时刻刻都觉。就刚才我们讲那个那个觉他时时刻刻都保持了，那个叫做不离自性。那我们呢不觉了，就离了啦。所以我们离的时间比较久。那个不离不离自性的时间比较短。那不离自性呢，即是福田。所以我们要了解为什么叫福田，因为我们会种福啦，种福在那个田中那为什么会种福？就是因为你时时刻刻心都清净，没有无明，时时刻刻种的都是善，善呢在这个福田里面生出来一定都是福。福我们不接受福报，就进入我们的德性，进入我们佛性里面的德。那我们接受就是福报。那福报呢，我们再反成看，你接受福报就是有钱有社会地位，那个就是接受福报。那我们了解要有福报，你要有社会地位，要有钱，你就是一定要事先要先种，种那个善因，你才会有这一些善果的呈现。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呢一讲出来以后它的背后有原因在。那么魏沈和尚呢，叫做何物？他自己说我时时刻刻让他本性做伙你要叫我做啥？所以呢，这个地方他就讲，然后无主就讲说这得了根性大利，就是他的那个根气很好，就是上等根气咱讲听2点钟就会使，唔免来这个唔免来听就会晓啦。所以这个最上等根气伊唔免来听就会晓那么汝更勿言招常去莫去讲去迄个切汤来去去下米。那么慧能呢，退至后院有一行者差慧能呢破柴踏对，经8月余点破茶打迄酒磨咧下米那个都很辛苦呢慧能又娇小力无够力量无够去摇迄白石头这很苦啦所以他都忍受。那么五祖呢，有一天这个忽然来见了慧能，跟他讲说五师汝之见可用，说我想到你讲的遐见解真好用啦恐有恶人害汝惊有人要害你虽不与汝言所以我唔敢去跟你讲话，我若去跟你讲话你会去互人害死所以咱人嫉妒心都是很强。各位浅显，我们内心里面有没有嫉妒心
啊，有啊，真的啊。嫉妒什么？我们嫉妒什么？嫉妒别人比我漂亮，是吗？嫉妒别人比我有钱，哦。所以我们要了解啊，不要嫉妒，一嫉妒吼，迄种毒素啊。啊，咱毒素若累积伤济吼，后世人做毒蛇咧，哦，不要累积那个毒素，哦，所以啊，无主呢跟慧能讲，说怕有人害你啊，所以才不跟你讲话。汝知之佛，你知影无？慧能呢，他回答说：弟子啊，意之失意。伊讲弟子呢，知影老师的意思。不敢呢行至堂前，令人不觉。唔敢呢行去迄个佛堂内底去听无做讲经说法，唔敢去听啦。行去听，佮互人发现着迄名佮无去啊。拢互人大家拢唔知影，安尼伊名就会保全啦。所以咱都要有迄个自见之明啊，家己都要有见解，都要保护啊。虽然身躯是假但是咱要借身躯来修道、来成佛，所以就好好啊，甲伊保护。那么吾子有一天唤了知门人总来，吾向汝曰：这个呢，甲迄个所有呢对五祖咧修道的人，拢甲伊集合，拢甲伊请来，甲因大家讲世人啊，生死事大，讲世间人伫凡间迄生死的代志啊上大，无比生死较大的啦，生甲死上大。那么汝等呢，终日啊只求福田。伊讲恁大家啊，这土地1000几个规工拢干那要求福报啦，求福田，不求呢出离生死苦海。就是不求做佛啦，这样懂意思吗？吾子跟他们讲说不求啊出离生死苦海，咱伫咧接受福报啊，是不是伫苦海内底？离开苦海仲好啊，对不对？我们离开苦海最好了，所以一定呢要追求啊离开苦海，就是要成仙做佛。那么自性若迷啊，福何可救？自性假如说迷昧了，那么福啊，这个福报啊，不能够救我们呐。所以能够救我们的，只有我们自己。我们自己呀，不要造业因，业因不造啊，就没有果报，果报没有，我们就可以解脱。汝等呢，各弃啊，自看智慧。起自心呢？起自本心啊，般若之性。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这个我们本心啊，般若之性。般若就是妙智慧，就是我们呢，从佛性啊，不生不灭的佛性啊，生发的那个妙智慧，不是我们在后天学来的，不是我们有身体以后才学的那一些聪明。不是，是我们本来具备有的那个般若妙智慧所以呢，我们平常啊，只要呢有空闲的时间呐，就能够做万念放下，一念不生，然后培养是一个觉性久以后啊，般若的妙智慧啊就产生了，那自然就产生了。有般若妙智慧啊，你就可以啊处理事情的就知道呢，轻重缓急，你就知道那个理呀，那个理路啊，都很清晰的在你的眼前。这个呢，从你的般若妙智慧出来，那怎么出来？就是我们呢，在日常的生活的之中呢，就要来训练万念都放下，念都不生，走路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让它这个时间久了以后啊，我们那个本性的般若妙智慧啊，也就呈现。所以只要我们凡尘的事不放，般若妙智慧不出来。我们凡尘的事全部放了，般若才出来。
这样了解吗？我们凡尘的这一些呀、都是虚幻不实在的。我们不放掉的话，我们的般若妙智慧没有，绝对没有。有的话叫做聪明，聪明的话呢，会害我们。我们聪明就反背聪明误，会耽误我们了。因为聪明不肯吃亏，那不肯吃亏呢，就是要占便宜。那占人家便宜就是把我们的浩然正气用掉了。所以聪明的人没有浩然正气，那没有浩然正气就枉为人荒废做人没有人的资格啦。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当人顶天立地所秉持的就是浩然正气不能没有。那聪明的话呢，会慢慢的把浩然正气用掉，用到后来都没有了，浩然正气没有。各位浅浅，我们没有浩然正气在都会区还没有什么感觉。那在像我们这边比较偏僻的地方各位浅浅，假如说半夜的时候我们旁边都是果园，对不对？对不对？你敢一个人来吃梨吗？不要有2个只有1个，你敢来吗？敢不敢敢。一个人到这个没有人烟的地方，然后你的心不砰砰跳，是很笃定，那就是你的浩然正气充足。你一个人到这地方全部没有人，你还没到的时候就已经砰砰跳砰砰跳，告诉没有浩然正气。那你要在实际的考验自己的话，你到坟墓，半夜一个人去坟墓，坟墓有灵火我们讲鬼仔火，他那个灵火很轻你一动呢，他会跟着你动，所以他会追着你跑。你一个人能够在那个地方，你都不怕，表示你的浩然正气十足。那假如说你都还没到，都有没有魂体那赶快回头去到那边一定要赶快叫救护车去救。为什么？没有浩然正气所以那个地方不允许你去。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当人这个浩然正气是这么的重要。可是我们聪明就会把它用掉了。所以不要聪明，聪明的人都比较机智，头脑比较精巧。所以我们台湾话讲得很好嘞，敢跳敢跳。你看戆的人袂晓，戆神所以咱都爱做戆，做戆才会做神你伤干就会做鬼干鬼所以不好对不起，超过1分钟了，我们下课。各位讲，大家好。谢谢站到天大，以及感谢佛学机会学讲。那我们呢就接着3个礼拜讲下来六祖坛。各位之前3个礼拜这样讲解，适不适合我们听？适合都可以听得懂我们呢了解了以后一定要实践，要做要做呢那个我们领悟了没有做跟没有领悟是一样所以呢领悟以后要实行。我们3个礼拜呢讲到这个起自本心般若之性呢，各作一句来成看。这个是呢无止。各位找到了没有？就是呢3个礼拜我们有讲解那个般若妙智慧它是我们佛性本体所具有的。可是我们在凡尘都没有用。为什么？因为我们在凡尘学的太多了。那我们在凡尘所学的这一些东西它全部都是虚幻不实在。
所以我们用虚幻不实在的念头，这样子呢，般若妙智慧啊，它就掩盖，不会呈现。当我们把凡尘所学的这一些虚幻不实在的放下了，我们的般若妙智慧就呈现。所以呢，一定各位啊要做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各位回去有做了没有啊？1个礼拜了，有没有？有没有？都没有啊！无才我咧讲，那是累积很久的经验哦。50年了，累积5年的经验说出来的话，虽然说出来很简单，可是各位也要实际做。当你实际做的时候啊，就会了解啊，真的很难，很难。难不难呢？没有做哪知道难呢？一定要做。一定呢要尽量的找空闲的时间万念放下，一念不生，放下放下再放下。那个放不下的那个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本性，我们的本来面目。上次不是说得很详细了吗？有没有？那各位可能上个礼拜都看，或许这个嘴唇一直那个舌头一直在试的这个嘴唇，那有的浅浅说应用不了。其实各位浅浅，是我们这边的风啊，或许在讲话，它跑进嘴巴里面，而且又有冷气啊，这个冷气会吸水，把这个嘴巴的那个水分都吸干了，所以讲话就有一点要用力啊，先用嘴那个舌头把嘴唇滋润一下，是这样的啦。那个各位不要管。那很多浅显就告诉或许说因为冷气啊，它会吸水分，所以要放水啊。在我们现场的话它就会吸收那个水分，我们的身体的水分就不会消失了。所以各位假如说要了解或许那个嘴唇在动的那个情形啊，你去对着冷气去讲话，不停的讲话，大概不要3分钟了，你就讲不出话来，整个喉咙都干了。那个每一个人都一样的，跟营养良不良没关系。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借着六祖坛经来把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整个都能够领悟能够呢了解，然后我们呢从我们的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很亲切，一定会成佛。所以五祖呢教弟子们呢都是呢以本心呢般若之性各做一个寄语来呈给呢五祖看。若悟大义假如说整个对呢那个真心佛性都能够了解，那就呢不如依法为第6代祖师佛籍竖气，赶快不得迟滞，不能阻塞了，要快。思量呢极不中用，就是经过我们呢头脑的思量没有用，那个是世心不是我们本性。本性呢是真心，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我们就是要领悟领悟了以后说出来的话就不一样了。那我们没有领悟说出来的话都是属于生灭的。见性之人言下须点，我们见性见到真心佛性就在言语底下，就是当下当下都能够见到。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见到我们佛性它没有三心，就是没有过去心，没有未来心，没有现在心。过去了已经过去了我们不要去追，未来还没到。现在呢不住，我们说现在又过去2秒了，现在又过去2秒了不住了。所以我们三心没有，三心没有就没有四相，没有三心四相，我们当下整个佛性都呈现，我们真心佛性都呈现。因为呢没有三心不被三世所摄受。过去世摄受我们不到，未来世摄受我们不到，现在世也摄受我们不到。
三世啊都不设，我们佛性啊就圆满。这样了解吗？假如说我们的心啊有过去心、有未来心、有现在心，那三世啊都摄受，我们要进入六道轮回。这样了解吗？所以呢，我们在入场生活的时候啊，就不要有三心。所以最好就是呢，万念的放下，一念都不生。那没有了，没有三心没有三心，没有四相没有三心四相整个圆满的佛性都呈现。所以刚才或许看那个歌真的就讲说呢，圆满的自我，那整个就是啦，圆满的自我领受一切呢，都是圆满的自我，没有受那个虚幻不实在的相，已经在里面就有真理所以我们研究了以后对那个真理的世界会更透彻。若如此则轮到上真亦得尽之。就是呢，见性之人当下呢悉见。那这样的人他纵然拿着武器跟敌人在打战在战争的时候他一样见性，时时刻刻呢佛性都呈现了。不管你身体在做什么佛性都呈现。所以呢从这边呢我们就是了解到见性不困难。既然拿着刀要跟敌人打仗都可以见性，那是不是很容易？见性很容易只要我们呢不住相，不住在凡尘的相，我们都可以进佛性，就可以见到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纵得此分退而地相呢问曰下来以后，大家呢互相互相在商量，说呢我等众人不惜呢个诚心用意周济，将呢这个诚呢和尚有何手艺就是呢做寄语要呈给五祖。那因为呢他们私底下就讲，我们不用做了啦，我们做没有利益啦因为神秀上座现为教授师，现在就是上座神秀都在教导他们。那他们做的话就要跟上秀那个神秀来争，跟上座神秀争那个位置啦。所以各位先生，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上个礼拜有讲，我们众生的佛性都是平等，不管什么社会地位，不管有钱没钱全部从总统到流浪汉，佛性都是平等没有差别的啦，都一样平等，人与人之间平等人与物之间平等，物与物之间呢也平等，全部都平等。所以现在的人为什么缺乏德性？因为心分别很浓厚，分别心很浓厚心没有平等，所以我们德性都没有。那我们只要呢在内心能够平等，我们尊敬所有的众生，就是尊敬诸佛，因为众生都是佛。那我们这个埋怨众生就是谤佛、毁谤佛。我们有没有埋怨过众生？都在谤佛知道吗？都不知道这记载在维摩诘经，维摩诘讲的，只要你对众生呢埋怨，你就在谤佛，不是后学发明的是维摩诘维摩诘各位有没有听过？维摩诘经那个人里面维摩诘讲，我们众生要了解到众生都是佛，那我们对众生埋怨就是谤佛、毁谤佛所以呢，我们不要有埋怨。这样会做吗？会不会？很困难不会啦他在摇头说这个不困难。可是你实际在做的时候那个内心产生要埋怨的时候要赶快自觉自己发觉没使谤佛不可以毁谤佛。所以呢，所有的徒弟认为一定呢就是神秀可以得到那个五祖的那个衣钵。那么我辈慢咒寄诵，那个三点水的慢
跟那个我们那快慢的慢一样的意思啊，就是不要去做的意思不要做句，往用呢心力，知人呢文语中呢皆习心，要把做那个句语的心徐昧了，所以这个叫做高推圣境自居悲屈。我们有没有这个心？说呢那个成佛有佛的那个根基我们讲说那个骨佛的那个骨头，那我们众生呢都是众生的骨头，我们都高推圣境，认为说没有成佛的时候啦，自居悲屈，自己很那个卑下委屈都居在最底下。我们谦虚是可以我们不要自己看不起自己。我们自己只要说看不起自己那要别人看得起我们，那就不可能咯，对不对？我们呢就是要先自爱才能够爱人。你都不自爱了，别人哪能够爱你都一定呢要了解到我们不能高推圣境，自居悲屈。所以呢，教我们做句语，我们就做；会的话就做。贤也，那个贤呢，就是全部了全部呢都说，我等呢以后依止修施，何还做己？以后呢都是要依赖那个神秀来修道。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这个依赖要有限度了。依赖最终呢，我们终是要依赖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它呢才是可靠刚才我们看到那个88水灾嘛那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呢灾难的呈现是告诉我们要赶快修道赶快度化众生。灾难呢一直绵延不绝的来，不会停止而且会越多那我们呢就赶快修道，赶快把自己不生不灭的佛性都能够修正出来。那一些呢是给视线给我们看一些受灾难我们也要有同理心也就是我们在受灾难一样那了解到说天地之间真的是不能依赖依赖天地有那个天灾地变所以要依赖我们不生不灭的这些佛性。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神秀呢自己思维知人不成记者唯我以他们为教授师，那么我这个需奏记将成和尚这个增加他的压力。若不成记和尚如何呢知我心中见解深浅？没有做记忆的话呢，无子就不了解他心中见解的深浅。我曾记忆求法极善密主极恶。所以这个神秀呢，他还没有做记忆的时候他的那个分别心就已经呈现了。他说求法极善密主要呢当一代祖师那就恶，是不是分别心？有没有？就已经呢在他内心产生分别心有那个求法极善密祖师那个地位就是恶，这个呢就已经分别心产生了所以这样是不是没有领悟到很深的道理？就是还差。切同凡心夺其身位西北，他就想那个呢要呢密那个祖师的位置就是呢要夺位，夺那个圣位那五祖已经明讲了你领悟的话就要把那个衣钵传给你，所以已经明讲了不是你在夺可是呢他心中有这一种观念，说呢要夺此位，所以那就不正确了那个呢内心深处观念就不正确。若成记终不得法这个大难太难的了，很困难。吾子堂前有布囊三间你请供奉卢真画凝结金变相。那个卢真是一个很会画画的人，要请这个人来画楞伽经。这个楞伽经各位先生，达摩祖师
从印度啊传来我们中国所传的就是视觉的楞伽经。那一直到五祖的时候啊，五祖把它那个主要的那个经典就转成金刚经。那么在之前啊是楞伽经，因为达摩祖师说，对我们中国来讲，楞伽经啊是最适合呢在我们中国来传。可是楞伽经啊它比较深啊，是属于菩萨法比较深。五祖呢把它改成金刚经啊比较通俗，大家都知道。换楞伽经变相以及呢五祖的血脉图，就是历代祖师啊传承流传供养。那么神秀呢骤记成语适度呢欲成，行至堂前心中恍惚，片身汗流泥尘不得。前后呢这个经4日，经过4天，13度成绩不得。所以这个叫患得患失啊，那个心没有笃定患得患失。那么秀乃思维，不如像廊下这个丝藻给下写在那个布廊那个底下。那么从他和尚看见写在那个布廊就可以墙壁呢就可以这个大家都看见了那么忽若这个道豪即出礼拜，引示呢秀奏，若道不堪，那么往向山中4年，受人礼拜，更修合道。所以这个在心中里面他一直在思索，这个都是生灭心他用生灭心在修道，所以这个修不成道。那么事业这个三经不使人知自直灯失句语南廊不必坚，诚心所见，就是他的心所看到的。那么记曰身是菩提寺，心呢如明镜台，时时勤拂拭勿使了尘埃。这个六祖坛经的这个句语我们都呢非常熟悉。那我们呢来了解它里面的含义这个第一句身是菩提寺，神秀把这个身它当成实在的有了实在的这个身有。各位先贤，我们的身实在有吗？有没有？有没有？实在有吗？实相有我们这个身体的存在吗？这个答案又是很有意思为什么？因为我们这个身体是4大五蕴，四大各位知道吗？五蕴呢这个都还透彻了4大呢就是水火风土，我们凡尘的所有元素就是4大，我们凡尘所有形成万象都是4大，就是水火风土。那我们的身体4大五蕴，五蕴就是色受想行识。那4大跟五蕴全部都是虚幻不实在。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所很亲切，跟我们在一起都是虚幻不实在。因为所有的佛经里面都记载说4大就是水火风土。那我们身体这个血流动的那个小便流汗，这个都属于水。那皮肉筋骨属于土，暖气属于火，动转运转呼吸属于风。那我们把4大分散，各归于本来。请问我们的幻身在哪里？我们4大还给4大。水火风土各位都是要还给4大，对不对？我们能够拥有吗？100年以后我们都不在了，对不对？不能够拥有它了。假如说4大是我们可以主宰的话，那我们在最年轻、最漂亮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主宰它，不要动了，我要这样就好，可不可能？
哦，一天一天，一年一年一直过，对不对？很快，它给你过呀，抓不住它。所以这个我们看得见的这个身体呀，这个四大，所有风土啊，众缘际会借我们用的这个都要归还天地。所以这个不是我，不是我。那神秀他讲身呢是菩提寺，已经把身体呀当成实在的我，所以这个叫做没有见性。我们见性的话，我们的身呐，魏谦写，我们身是什么身？叫法性身。我们心叫什么心？叫妙明心。我们真正的研究心理心法，身呢就是法性身，心就是妙明心。法性身、妙明心，这个才是我们的本来面目。这样知道吗？这个身体身体不是我，所以我们要说服自己说这个不是我。很困难困不困难？明明是我，为什么不是我？是啦，我啦，是啊，是我啦，是不是啊？是不是啊？这个不回答是对的。为什么？100年后你还敢说是我不在了，对不对？都不是我了，怀疑天地了。所以身体不是我，要先跟自己说服，身体不是我。所以从身体产生的，我们感官都会当家，对不对？从身体的感官产生的当家，都不要听他的。眼睛喜欢看，耳朵喜欢听，鼻子喜欢闻嘴巴喜欢吃，身体喜欢摸，意念喜欢想，这个呢都不实在，而且都叫我们造业。造了很多罪业了，然后要佛性来承担，所以这个都不要听他的话因为他是假的，要告诉自己假的，你不要发号施令，你不要水鬼当久了要当海龙王，海龙王那个是他有功德才可以当的小鬼都没有那个小水鬼没有，不要让他当家。我们就在凡尘为什么6道轮回不行？又轮回这么久，各位浅显知道多久了吗？多久？这个岛还很不错呢，我们老师教得好，大家都知道6万年了。这个6万年来我们都在6道轮回里面，怎么都没有回家还不想回去吗？想不想回去我们要归本位，我们每一位都是佛，要归到佛的本位。只要我们把我们不间接的那个思想观念全部都去掉就好了，我们就回到佛的本位这样了解吗？知道归家的道路了吗？所以呢，这个我们佛老师呢一直带我们，希望我们每一位都能够归到本位，都能够回家温暖的家在等我们。这个凡尘是苦海，我们不要沉溺沉溺在苦海里面，一定要回家，要很强烈的一定要想回家，时时刻刻告诉自己，我的志向就是要回归本位，成佛要回家。这样告诉你久了，目标就明确了，就不会被凡尘引诱。凡尘一直在引诱我们造业所有的发明都在引诱我们住在凡尘。我们不能贪念，只要贪念凡尘就沾惹尘垢。我们尘垢沾惹了很多本性就不清净。本性呢不清净当然就回不去了所以一定要时时刻刻让自己这个自性能够清净。所以我们上个礼拜讲，菩提自性呢本来清净，本来就清净，你要把它染污染不得的但用此心，用菩提自性本来清净的心，用这个心直了成佛，很容易容不容易？容不容易？没经历都没力我们都还没修就没力道了所以呢不可以我们要勉励自己，要把力道拿出来。所以神秀呢在第一句身是菩提寺就已经告诉我们，他住在形象，把身当成实在的住相，
那因为我们住相，就要了解心就有烦恼，心啊一离相了，烦恼就消失了。所以只要有人骂我们我们住相就在他骂的那个内容里面绝对生气，生不生气？假如说有人骂你真的是猪嘞，那我们就想猪都跌细卡的头卡，底下底在那个猪舍很脏的，生不生气？都不生气修养真好嘞，所以我们要了解到相是假的，虚幻虚幻不实在不要住。我们离相了，离开形象了，就可以回到本性。那回到本性就回到本位了都是佛了。那么第二句心无明镜台，这个心各位先生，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凡尘所用的心都是我们有身体以后有六根，六根对六尘，然后产生六识，把六识都当成我们的心我们的心是这样来的所以这个来源不正确，它是因缘际会才呈现所以我们把这个因缘际会呈现的心不要。所以上个礼拜或许有讲说我们没有六尘可以面对的时候就没有心了。我们的心都是六尘生发出来。那当我们六根六尘都已经消失了，那请问我们的心在哪里？不见了，对不对？这个时候没有回答是不知道，都不知道，不知有无是不知道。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刚才讲心就是妙明心妙明，妙就是不变的体，明就是随缘之用，有不变之体，有随缘之用那个才是我们要追的啦，那个就是我们真心所以上个礼拜有讲妄心无体因为上个礼拜也没有只有讲理论没有做一个比喻所以不太容易了解。那或许做个比喻可能各位就比较知道说为什么妄心无体。因为我们这边有茶杯我们看到茶杯这个烧得蛮不错了喜不喜欢？喜欢就是心，对不对？心喜欢嘛。那么这个喜欢的心叫做妄心，这个会不会变化？我们不小心把它打破了，那我们还喜不喜欢？那请问刚才我们喜欢心跑去哪里？再怎么找都找不回来，对不对？所以那个叫妄心无体。我们在日常生活都用这个心对着万境产生，万境变化我们的心就跟着变化。所以那个心都不真，是假的。那我们年轻人那个到达结婚的那个阶段，那个男女之间看对眼了，就相爱了，对不对？那个时候那个心真不真？不真那个问世间情为何物直叫人生死相许很真，可以为他生，可以为他死，真还是假？是真是真的真那我们有讲过这个真就是世心的真心因为我们面对凡尘一直在变化。等到他们结婚了以后要打拼买房子然后男的也上班，女的也上班，然后两个各有新的环境，各有新对象外遇了啦不是可以为他生为他死吗？怎么会去外遇呢？所以各就了解到就是随着外境的变化而变化。所以这个心不可以有，为什么？它一直在变化。现在我来借窍了，都把我们的那个内心掏出来真的是非常虔诚。当我们又投入社会工作的时候赚钱，那个时候那个仙佛启发我们的心给他看把它掩盖起来都不见了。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拿这一种心来修道随着外境一直变化，外境促成我们努力，我们就非常努力；外境考验我们就退下来了。这样好不好？对，不好。所以我们一定要找到不生不灭的真心。那我们一定切实的来做
身体是天地的物质，所有风土。我们的身啊，已经是假的。那么从身产生六根，来对六尘产生六识，我们又把它当成心。这个心呢，又是假的。我们都在用，都被他骗了啦。所以不要，全部呢都把它放下。所以才叫万念放下，一念不生。这个时候啊，既没有我们这个现在有生的观念，也没有产生对六境生下来的新的观念，全部都没有了。叫万念都放下，真的呢，一念不生。这个时候全部叫做法性身，妙明心。那我们要的就是这个啦，用这个来修道，一定成，绝对成。这样听懂吗？会不会用啊？要实现要实在的你这个心投入呢这个现象，一投入现象我们得失的心就很浓厚，一得了很高兴，一失了很悲伤。所以我们得失的心很浓的人很容易苍老。所以看他没有多久，你怎么老这么多？那一个人表示得失的心很浓厚。所以前我们得失心浓不浓厚？浓不浓啊？应该都不浓啊。为什么？或许看起来各位都很年轻，因为很年轻就表示我们得失心不浓厚。不然有时候这个年岁是不多了，外表形象看起来是很苍老，那就是呢得失的心很在意。我们不要在意那一些很快都过去了。假的，真的就是法性身的妙明心，这个才是真的。不生不灭心我们呢就把它启发，用这个心来修道，绝对成。所以呢，从那个神秀讲，身呢是菩提寺，心呢如明镜台，我们就可以了解说，他住在形象，有没有住在形象？那个菩提树各位先生，那个菩提树各位有没有看过？那个珠枝都不会上面结网，枝枝低都它不会在菩提树上面去结网，所以那个菩提树很干净，很清净。那我们的身如菩提树，我们也不要说它不好了，就是我们的身体把它保持的都没有行坏，没有行恶了，没有做不好。那我们凡人，假如说所有的凡人他都不行坏事不做，是不是很理想？所以这个神秀讲出来的，给我们众生也有帮助。就是身体你都要行善，不要作恶。所以呢，身是菩提寺，都是很清净的。然后心就好像明镜台，这个明镜镜子各位都有照过嘛对不对？我们都有照过镜子。那个镜子是物来则现物去不留。那我们在凡尘应对凡尘的万事万物最好就是学这样，就是呢物来我们呢去应对。应对有一个刚好的巧妙，刚好巧，那我们就没有造业。那物去了就不留，因为过去毕竟已经过去了，拉不回来，所以就不要留在心中。物来则应，物去不留。所以这个心如明镜台，它的意思也是要我们这样。所以我们能够这样的话，物来则应物去就不留。是不是比较少烦恼？烦恼很少了，对不对？所以神秀呢这个句我们不能说一无是处还是有它可取的地方。那底下呢时时勤乎事勿使了尘埃，就是告诉我们我们时时刻刻要去掉心中那个不善的念头，那个负面的念头都不能有，时时刻刻都要去掉。所以呢，时时勤乎事，不要使它呢惹尘埃。一尘埃一沾惹了我们呢就不清净。那心不清净没有办法回到本来。所以这个神秀的句就是这个意思。那么修持具了，便却闺房，人总不知
偷偷摸摸的那么修复思维无子明日呢见具欢喜，即我与法有缘，就是我跟佛法有缘，肉眼不堪自是我迷自己迷昧了，事业障重网业那个障很重，不合呢得法圣意难测。其实他自己本身没有反省反省到呢他讲的句语没有进入法性，都是在相在身心之下，那个假象他住得很厉害，房中思维坐卧不安，直至五根他五根。那么子已知神秀日门未得吾子已经知道神秀呢日门未得，不见呢自信。那么天明等到呢天亮的时候吾子唤呢这个卢真呢供奉就是那个画画的来像呢仍然这个壁间呢绘画图像。那么忽见其具见到这个具抱怨供奉却不用画跟那个卢真呢讲那个画画人讲说供奉却不用画了啦，要画呢那个嫩茄变相以子以及呢五子血脉图那个不用了，不用画了，劳而远来让你这么远的地方到这个地方来经云《金刚经》里面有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所以呢我们都用得很透彻呢，就是这一句凡所有相，只要它落入形象都是假的。各位浅显，只要落入形象都不真，都是虚幻，这样了解吗？要记牢，我们记得凡所有相皆是虚幻，我们就不会烦恼。我们所烦恼呢都是住相，住相才会烦恼，所以所有相都是假的，都不真，所以不要为那个不真的相来烦恼。但留此记以人诵此就是呢记不要擦掉留下呢让大家来诵词，依此地修呢免堕恶道。按照这个句来修不要堕入恶道了。恶道各位知道吗？说看对，就是呢畜生道然后地狱道、恶鬼道、三恶道按照这个句身体都很清净了，然后心呢应对万事也都还可以没有造业所以这样的话呢不会堕入恶道了。他因为都没有做坏呢才会堕入恶道。所以我们修道人对那个因果的定理一定要相信，有因呢就有果所以我们要在因中注重。因的时候一定要非常注重，不要呢中了业因，不要呢中了恶因，一定要行善。然后行善以后我们呢不记在脑海，不记在脑海就不会落入福报，就会呢记录我们性分的德性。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都牢牢记住的话，就福报来了。那我们行多少善，接受多少福报所以我们了解说，按照呢神秀的句来修的话，免堕恶道就不用堕入恶道。那么依此句修有大利益，就有大利益可以让我们累积那个善根，令门人呢自相礼敬，敬诵此句即得天性就是呢这个要呢所有那一些跟在身边的人能够呢自相礼敬。那么敬诵此句，就是诵这个句就可以见性。这个是鼓励鼓励大家呢先种善根。你善根种多了久了，那自然我们自己那个根性就会比较敏锐，较锐利就较来领悟真理就比较快。门人呢诵记皆叹善哉。那么五祖呢这个三根唤秀入堂那个三更半夜的时候唤了神秀入堂。那么问他，具是你做佛，这个具是你做的吗？
那么秀呢，他就神回答说：“实是秀咒了，不敢呢妄求此位。”他一开口都不敢妄求此位了，是不是心中他有那么样的想，才会那么样的讲出来，对不对？所以是他呢希望呢得到这个职位了。那么望和尚呢慈悲，看弟子有少智慧佛，看看呢弟子有没有智慧。不止呢就讲说汝作此计未见本性，还没有见到本性，只到门外未入门内，还没有进入这个门内。如此见解觅无上菩提了不可得。所以你这样的见解要找无上的菩提，那是没有办法得到，了不可得一定没办法。我们刚才那个解说就了解了，对不对？可不可以得到无上菩提？还差得很远因为他住相住在身相，住在心相，都住了，没有进入法性身妙明心，没有所以那个无上菩提还很遥远。无上菩提悉得言相，是自本心。言相我们了解就当下。当下呢，我们认识自己的本心认识自己的本心，所以这个很重要了。本心就是真心，不生不灭的真心叫做本心。那我们生活之中在用的那个世心它不是本心，它是妄心。妄是因缘汇合才有，因缘消失就没有了。所以那个心不真不是我们本心。要呢见自本性那本性呢，或者又讲过就是呢那个本来面目那个就是本性。要成佛就是那个啦那个在成佛的不生不灭那实以不生不灭。一切的时钟26时钟，整天呢24个小时时时刻刻都在中道。那中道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全部呢都呢在我们佛性之中，念念自见。所有24个小时我们都见到自己的本性，万法无滞，呈现在凡尘的万象万事都不会阻塞，都流通了，一拢真通透，都很畅达通达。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我们要了解是从本性发挥出来的万法呢都无滞，一真一切真。所以只要我们呢修道呢我们研究心理心法，到后来就是一真一切真，全部都是真那我们现在入手的时候就要全部的相都是假，从呢假相入手。因为从假相入手不住相，不住相以后我们才又回到呢有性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它就会显现形象。所有的形象都我们真心佛性。有没有听过？比较少所以要了解到这个一真一切真就是已经修到我们可以离相了，所有万象都可以离了。可以离了以后我们回过头来，所有的万象都是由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是我们的真心呈现形象。所以见相即是见性。那我们入手的时候是不要用这个了我们入手的时候呢，见相即是见性那个都是不切实了，因为我们都住相。看到形象都说这个是漂亮的呢，还是丑陋的？是老的呢，还是年轻的？是男的呢，还是女的？都会在相上用功夫了。我们要了解，在相上用功夫的时候是产生烦恼的时候，所以这个不是见性那个不对。要到后来已经全部知道，凡所有相都是假的，这个时候才能够回转到有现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就会现象，所以相都是佛性。那个时候才叫一真一切真。这样知道吗？知不知道？这个不敢回答的话就是说要说知道嘛，还没有很透彻了
要说不知道嘛，也一点点啦，是不是这样？用开的啦。所以我们要知道，在凡尘呢，我们学从心理心法的角度我们了解说，你已经透彻的明心见性了，都不会住相，不会住相了以后凡所有相，都是我们真心佛性，甚至连山河大地都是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所以叫一真，一切真，全部都真，没有假的。那个时候哇，见相即是见性，所以那个时候这个叫做万境自如如了，很理想，整个都是真心佛心了。要不要分别？不要了就不用分别，没有分别心了。所以佛一证到一真一切真以后没有分别心，所以成就了，成佛了。那我们的分别心是很浓厚，因为很浓厚所以离成佛的那个距离远不远？远不远？还很远有没有要缩短？要不要？要缩短。所以呢，我们就要认识真理，然后去掉分别心。分别心你全部都去掉了，进入真理了，我们就跟那个佛的距离就拉近。所以呢，这个是要自己努力的。万境呢自如如刚才呢一真一切真以后这个万境全部都是真心佛性所以这个时候很不可思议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佛性就是不可思议我们呢到后来才越会了解说很奥妙。如如之心即是真实，如如不动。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真心它是如如不动。那或许呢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来让我们了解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心。各位浅显有玩过相机吗？拍照拍相片有没有？大部分呢都会有玩过那个照相机。那我们呢在那个按快门的那个一刹那，是不是镜头不能晃动？对不对？放动的我们镜头放动会有什么现象？是那个影像会模糊，我们照出来影像模糊。那假如我们的真心佛性在我们的身上，是在我们的身上各位浅显，在我们玄关。那我们头有没有在动？有没有？头有没有在动？那我们头动的时候我们照出来的影像是不是很模糊？那现在我们这个头动看到万象是不是很清晰？那了解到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心，了解了吗？知不知道？就是因为我们的真心是如如不动，所以不管我们身体再怎么动，影像都清晰，知道吗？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个妙明心非常宽广，宽广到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妙明心，都是真心。宽不宽广？很宽广。所以我们要赶快修，因为我们现在都把它局限在身体里面窄不窄？很窄。我们要把它启发，让它出来，卖个它拔了让它出来。我们要守住玄妙的关键，不是玄关吗？有没有？各位要守住玄妙的关键，就是呢如如不动的真心，守得住吗？没有把握了，因为如如不动之心它是不动的，可是我们的世心动得太厉害，所以守不住。那我们呢要降服我们这个这个动的摇动的生灭之心要降服不生不灭呢，那个如如不动的心它才可以呈现，都要自己努力的啦这个是要我们自己努力的。你这样的见解要找无上的菩提，那是没有办法得到，了不可得一定没办法。像我们刚才那个解说就了解了，对不对？可不可以得到无上菩提？还差得很远因为它住相住在身相，住在心相都住了，没有进入法性身妙明心，没有所以那个无上菩提还很遥远。无上菩提须得圆相，是之本心。圆相
我们了解啊，就是当下。当下呢，我们认识啊自己的本心，认识啊自己的本心，所以这很重要了。本心呢，就是真心，不生不灭的真心呢，叫做本心。那我们生活中在用的那个事心呐，它不是本心，它是妄心。妄是因缘汇合才有，因缘消失啊就没有了。所以那个心啊不真，不是我们本心。要呢见自本性，那本性呢，或者有讲过，就是呢那个本来面目啊，那个就是本性。要成佛就是那个啦，那个在成佛的不生不灭，那实以啊不生不灭，一切的时钟啊，26时钟，整天24个小时啊，时时刻刻啊都在中道。那中道啊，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全部呢都呢在我们佛性之中，念念啊自见，所有啊24个小时啊，我们都见到自己的本性，万法无滞，呈现在凡尘的万象万事啊，都不会阻塞，都流通了，一拢经通透，都很畅达通达，这样了解意思吗？这个我们要了解是从本性发挥出来的，万法呢都无滞，一真啊一切真，所以呢，只要我们呢修道呢，我们研究性理心法，到后来就是一真一切真，全部都是真啊。那我们现在入手的时候啊，就要全部的相都是假，从呢假相入手，因为从假相入手不住相，不住相以后啊，我们才又回来。回到呢有性啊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它就会显现形象。所有的形象啊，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有没有听过？比较少所以要了解到这个一真一切真啊，就是已经修到我们可以离相了，所有万象啊都可以离了，可以离了以后啊，我们回过头来，所有的万象啊，都是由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是我们的真心呈现形象。所以见相即是见性。那我们入手的时候是不要用这个了。我们入手的时候呢，见相即是见性那个都是不切实了，因为我们都住相，看到形象都说这个是漂亮的呢，还是丑陋的？是老的呢，还是年轻的？是男的呢，还是女的？都会在相上用功夫啦。我们要了解，在相上用功夫的时候是产生烦恼的时候，所以那个不是见性，那个不对。要到后来已经全部知道，凡所有相都是假的，这个时候才能够回转到有性必现相。我们有佛性了就会现象，所以相都是佛性，那个时候才叫一真一切真。这样知道吗？知不知道？这个不敢回答的话就是说要说知道嘛，还没有很透彻了要说不知道嘛，一点点啦，是不是这样？用猜的啦。所以我们要知道，在凡尘呢，我们学从心理心法的角度我们了解说，你已经透彻明心见性都不会住相，不会住相了以后凡所有相都是我们真心佛性，甚至连山河大地都是我们的真心所呈现，所以叫一真一切真，全部都真，没有假的。那个时候哇，见相即是见性，所以那个时候这个叫做万境自如如了，很理想，整个都是真心佛心要不要分别？不要了就不用分别，没有分别心所以佛一证到一真一切真以后没有分别心，所以成就了，成佛了。那我们的分别心是很浓厚，因为很浓厚所以离成佛的那个距离远不远？远不远？还很远有没有要缩短？要不要？要缩短。所以呢，我们就要认识真理，然后去掉分别心。
分别心你全部都去掉了，进入真理了，我们就跟呢那个佛的距离就拉近所以呢这个是要自己努力的。万境呢自如如刚才呢一真一切真以后啊，这个万境啊全部都是真心佛性所以这个时候啊很不可思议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佛性就是不可思议我们呢到后来才越会了解说很奥妙，如如之心即是真实，如如不动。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真心它是如如不动。那或许呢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来让我们了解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心。各位浅显有玩过相机吗？拍照拍相片有没有？大部分呢都会有玩过那个照相机。那我们呢在那个按快门的那个一刹那，是不是镜头不能晃动？对不对？放动的我们镜头放动会有什么现象？就是那个影像会模糊，我们照出来影像模糊。那假如我们的真心佛性在我们的身上，在我们的身上各位浅显，在我们玄关，那我们头有没有在动？有没有？头有没有在动？那我们头动的时候我们照出来的影像是不是很模糊？那现在我们这个头动看到万象是不是很清晰？那了解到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心，了解了吗？知不知道？就是因为我们的真心是如如不动，所以不管我们身体再怎么动，影像都清晰，这样知道吗？所以我们要知道我们那个妙明心非常宽广，宽广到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妙明心，都是真心，宽不宽广？很宽广。所以我们要赶快修，因为我们现在都把它局限在身体里面窄不窄？很窄。我们要把它启发，让它出来，卖个法嘞让它吃了我们要守住玄妙的关键，不是玄关吗？有没有？各要守住玄妙的关键，就是呢如如不动的真心，守得住吗？没有把握，因为如如不动之心它是不动可是我们的世心动得太厉害，所以守不住那我们呢要降服我们这个这个动的摇动的生灭之心要降服不生不灭呢，那个如如不动的心它才可以呈现，都要自己努力的啦这个是要我们自己努力的。若如是见，即是无上菩提之自性呢能够呢到一真一切真万境自如如，如如之心即是真实。若如是见即是无上菩提之自性。所以呢六祖已经呢把那个这个地方呢是五祖讲的，所以六祖坛经里面都呢把我们的那佛性整个都呢阐述的非常的详细很清楚因为我们的这个文化背景都一样，所以听起来会亲切，容易懂又讲的呢没有拖泥带水，如且去一两日思维，更说一句将来无堪汝既呢若入得门复汝依法直复这个依法。那么神秀呢骤离而去又经呢四路，佮经过呢几六天，坐骑不成心中呢仿佛神思不安，犹如呢梦中行坐呢不乐。所以呢这个得失心还在心中所以这个不了解的话我们就是要了解，都是用得失生灭的心，那用那个心来会苦了自己，会很烦恼。这个各位前假如说我们不休息假如说呢各位想要上1号的话，自己就去就好了那么复2日又经过2天，有一童子呢依这个对方过就是那个六祖呢在踏对的地方唱诵呢其句慧能呢一闻便知此句未见本心所以这个慧能呢时时刻刻都有般若妙智慧了。一听到说这无在住相没有见到本心
一听就知道了。那么隋魏猛教授早释大义。那么遂问童子曰：“宋则何惧？”那么童子呢就讲说：“尔之葛僚不知。大师言世人呢生死事大，欲得传付依法，令呢门人奏据来看，若悟大义即复依法为第六祖。那么神秀呢上奏于囊然呢壁上呢诗无相句，大师呢令人接诵。那么依此即修免堕恶道，依此即修呢有大利益。那么慧能呢他就讲说：我意要诵此觉来生也。所以我们呢也就是要了解我们在凡尘跟所有众生都是要这个好好相处结个来生也。上人这个慧能呢称那个童子把它称上。各位亲人，上人就是菩萨了人之上上人菩萨。我此踏对8个余月，未曾行到堂前，望呢上人引至具前礼拜。那么童子引至具前礼拜，慧能曰：“未能不识字请上人为睹。”那么时有江州别驾，姓张呢名陆用张陆用，便呢高声读。慧能呢这个无疑所以这个亦有一计望别驾为书，说我也有一个计希望呢这个别驾为我学。那么别驾言：“如意奏句其事稀有不认识的人他会奏句。”那么慧能呢向别驾言：“说欲学无上菩提不可轻易初学。说欲学无上菩提不可轻易初学。”所以我们要记得，我们呢要学无上菩提就是要想成佛，不可以轻易初学。就是那个还没有学的人我们不要看轻，就是平等一定要看成平等他是这个小孩子一样，只要他讲出来都是合真理的。虽然是小孩子讲，我们也要去做那假如说呢年岁很大的讲都不合真理，那我们可以不用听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道理那个真理不管是谁讲出来，我们是听真理不是看人。下人有上智就是呢他下等那个身份没有钱也没有社会地位那个叫下人。可是他有上智，最上等的智慧。上人有没意志那上等根器的人他有没意志，这个没意志就是盲点我们要了解到那个呢社会地位很高又很有钱，可是呢他会有盲点，有不知道的地方那个没意志就是他呢所不知道的地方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说呢这个下人我们不要看轻，然后上人呢我们尊敬也不要去巴结巴结。若轻人即有无量呢无边罪我们呢看轻这个人呢就有无量无边的罪。因为那个不管是下人上人呢都是有佛性都可以成佛。那我们呢看轻他了就是看轻佛了，就有无量无边的罪。那么别驾言汝但呢这个诵句吾为汝师你把句语呢这个说出来，我为你写。汝若得法呢须先度勿忘此言。所以我们人还是很现实的啦为你写是写你领悟还要先度我那么慧能句曰：菩提本无事，明镜亦非台，本来无一物何次惹尘埃所以慧能呢他这个句语是针对的神秀那个句来讲的。说菩提菩提就是觉，他没有树不要走入形象没有树。那明镜也没有一个台，它只是一个比喻而已。所以呢明镜亦非台本来都无一物何次呢惹尘埃。各位先生，这个句语有没有见性？有没有？有有
那后面那个那个五祖讲的意味见性是骗我们吗？一代祖师可以骗人吗？可不可以？一代的祖师可以骗人吗？那既然五祖说讲意味见性，我们都说见的，到底见了没有啊？有没有啊？还有啊，真的有啊！我们认定了吗？认定它一定有啊！所以各位浅显，这个句语它是跟神髓、神秀相对，它是相对的。神秀早有，六祖早空，早空了。我们按照六祖所讲的，本来无一物啊，何次的尘埃？我们要不要修道？用不用再修道？都已经本来无一物了，要不要再修？不用了不用了，那你成佛呗？我们会成佛吗？不会。所以有没有见性？我们研究过六祖坛经都讲很高超，已经见性了。我们要了解到，确实我们的佛性是这样没错了。本来无一物啊，何次的尘埃？可是我们要加一句修正即不无。它这个是阐释染污即不得。本来无一物本来无一物，何次的尘埃是在讲染污即不得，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你要把它染污染不得，没有办法去染污了，因为它不接受你染污，所以我们只要是发现它就可以。那我们六道轮回太久，所造的这一些业太多，染的尘垢也少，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那个习性已经离佛性有一段距离，所以修正即不无，要修，要改掉脾气毛病。我们佛性里面没有脾气毛病可是我们六道轮回久了，我们都会沾了一点。各位有没有脾气毛病多不多多就要努力修要去掉那不是我们应该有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六祖讲这个句语就是菩提本如是，菩提就是觉没有落入形象，然后明镜亦非台，就是我的心那个明镜，它也没有形象，没有一个实在的存在所以他讲全部都是空都是无都是没有。各位要了解，这个没有是跟前面的有相对。各位浅显，我们不要找有，不要找空，不要找亦有亦无，也不要找亦空亦无。请问，到底是有没有？有不是不要找吗？有就找了没有？还有这么厉害，有没有？还有第一个不要找有就已经把那个有去掉了。我们怎么还一直有呢？那表示我们不接受真理所以各位也要了解到，或许这样讲不找有，不找空，不找亦有亦无，不找非有非无，这个叫做四句全，讲不出来对吧？讲不出来叫做原理道断，心行处昧，无法度讲个心要怎想嘛，无法度想我们的本来面目规个拢出来安尼样袂会了呢？这么奥妙不奥妙？都无法度讲无法度讲，言语道断，你能够讲的全部都没有进入了。到你不能够讲的时候，那个就是中道了。中道，我们要进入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就是这个言语道断，然后心行处昧，心能够想的都不对了已经不能想了，不能想的，刚才不是有讲不可思议吗？不能用头脑来思，不能用嘴巴来论议这样知道吗？已经就全部把我们那个非常奥妙的不生不灭真心整个呈现，整个呈现所以我们要体会就是这样。所以我们这边得天独厚，为什么？或许在台北已经讲那么久，都还没有讲到这样，还没有讲到这个程度我们这边答案都已经出来所以一定要按照不着以形象，不着以玩空。所以我们要知道
当我们还没有领悟啊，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我们看着这外面的空，它是实以完空，完空就是空之间啊，没有东西在。那我们领悟佛性以后，我们刚才不是说如如不动吗？已经把整个佛性啊都推广到整个宇宙虚空，所以所有的整个宇宙虚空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所以那个空哦就不是完空，而是真空，空中不空了，空中有佛性在，妙有不有，没有形象，这样知道吗？哦，所以呢，我们就是呢还没有了解之前啊，一定要熏习。把这个真理啊，让我们在八识田中啊，都能够酝酿，让它能够呢以后啊能够成熟。所以啊，这个六祖的句语啊，着空对神秀的着有，刚好合起来中道，这样了解吗？不要着空，也不要着有，刚好中道。中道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是真心佛性的本体，那个中道我们要体会。诗词寄语途众呢，总经无不呢皆样，各相谓也。其哉呢，不得以貌取人。这个也是一样瞧人不起。看那个六祖这个又很矮，然后形象呢又不是呢。很英俊，那么何得多时使他肉身不善？所以这一些这个途众呢，这个都是用猜测。那么只见呢众人惊怪，恐人呢损害遂将呢写插了契约，意味见信众以为然。所以那个无子把它擦掉，说意味见信。虽然他已经讲到我们佛性的那一种状态。可是呢，直接讲的话，那就着空了。你要有辅助让我们着相，然后也不着空，这样才是中道。他直接讲的话就是着空要有神秀的句来相对，然后才符合中道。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呢，我们都会有那个先入为主的主观意念这个有时候都是我们最大的障碍。我们之所以没有办法走入真理就是被自己的障碍障住了。那么次日经过鸡灯刚无子全智对方见腰时聪明，看到慧能他腰呢绑着一个石头在聪明。那么语曰：求道之人为法忘躯当如是夫。就是讲说我们呢这个求道之人，就是求佛法。要呢成佛的人为法忘躯都要为呢这个佛法忘掉呢自己的那个身躯。我们有没有到这个程度要呢为法忘躯那个才叫法器，那是法器才会成佛。为法忘躯就是把佛法摆在第一位。那我们呢所有的事情都摆在其后面。不重要这个呢，佛法成佛最重要。来问曰：迷熟也未？这个迷到底熟了没有？这个是双关语。那么慧能曰：迷熟久矣，犹欠塞在。那个我们乡下呢，老一辈都有用那个塞，就是把那个粗的留在呢上面细的留下去那个工具我们以前呢都有。那么无子仪杖击对三下而去用手杖呢就击对三下。那么慧能呢即会主义领会无子的意思这个三根入室此以袈裟遮围不令人见，为收呢金刚经。这个在讲说金刚经呢，那个声音可以用袈裟把它围起来吗？可不可以？声音可以用布把它遮住吗？所以这个地方呢，它就是在点道，我们那个求道的那个点道。所以我们就是了解，我们求道才知道我们有求道的人才知道有在点道就是已经呢把那个
印壳啊，印就是你可以成佛那个在那个慧能这个身上去实现。智能应无所住啊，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所以我们前面那个句语啊，前面那个句语啊，假如说慧能六祖已经呢都已领悟了，都已经呢渐进的，为什么这边还要写言下大悟？应无所住啊，就是空；而生其心啊，就是有。所以它空跟有合在一起，这样了解吗？应无所住啊，就是空，不要住；而生其心就是有，生心的有，有是在空中，空中生有，所以啊，不着空，也不着有，这样了解吗？这样子呢，言下大悟，这个时候啊，才领悟啊。既然是这个时候领悟，那之前写的句语啊，会是领悟吗？所以我们从经的本身啊，来探讨经的内涵，就是要正确的，要实际的知道它的真理所在，要正确。一切万法不离自性，这个领悟了以后啊，第一句话呢，就是一切万法，凡尘的所有万象万事，这个叫一切，所有万法不离自性，不离开我们的真心佛性。所有万象万物啊，都是真心佛性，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呢，要到呢，我们研究一段时间以后啊，才会很透彻了解，不然我们现在听到都会有疑惑，山河大地为什么是我的真心？疑不疑惑啊？半个小时要给大家问，对不对？还8分钟了或者再讲8分钟，记得提醒不然我直直讲了拢袂记。一讲下去会忘了那么遂其主言何其自性啊，本自清净。那个何啊，就是为什么；其啊，就是期待。为什么我们都期待？这个表示啊，我们所有的众生啊，都向外追求了。为什么我们都期待？我们的本性，那我们呢，在一般来讲呢，这个本性啊，都会讲是佛了。为何期待佛在期待这个佛本来它本身就已经清净，所以我们了解为什么在期待我们追求外面的佛，不向自己的内心来追求。我们自己内心的本性本来就清净，就是可以成佛的，本来就是佛。那么何其自性本不生灭为什么我们用了向外去期待？原来我们的本性它本来就不生不灭，就已经在了。所以呢，我们今天讲过这个神秀的句以后我们就要把我们的虚幻的身心去掉这个假的不要，要用呢法性身妙明心这样呢就走入不生灭，我们自性里面的不生灭。何其自性本就记住我们的那个真心佛性就记住成佛的条件，佛的所有一切就在我们本性之中我们已经全部都记住了。何其自性本无动摇，我们的本性没有摇动，没有动摇。刚才我们讲用那个照相机的原理来了解说如如不动，我们那个本性如如不动，没有动摇的。可是我们都没有认识了没有去研究。那么何其自性能生万法，所有的万法都是我们真心佛性生发出来，都从我们的佛性生发所以这个能生万法。那么无子知道已经领悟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所以呢，我们不认识自己的本心没有意义各位先生，认识了没？认识了没？什么样叫做本心不是刚说完吗？妙明心那个是我们本心我们一定呢就是要用我们那个妙明心。所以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视自本心见自本性已经认识自己的本性，
能够见到本性，这个心性啊，就一如它本来就是同体的。即名丈夫天人师佛，所以啊，我们只要认识自己的真心了，我们见到佛性了，就叫做佛了。那个丈夫啊，天人师佛，那个都是佛的名号了。佛有10个名称，那个是其中的3个。三经授法，人尽呢不知，便呢传顿教及衣钵，五子呢传给慧能6子，云汝谓呢第6代祖，善自护念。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那个护念要善自护念，就是呢保护我们自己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因为没有形象从念头，从我们最亲切的念头产生，所以呢善自护念。我们呢了解到呢佛经里面的那个正念就是没有念头，我们没有念头就叫正念，我们有念头就叫妄念，就叫邪念。所以我们假如说没有先研究一下佛经的话，是一些这个观念我们都不会接受了。为什么呢？我们生发的念头都是妄都不真，我们会产生怀疑。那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阐释的话，就了解说这些都是变化，都随着外境变化，然后又是生灭一念来一念后面呢又接着来，一念一念呢都不会停留，所以那个都不真。广度有情一定呢不要说只有善知护念，还要广度有情所以各位先贤，我们要了解到度化众生是很重要的。之所以能够成就就是因为我们度化众生，我们发心呢使所有众生都成佛，有很大的发心，我们才有很大的力量，然后成就呢才会很高。那假如说我们只有自私呢，想自己解脱就好，那成就都不大。那我们要了解，因为佛性都是本体，都是同体的。那我们因为是同体的，所有众生呢都是我们佛性里面的众生，都是我们本体里面的众生，所以要使本体的众生都成佛，我们才成佛的。所以要度化众生，这个很重要，把那个心开阔度所有众生呢都成佛。众生受苦了，就是佛在受苦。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成佛了也是要度化众生要使众生呢都能够成佛，因为是一体的十方之佛都同一个法身，都同体的所以不要有分别。留步将来使呢这个将来的众生都能够得到，无令呢断绝天无具曰有情呢来下种因地果还生，无情呢亦无种，无性呢亦无生。所以这个句语这个五子讲说有情，我们这有情识的众生我们有情，然后有认识有情呢就是有情识，就是我们知道我们了解，我们知道完成的一切，那个叫有情，有情识，有情众生知道意思吗？有情知道吗？有情就是众生就是我们有认识会动，只要是会动的都是有情像那个畜生的话，它一样，它是有情，有情的众生。然后有情的众生呢，我们下种，我们呢播下种子，种子是佛的因成佛的果位。那种子是善的因就成善的福报种子是恶的呢，就接受恶报所以看看我们下什么种子。所以有情来下种，那因地已经下种了，那果还生，果就会产生了那无情呢亦无种，假如说没有前世的然后也没有那个佛的种性，那么无性亦无生，它就不会产生这个佛的果位了。这样了解意思吗？那里我们这个讲解1个半的小时就刚好到，剩下呢是3点半到4有半个小时就是给各位贤贤这个提问
有问题呢都可以提出来。可是或许先讲哦，不一定什么都知道，没有那么厉害哦，只是有关于修道方面的这个这个里面的内容呢，因为或许时间呢这个浸润在这边很久，所以呢大概都会知道你问的问题要怎么来这个解决怎样解开我们的那一些迷惑。谁要开始问？假如说各位先生不好意思起来发问的话，你可以写字条送到后学前面来。好，请说。要给大家都听到，有没有麦克风？佛祖为慧能解说《金刚经》都是领道，但是这里没有办法看到有真相的佛人。所以这个叫记号那我们了解这个一代祖师就是先佛给后佛受记，事先成佛的给后来成佛的，给他呢受记。这个受记就不像我们现在是占到上天大开普度，现在呢我们是占到上天大开普度，所以借着这个求道的仪式，我们都还没有3000功800果功果圆满，没有。那先呢让我们得到，我们才努力修才会成道。那立那个单传独授的时候他是已经修到程度了，成佛的程度，所以才受记。他们的受记就没有像我们这样要有这一些仪式，那个是认可，就是心中你已经到达，给你认可，重点是在这里，已经承认，这样可以接受吗？还有吗？好，请说。好，那有讲师请问一下他一开始讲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但后来又讲心真一切真，那这个是不是禅宗公案里面讲到说见山是山，那见山又不是山，到最后见山又是山，有没有这样子在打破执着的观念那种想法？好，谢谢，请坐。这个很好。我们开始的时候都有讲说见山是山，见水是水。这个时候的见山是山，见水是水是着相，所以很喜欢到处去观光。这个是着相。然后我们开始修道了以后知道凡所有相都是虚妄假的，所以那个时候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为什么？因为都是佛性里面呈现的，那个都是假象，所以不真。所以山也不是山，水也不是水。那个是经过我们努力修持的时候，那么到达最后成就了以后见山还是山，见水还是水，就是山是它是山，水让它是水，山是山，水是水，你完全心跟境一如了。所以或许有这个在北部有跟各位前贤鼓励说修，我们可以修那个心境一如，心跟境已经融成一体，不换思维。我们的心境一如，不换思维，但不除散，积之岁月而不心开，谓之有也。就是我们在观照的时候万境跟我们的心已经变成一个，没有境也没有心，已经融成一体。那只要我们做这个观照，时间久了以后，心跟境已经真的融成一体了，不是观照，而是真的融成一体。那个时候我们就心开了，心开了以后我们那个佛的果位就呈现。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那个时候见山还是山，见水还是水，可是那个时候的山水跟前面的见山是山，见水是水，住下的山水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在心里面有很大的差别。前面的山水是外境，心外去华，后面的山水是整个都是内心，所以差别很大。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这样可以吗？还有没有？好，请说，做的就好了。因为这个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顿教法门就是从凡夫地一下子跳到佛地那个渐修渐次有那个次第慢慢来，一步一步来所以这个就跟根器有关系那慧能六祖所传的都是顿教，
他是从凡夫地啊一下子跳到佛地。那神秀所说的呢，叫弟子啊，都是渐修，渐渐的一步一步修。那我们呢，可以采取两个离再顿悟，就是呢，接受六祖的顿教，一下子到佛地。可是我们心到佛地了，我们的行为啊还没到，所以我们行为啊就用渐修，把那个脾气毛病去掉。去掉脾气毛病啊，我们用顿修的话，用顿教的来修的话，那个马上全部要去掉。我们怕精神受不了，我们的精神啊太激烈了啦，一下子所有罪过都去掉，很激烈，所以采取那个渐修的方式来改毛病啊，去不去？这样可以了解吗？还有吗？都没问题啊，很理想因为有问题啊，就是我们有打结修道的路途啊，已经有打结，不知道怎么去解决，所以呢才会有问题。那假如说我们问有没有，表示我们心通了，心呢都能够流通了。心一通了我们心一通了就可以到佛地了。所以最重要就是心通了没有那个结。我们再翻成就两个字啊，一个结打结了，一个死驱使啊，大死那个死啊，就是这两个使我们呢再落到轮回。那我们把这两个都去掉，这个死啊，比如说我们想要买一部车子，驱使我们赶快去赚钱，有钱来买，那个就是已经被那个车子在驱使。我们有什么愿望啊，被的愿望驱使，被他赶着跑啊。我们有没有这个现象？凡尘大概都是这个，想要什么就赶快要想去买，想去买那个就驱使，被物质啊，我们想要享用物质，我们要先被物质享用，所以要先去赚钱，赚钱的时候就驱使，就被那个金钱驱使，所以能够自由自在很不容易我们在生活之中呢，就是要尽量使自己能够自由自在。好，请说。何得多使他肉身菩萨？是这一段的意思吗？好，因为呢，那个一般我们凡尘都是以貌取人，以这个形象来决定这个人的成就，以这个形象呢来想这个人的行事风格。所以我们一般都会落入那个框框。那这边呢，那弟子一看到写这个寄语出来，他就会讲说不得以貌取人，就是不要用形象来看人的成就了。那死得多死，就是不要过了多久的时间，他就会变成肉身菩萨，就是我们的法身还在，就已经成菩萨了，叫肉身菩萨。那我们呢，很多钱也都是肉身菩萨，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或许那个时候求道，民国63年元旦，那个时期北部那个道场很少，南部呢大道场很多，所以呢开会都带班员到南部来，那或许呢带班员到南部来开法会真的是很感动了，都是一些年纪很大的那个欧丽上、欧巴上他们在厨房在忙，都是年纪很大的。然后呢，跟我们聊天的时候，他就讲说他们经过了年岁已经这么多了，他从来没有看过死了那么久还可以生软如绵所以我们求道的时候我们就跟这个千禧们讲说，只要我们求道玄关正门，我们灵性的正门一打开我们就可以从正门出入。所以这个生软如绵是一个正业。老年人他们就看了这个正业，所以死心塌地修道。你跟他讲什么道理他说道理我听不懂，可是我知道这个是真的。只要这个我们呢这个佛殿有活动了，有开法会了，一定来帮忙，抢着事要做。跟我们现在科技发达，都认为这个没什么，
很多学员都会讲，他求道跟没有求道又有什么差别？有没有差别？不但有，还很大差别。哦，我们求道呢才可以呀、从正门出。所有或者都讲，我们都时常听到啊，眼睛啊是灵魂之窗。它既然有窗，就有门啊。那我们没有求道的，不知道正门在哪里。所以或许在后天庙啊，那个时候呢，都了解说，假如说我们已经呢停止呼吸了，然后眼睛张开，那表示我们那个身体的灵性啊是从眼睛出去的。那眼睛一出去啊，就是要转世天上飞的那个飞禽小鸟，它在天上飞啊，它眼睛呢可以看到地上小虫，是不是眼睛很亮？所以他在世的时候啊，都很喜欢用眼睛啊，所以没有正门可以出去啊，他就跳窗出去了。那假如说呢，我们这个空的时候眼睛是闭着，那耳朵呢稍微张开，就表示啊，他去转世啊，那个耳朵很大的那个畜生，耳朵很大，什么很多，对不对？猪、马、牛、羊耳朵大不大？大，就是转世啊，那一些耳朵很大的。那假如说这个眼睛的闭着这个耳朵也没有特别张开，是鼻孔鼻孔张开，那就转世啊化身蚊虫之类的。那假如说是嘴巴张开，那就尸身啊，水里面的那个动物那个在凡尘很喜欢讲话，所以各位姐姐很喜欢讲话，没有求道那个转世以后啊，上天会让他的嘴巴讲个不停啊，所以就到水里面去转世了。那假如说从泥丸宫在凡尘有在参禅打坐很努力修持，从泥丸宫出去呀，当气天神仙。那从肚脐呀出去呀，就是在凡尘他很会做人，所以又让他当人。有没有遇到呢？我们在俄罗郎你叫个做人，你很会做人，有没有？那个上天成全大家的意思啊，又让他去当人。所以这个走到旁门啊，出去的都六道轮回了。唯有从正门，我们呢求到从正门出去啊，就可以到达无极旅天，最理想的。我们一定要修才会有成就。不修的话，就下一个缘会的种子。这样了解意思吗？还有14分钟呢，好，请说。现在修的都是六祖的顿法，但是呢，那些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他们怎么不修这个顿法？好，请说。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各个的喜好都不同，而且它累世之间所种的善因也不一样。虽然有很好的佛法，可是呢，假如说它善不足它就没有机缘接近。那我们要了解到，能够接受上乘佛法的心许就是我们累世已经有种善因。我们累世没有种善因呢，我们坐不住，你就一直那个凳子都有针会刺到屁股，会痛，所以就不想坐了。那我们坐得住表示说呢，累世有累积那个善根。所以各位学姐一定要知道，我们要累积善，让这个善能够生根，让善根能够成熟，善根成熟，我们才可以接近上乘佛法。你没有做出一些功夫就是有摆在你的眼前，你也不接受，也不会去修了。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在凡尘的所有行持都很重要，就是要累积善，那不要记在脑海。还有吗？好，请说。坐着说就好了。对。有讲师你好，或许刚刚听了你这堂课，那或许会去看六祖大师跟舍秀法师他们这两首句。那您提到神秀法师他的这一首句他是早有，那六祖大师这一首句是早空。可是我们发觉后来是六祖大师他得法得了一波那或许会想是不是早空的他比较在
度上就比较接近这个中道，因为早有早空两者都不符中道，可是六祖大师他因缘上就有这方面的疏失。好，谢谢刘好，总。谢谢。哦，他这个悟得很好，哦，对我们大家呢，这个很大的这个影响。因为我们要了解，着空是最危险，着空就是消极，所以会自杀的人就是着空，没有希望了，什么都没有了，是不是很危险？因为呢，我们要了解六祖慧能那个是跟神秀的记忆相对，要把整个佛性呈现虽然那个时候还没有这个空跟有含在一起，没有讲中道，可是呢那前贤问的呢，刚好是说，着空的人他更接近佛性，比较接近，但是那种错觉啦。可是我们真的在凡尘千万不可着空。佛呢在佛经里面讲说，宁可着有如须弥山，须弥山很高大，对不对？着有很容易救，不可着空如芥子须。芥子就是菜籽各位有没有种过菜？那个菜籽是不是非常渺小不能着到很渺小的菜籽的空，不可以。为什么？没有要救着有很容易失功，着空没有要救，所以不要着空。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这个前贤这个问题很好不是着空的人容易成佛，而是着空的人要赶快去守住它，预防它自杀。他既然什么都没希望了，是不是要赶快预防？不要使他这个身体不见了。我们借假修真身体不见了就不能修道了所以不要着空，着空很危险。还有吗？你是要累死那个拿麦克风的人，从这边赶快跑到那边去。刘讲师好，或许想问说，妙有不有，没有形象，何谓妙有？妙有，刚才我们就是有讲了就是这个空间里面有没有形象这个空间里面有可是没有形象或许呢讲一个我们一般的理论我们不是说色空不二吗？有没有？色跟空它是一那我们的理解，色就是有形象很明显，空就是空怎么会色跟空呢？是不二。那我们就了解到说，我们这个空间里面虽然是什么都没有，可是各位谢谢，这个空间里面它有水火风土，知道吗？假如说有一个空隙太阳光照进来，我们就可以看到灰尘，对不对？那个灰尘累积就是土啦，累积就是土，然后呢，我们用冷气或是用除湿机可以把水集中，我们就可以看到水，对不对？这个空间的这个空气里面有水，然后风跟容易你一手不动，一手动，有没有风？所以这个空间有风，然后呢，这个空间大家都还穿短袖嘛，对不对？有没有火？就是因为有热气我们感到热纵然在冰天雪地一样有那个热火都在。所以呢，我们这个空间里面有水火风土这个呢水火风土就叫妙有。有你没有看到有没有有，了解吗？可以吗？还有没有问题？还剩下6分钟，好，请说，坐着这样。这个因为他已经见到本性了，虽然他讲的有着空确实他已经把佛性的那个状态那个菩提就是觉，不要落入形象。然后我们的心就是明净，但是没有台，没有形象。然后真的是佛性没有一个东西本来无一物，所以没有地方去惹尘埃了。这个就是对本体的了解。虽然这个都是空可是呢，他已经对本体的了解。所以我们在这个知不知道呢？自己的真心佛性在讲话之中就会呈露出来，就会呈现了。所以这个心性的东西就骗不了人。
你不了解心理心法，你跟人讲啊，我知道了。可是从你的讲话，明明你不知道啊。哦，从讲话里面啊，因为言为心声，言语呀、就是我们心的声音。哦，心的声音就是你的语言。所以你的心是什么样状态，你的语言就会讲什么。所以我们在凡尘假如说很累，不用计较啦，都是空的，都一口气不来都是什么带不走，那一种他最计较。我们观察了就是这样，对不对？我们一定要孝顺那个人最不孝，所以要提广推广，对不对？所以看到我们社会在推广什么，那个就是我们最切切的啦。学校不是在推广品德教育吗？就是因为我们太差了啦，所以要推广。还有没有？剩下3分钟，好，请说。好，请说。那个是恩惠的惠，恩惠的惠呢。好，请说。刚才所说的五祖为六祖教杀点道，那我们现在的人，假如有这样子慧能的智慧，要不要有形象的点灯来求道？谢谢。这个问题很好，各位先生，我们要了解到你有资格点道，要接受上天的指派，上天指派那个天命名师，那个不是说得完的。所以各位先生，我们点道的时候也是点完师然后代表老师，然后一请坛的时候我们老师就来了，是老师借着点完师的手，把我们的玄关点开，是这样老师借着点完师的手，把我们的玄关点开，是一代的祖师在做的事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我们沾道是上天大开普渡，因为斋戒一直平临的降到凡尘来，那不忍说善恶俱焚，不管你善不管恶全部都要招戒。所以降道整善性，降劫成已完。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上天慈悲啦，今嘛个无救不复现在再不救来不及了。所以就是要赶快求道。你求到了以后我们那个种子都在了，很重要的不要看轻这个我们求道的那一个仪式这样了解仪式吗？要知道老师呢借着点燃师把我们的玄关打开。还有吗？还1分钟。好，请说。讲师你好。好，请说。或许请问，刚才刘人士所讲的3个问题3个没有还一个就好一个准时下课。说这个一真那我们修这个真从哪里来才有办法达到真？这样好。在第2个问题说我们要修这个日日不动，怎么做才日日不动？你刚才所讲的有跟空要走公道，我们要怎么去走？好，谢谢。因为你问的3个问题刚好是一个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只有一个。你的3个问题全部都是在这里。要到一真一切真走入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一个。然后呢，你要到达那一个最后的那一个现象这个如如不动，因为我们的真心佛性本体充塞整个宇宙虚空，不用动，如如不动，所以也是一个。这样了解吗？好，下课的时间。各位点燃师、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各位先贤，大家好。不学占道天师的老千千大德，以及感谢你各位前贤给或学机会学讲。
16页对吗？对，16页哈。这个五祖又讲跟六祖讲，说习达摩大师啊出来持土，人之未信啊，故传此一以为信体，代代呢相承。这个五祖呢就跟六祖讲，说往昔啊达摩祖师把这个道啊，用老水还潮还给我们东土的时候人都不相信，所以才有衣钵代代的相承。那么法则以心呢传心，所以这个法在这边呢，它就是一个最上等的时候用的法。这个法呢，也就是佛的老师，法这个法就是佛的老师。因为呢，这个佛修法，然后成佛了，所以这个法是佛的老师。那么所传的呢，也就是这个这个法很上等的。我们在凡尘呢这个所有的万象万事都称为法，纵然没有形象，是我们的心里所想到的，那也称为法。所以这个法的那个包含非常的广阔。所以这个法上等的法呢，都是以心来传心，它的呢就是一个传承，很重要的。我们呢在6层里面最后那个6层各位都还记得吗？讲讲看。对，就是色声香味触法，最后面一个法，对不对？那这个法各位写一写，我们6层的法跟这里面的法不一样，各位都了解吗？了不了解？了解它的差别点吗？知道它里面的意思吗？不知道有的可能知道了，有的可能还没有知道没有很透彻了。那或许就讲解一下，因为我们眼耳鼻舌身所面对的就是这个色声香味触。那我们呢都会把我们的眼耳鼻舌身对着色声香味触说成叫五欲，5个欲望。那我们凡尘就是这5个欲望在使我们造业。所以最大的我们的欲望呢就是我们的这个5根呢对5尘的时候所产生。那最后一个那个意所对的就是法。那意因为是没有形象，所以不落入那个尘，它不在尘里面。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这个感官眼睛没有藏意的地方，耳朵、鼻子、嘴巴跟身体都一样。我们看到、听到、嗅闻到，然后呢，我们嘴巴吃，身体呢触摸，没有地方来藏意，就他看了一定要归入意地，在意地里面他才有办法累积下来。所以呢，把那个眼耳鼻舌身所接触的外面的景象，全部呢都放在意地。那放在意地呢，我们称为法。所以这个法就是那个5层所落谢在我们意地的影子、影像、影子。这样听懂吗？5层色声香味触，然后落在意地，落在我们那个第6的那个意意地。那意地我们能够想得出来，那个叫影子影。我们攀岩那个影子，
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呢，把我们所接触的，我们的感官啊，所接触的完成，然后呢，在我们的意地呀、留存。那留存呢，我们就叫法。所以这法，它是一个影子而已。这样了解意思吗？跟这个上面呢，法者以心传心啊，完全不一样。以心传心这个法，它是佛法，一个让我们成佛的那个很重要的法方法。那跟我们那个六层的法是完全不同。这样能够分别得出来吗？可以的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一样的文字有不同的意思啊。那假如说我们在六层看到华，那个华就是影子而已。我们攀岩外面景象的影子在讲的范围都是很小。那这个华它就很大已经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么这个法是可以成佛的，是不一样，所以这个法就是以心来传心，心心相应很重要的，我们是了解，我们修持也是要得到的，这个上乘佛法，让我们都能够成佛，这个很重要。那接令自悟自解，所以这个上等的佛法。要我们自己领悟，然后自己了解。我们在第一次的时候就已经有讲了，各位领悟了没有？有没有领悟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有没有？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就是法，就是法所以这个法以心传心就是这个法，这个法呢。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这样了解吗？了解了所以这个五祖就跟六祖讲说接令自悟自觉，我们自己领悟，然后自己了解自己解开要怎么样去行持才能够到达。自古佛为传本体，自古以来这个以前的佛，现在的佛。要传的都是本体，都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都是传这个本体。那师密护本心，历代的祖师他所传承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所以我们就了解到我们的真心那个真心佛性是。那个所有的佛在传的，所有的历代祖师在传承的，就是这个。那我们能够领悟我们就可以成就，就可以成佛，跟佛是一样的。那么一为争端五祖跟六祖讲说这个衣钵就是会引起争端，子汝勿传就道理就停止了，不要再传下去若传此一命如悬丝只要再传的话就好像一根头发，然后承载我们一个身体那个承受不住了，一定会断，就是命都会没了。汝兮速去恐人害。这个五祖跟六祖讲说你要赶快这个离开。怕有人会害你。那么妇人许约，都向甚处去要从要往哪里去因为这个六祖慧能都没有出过门不知道外面的世界，所以外面的路怎么走都不知道就向五祖问，五祖讲说弘怀则止意会则长。说你走到有那个地名有怀的那个地方你就停止。那遇到有会的那个地方你就可以长生在那里就是跟那个六祖讲。那么慧能三经领得衣钵
云能本是呢南中人，说慧能啊本来就是呢南中人，是不知呢此山路啊，不了解不认识呢这个山路怎么走，如何吃得江口，要怎么样呢才可以到那个江口？那么五子讲说汝不须忧呢，吾自送你不要忧愁，我会送你让他呢能够呢心安定下来。那么五祖相送直至九江驿，到九江县的那个渡船头，五祖呢令六祖上船，五祖马乳之摇，五祖就摇橹，然后慧能就说请和尚坐弟子和摇橹，说请和尚坐弟子来劳力来摇橹。五祖讲何事呢？吾度汝，应该呢是我度你呀，这个就是五祖，然后呢度六祖传承那么慧能就讲说迷死师度，悟了自度。我们迷昧的时候就是要靠老师呢来度，然后我们已经呢领悟呢就要自己度自己，所以各位同学，我们都领悟了，对不对？我们呢都接受呢给他师这个一指点的这个切磋一指开然后呢各个面如来，我们呢都面向我们自己本身的如来，面对着我们自己本身如来所以呢我们领悟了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已经呢要自信呢自度，这样知道吗？就是要依赖自己的自信我们要依赖自己的自信，然后自己度把所有脾气毛病呢都去掉。佛性里面没有脾气毛病我们把脾气毛病都去掉，要恢复呢到我们本来我们本来呢就是非常的清净都是佛，不要被我们自己的那一些知见障碍，我们呢很多呢见解都不正确所以障碍自己没有成佛。所以这边呢这个六祖就讲悟了自度领悟了以后自己度自己。所以有没有自己度自己的心有没有？要自己度自己自己不度的话别人是没办法的所以要自己度自己。度名虽一用处不同那个度虽然是一样的，可是呢用出来呢就不一样我们假如说能够自信自度发挥出来的力量很大我们可以把所有不善的都改掉力量很大所以我们自己要发挥那个力量。慧能呢生在边荒，语音呢不正，所以或许一看到这边一念到这边这心有戚戚焉为什么？因为或许也是一样语音不正各位都无气扬不会嫌弃都讲的这个语音呢都不正确因为或许没有国民学校的毕业证书所以在座的各位一定呢都比或许学高所以在这边做也很不好意思，很抱歉。思念的不多又跟给各位讲解那么蒙师传法，今已得悟六祖呢就讲说呢这个蒙到呢五祖这个老师传法，那么现在呢已经呢领悟了得悟了，知合自性自度就符合自性自度我们呢就是也要这样自性自度
那么吴子云如是如是哦，给他认可，说你的见解啊正确。哦，我们在凡尘啊，就是要见解都正确，见解正确哦，我们都成佛了。就是因为见解不正确啊，我们才当众生。那么以后的佛法有辱啊大喜哦，以后的佛法呢就由六祖以后啊，可以阐扬的很普遍。那么如今呢好去努力向南就是往南方走，不以世说佛法难起因为机缘还没有成熟，所以就不用急着去宣扬，所以要等到这个机缘成熟机缘成熟的时候那个时候才出来宣扬，所以这个蛮重要的机缘不成熟呢，就不起机没有办法引进众生来修佛道成佛。那机缘一成熟了众生善根累积都够了那个时候就很好度众生很肯花心的来修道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机缘非常的重要不契机讲就没有用。那么慧能慈为子语离开了吴子以后发指南行就努力的向南方行，2月中间走2个月至大庾岭就走到了这个大庾岭。那这边呢就放下来讲五子这边五子归回去了，送六子以后回去了，然后呢4路不上堂不然呢都无上堂讲课。那么众疑众人呢都在互相的猜疑议问曰，就来问吴子说和尚呢少病少恼火这个和尚是不是有身体不舒服或是有什么烦恼的事那吴子呢就讲说病即无并没有依华与南里那个依华已经呢向南方行去了。那么他们问谁人这个传授给谁吴子就讲能者得之就是有能力的人他能够领悟的人他得到。这个也是双关语因为慧能的能呢刚好是这个字所以能者得之。那么众乃知焉这个众人呢都知道呢一定呢就是慧能得到了除获400人来欲夺呢衣钵所以这个大家的心还是着重在那个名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我们凡尘的这一些名相都是假的很快呢都变化了不真所以不要住那个名，不要住在那个相，名相呢都虚幻不实在，很快呢就变那我们要了解佛性呢都是一样，所有的佛性佛的佛性众生的佛性也都一样，没有差别所以我们领悟是重要，进入自性自度的那个阶段才是重要。那么一生俗姓呢陈名慧明陈慧明先呢是四品将军曾经呢当呢这个将军领导呢这个军人打仗，性情呢粗糙，急于参选他就是一直一定要找到呢这个六祖要夺这个衣钵。那么为众人先趁机慧能就比众人早一点呢追到呢这个慧能所以因为他呢曾经呢当过将军所以比较有那个能耐。那么慧能直下呢衣钵于石上他呢就讲说此衣表性可力争也
这个一啊是表信物啦，可以用这个霸道来争夺吗？那么能引草莽中啊，未能呢就这个引路啊，立起来躲起来。那么慧明智啊，慧明已经追到了，提错不动。那个衣钵啊，很轻的东西啊，这个士兵将军啊，竟然提不起来，是不是很奇怪？所以他就了解这个是神器啊，不是我们凡人啊可以想象的。衣钵很轻啊，当将军竟然提不起来，所以那个时候他就转念了，念头就转变了，乃幻云，行者行者，就是修行者啊，我为法来，不为衣来，我是为佛法而来，不为这个衣钵来，所以他的心啊已经转变了，已经不同了，跟那个想要争衣钵、想要当一代的子师已经不一样。那么慧能这个岁初啊，就从隐藏的地方出来，盘坐石上。那么慧能坐礼云，所以这个慧明啊，他就向慧能坐礼，向他行礼。望行者为我说法，希望这个修行者啊，能够为我说法。那慧能就说：“汝既为法而来，可平息诸言，勿生一念。”所以或者在讲的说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个出来的地方就是从这里出来了所以是六祖讲的，不是或者讲的啦平息诸言就是万念放下，然后勿生一念，一念不生。吾为汝说，在那一种状态之下我才给你指点这个佛法的重要在哪里。那么明良久慧明啊这样的状态之下，平息诸言让他一直平息诸言，平息到一念都不生已经经过蛮久的时间。然后六祖就讲说不思善不思恶，不思善不思恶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凡尘的善恶都是我们的佛性，然后出来面对的凡尘的事我们去应对，然后应对的对众生有利叫做善，应对的对众生有害叫做恶。善恶就是这样来的所以你不思善也不思恶，就在本体之中中道所以那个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是这样。各位有没有体会啊？我们已经第3个礼拜了对不对？第1个礼拜讲了以后回去又有7天可以做了，第2次讲了回去又有7天可以做了，半个月了半个月你做下来你一定会很高兴，原来我自己的本来面目这么亲切就跟我在一起。有没有做有没有？还是很早以前就做过了。六祖跟慧明将军讲说不思善不思恶，正以马时。就在这个时候你没有善没有恶那个我们那个真心佛性都平息诸言，勿生一念的时候整个佛性都呈现了这个时候整个都呈现。我们落入两边以后就变凡夫了啦，保除保除这个这个觉性让它能够持久，都成佛了。所以成佛不是很困难，看我们愿不愿意做，愿不愿意做。
知道做的方法吗？在日常的生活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呢就是要上班、要工作、要赚钱，那个都需要了。那我们就正式的面对，就是呢心都投入专一了，工作就工作，赚钱就赚钱，然后下班以后把那一些事都放下，放下以后回来我们家事也做好了，有空闲的时间我们就做这个功夫能够万年的放下一念不生。只要我们肯做，它时间久我们很专心的做，时间久了以后，我们纵然在睡觉，睡觉的里面自然自己会做，连睡觉都会万年放下，万年放下，一念不生，那个就最理想，很快就会达到真的这个整个本性都清净了。那回到我们那个真如就很快。跟各位有印象的吗？有没有？这个还朦胧了所以这个各位浅显就是要了解到，我们修道的路途就是以一生的投入了要这个细水长流，所以都要想说我们在日常的生活里面可以做，在日常生活里面已经在修道，这样才正确。不是说我们来佛堂了才来准备修道出去就不是了，那样就修得会差得很远我们要把整个这个心修都投入投入在道之中。那只要我们时时刻刻都专一，工作也专一，就是连要去游玩也要专一你努力的去玩都专一，一就是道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要专一。那我们可能在修道的那个过程会遇到很多问题所以或许都鼓励有问题就提出来问，把那个问题解开，不能有问题有问题就把我们阻碍就会障碍，我们就进不了。所以或许都鼓励你有问题就问。那可能各位都还不很熟悉所以不敢问或者很鼓励你能够问，因为我们要了解我们在凡尘这两个智障一个就是劫，怕改那个劫，第二个就是死，大死的死，就是两个。我们打劫了，成不了佛，所以要把那个结解开。那假如说我们有第二个那个死，那个死70就是我们的欲望，我们的欲望。比如说我们想买一部车子，是不是我们一直要赶快去赚钱，累积一些钱来买，对不对？那个就已经被那个车子在驱使，被他赶，把我们赶。我们要买什么？然后我们就去累积赚钱来买，那个叫70听得懂吗？一定给它上。那我们把这两个字去掉，没有结，没有实，我们本性就清净。那本性一清净就回到我们本体回来。所以都是在我们自己本身要努力的啦，自己要做。那所以或许也鼓励说，你有问题，不要怕不好意思啦，就直接提出来问。可能你问的问题，大家心里面都有同样的那个问题在，你有问了就能够解开。只要是有关于修道方面的大概或许
都会回答，因为也还没有成佛啦而且还没有成佛，不是无所不知啦，所以还有不知道的地方，先跟各位讲，不要你没有得到答案就很难过了，主要是以后你修道呢，大概许都会有遇到过了，因为也蛮久了，累积大概有50年的那个经验，所以才敢说有问题你就提出来。我们讲到呢圣于马时就是呢在这个时候不思善不思恶，一念都不生的时候，在这个时候那个就是慧明你上座的本来面目，这样懂意思吗？所以六祖就直接给他讲，说已经呢在你呈现了那个不思善不思恶，这个时候所呈现的那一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就是你的本来面目，就是慧明的本来面目。那么慧明呢言下大悟，这个慧明在这个时候就能够领悟了，原来就在自己身上，那个呢佛性就在自己身上。那么复问语又悟了上来密语密意外，还更有密意佛，所以我们很多很贪心这个时候这个慧明将军也是一样所以已经讲了那一些密语密意之外，还更有密意佛，还有没有？那么六祖就讲说以如说者即分密也，跟你讲不是密，汝若反照密在汝边。所以各位贤贤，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能够回光返照，我们能够回光返照我们就可以成仙做佛了。那我们精神都外放，我们就当众生。那我们呢要了解造化它都会引诱我们精神外放，精神向外去追求外放。那我们把精神收回来，回光返照。一回光返照了以后就照见了自己的本性。所以呢，那个六祖呢就讲说汝若反照密在汝边。那个秘密就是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这个秘密就在你身上。各位贤贤，这样了解意思吗？那么慧明呢又讲说慧明虽在黄梅实未显自己的面目实在没有了解到自己的本来面目。那么今蒙指示如人饮水，能暖自知现在得到六祖的一个指示以后，就好像我们人呢这个喝水，水冷还是水热喝的人知道讲出来呢，别人都不能想象到的。那么今行者即慧明师也那就是感恩就要拜呢六祖为老师。然后慧能六祖呢就讲说汝若不是无一汝同吃黄梅我跟你一样都是拜五祖为老师所以没有那一种要做大的那一种心都没有。三知护持，所以能够得到以后我们看所有的经典里面它一定有这个三知护持，就要保护我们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让它都能够清净。然后持就是把它拿出来用护持我们呢要保护，然后呢要拿出来用护持，三知呢护持。那么明又问慧明今后向生出去
这个呢，慧明向六祖问说，我今后要向哪个地方去？六祖呢就讲说，逢缘则主，遇蒙则居呀，就是一样啊，有的缘的地方你就停止，然后遇到呢有蒙的地方呢，你就居住在那里。这个呢是圆周，然后呢蒙山，那么慧明啊，李慈，就呢离开六祖了。那么慧能呢或自潮汐啊，又被呢二人行主，所以这个追逐他的人啊，就是一心一意啊想要得到，一直呢追，乃以呢四会啊这个避难猎人队，队中啊还经了15载。所以我们这个了解说，六祖呢，就是在这个猎人，那么时以猎人呢，随以说法。所以我们也是一样，对呢，有一些不熟识的人，他假如说喜欢听呢，我们也可以随以说法，就是呢，要听呢我们就讲，不听就不说。那么猎人常令呢所往，叫他呢所往。每见呢生命尽放之。六祖呢看到这个网中呢有生命他就把它放掉了。那么每次饭食以菜呢祭煮肉锅，所以那个肉边菜从六祖那边出来的。后问六祖说为什么呢祭在呢那个肉那煮肉的地方你在煮菜？六祖呢就讲说呢但吃肉边菜，他不吃肉，就是呢吃肉边菜，方便法门。所以我们修道呢就是了解说，我们方便法门也是要用，有时候给人方便，只要呢不违反到真理的都可以，给人家方便。那么一日思维。时当逢法，不可呢顿，不可以再抖起来了，要出来呢这个逢法，遂出至广州法性寺，到呢这个广州法性寺刚好呢持印宗法师讲涅盘经，遇到呢这个印宗法师在讲涅盘经。这个涅盘经呢，就释迦牟尼佛要进入涅盘之前的1天1夜所说的啦，涅盘经。那么时有风吹呢翻动，那么一声耶风动，一声耶呢翻动，所以那个说风动已经呢讲到气了，那个说呢翻动还住在形象住相。所以我们要了解说，理气相，这个气轰动，然后相翻动，议论不已就争吵，说他的对，他的对。那么慧能呢，进来讲，不是风动，也不是呢翻动，是仁者心动，所以我们就是了解那个心动。就是理，然后轰动就是气，翻动就是相，理气相。那在我们这个身上全部都具备了。理就是我们的佛性，气就是我们的运转全身的那一些呼吸之气，以及呢这个循行法。然后呢这个相就是我们看得见的身体，理气相我们身上全部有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呢，就全部在我们身上。可是呢，我们假如说呢，住相了以后在形象上，我们见不到气，也见不到理。各位知道这个意思吗？知不知道？不知道。就是呢，我们呢，在凡尘，面对这个所有众生的时候我们一看，都一定呢，就先看是漂亮的呢，还是丑陋？是男的呢，女的？是老的呢，还是年轻的？都已经在向上在用心了。
那个叫住相。住相，了解意思吗？我们是不是都这个样子？大部分呢，我们跟人家见面呢，第一个都是从他的那外表形象来看重注重。可是呢，我们要了解到要进一层因为呢进一层以后啊，可以看到它的运转全身那个气。那运转全身啊，有一个主宰者谁在主宰啊？那个就是理理气象。那我们呢进入到理，走入理以后，我们就可以了解说，可以指挥我们的气，然后呢使我们的相呈现什么样的行为动作，对不对？我们的主宰，刚才我们的山歌里面也有说嘛我们呢都要当主宰，我们自己呢要主宰自己，我们呢从这个雨天一下来太久了，都呢住相，然后呢六道轮回，那现在呢我们都想回去了，所以呢把凡尘的这个事凡尘事都能够放下，然后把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使它恢复它的清净，这样呢我们可以又回到本来了，本来就是佛。那么他们一听到六祖这样讲一众害了，都说这个见解很不一样，那么印宗呢就请六祖到上席，为解奥义，就是问他呢一些奥妙的真理。那么看见慧能六祖严谨理当，言语很简单，可是呢那个理真理很恰当，不由文字都经过这个文字。然后印宗呢就讲说，行者定非常人，就是呢这个修行者一定呢不是普通人。那么久闻呢黄梅依法难来，莫是呢行者佛，已经呢很久有听到风声了，说五祖的那个依法已经呢向南方来了，莫非就是你吗？那慧能就讲不敢，也是很谦虚印宗呢于是奏礼告请传来衣钵出示大众，请呢六祖把衣钵拿出来给大家看，起信大家都能够相信是一代的祖师。那么印宗呢互问黄梅族父祖如何指授，就是五祖怎么样教人修道，五祖怎么样来教人教人来修道。六祖呢就讲说，子受即无为论见性，说起那个子受没有就是论这个见性能够见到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不论禅定解脱，就是呢不谈那个禅定解脱，我们凡人呢都会比较着重在禅定解脱。可是呢六祖就讲说，唯论见性最上圣的啦，不讲那个禅定解脱。那么印宗呢就问说，何不论禅定解脱？说为什么不讨论这个禅定解脱？那么六祖就讲说，为是恶法，为就是有为啦，有所作为，有为我们凡尘这个有所作为就是恶法，两边的恶法，不是佛法，为不是佛法，是恶法。那么佛法呢是不二之法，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佛法，就是不二，唯一就是一，佛法就是唯一。那么印宗呢又问，如何是佛法不二之法？是这个佛法不二之法是什么内容？
如何才是？那么六祖呢说法师呢讲《涅盘经》，明佛性是佛法不二之法。我们的佛性就是呢佛法不二之法，就是绝对的，没有对待唯一的，就是一没有二。所以呢，这个佛性是佛法不二之法。如高贵呢，德瓦菩萨呢白佛言，换呢这个四重境。这个四重境各位知道吗？知不知道？我们凡俗呢，一般流通呢，是讲杀盗淫妄，四重境可是呢，修呢这个上乘佛法，那个四重境不一样。它第一个呢是舍正法，把正法舍掉了；第二个是舍菩提心；第三个呢是牵令正法。牵令正法，殊胜的佛法，你知道你都不告诉人，那个叫牵令正法。吝啬的吝一个立心边，在一个文底下一个口，那个令。牵呢也是一个立心边，在一个坚定坚固的那个坚，牵令圣法，就是呢你知道很殊胜的佛法，可是你要把它呢秘密起来，不给人知道，了解意思吗？我们会有这种尤其我们中国人都会看播了，那个牵令圣法就是看播。把那个好的殊胜的佛法自己要修，不给人知道，那个叫牵令圣法。那么在四重境里面呢，它是属于第三个。那第四个呢，就是恼害众生，就是你对众生呢做出一些危害的事情，这个叫犯四重境。第一个呢舍正法，第二个呢舍菩提心，第三个呢牵令圣法，第四个就是恼害众生，懊恼，然后呢陷害众生，恼害众生，这个呢叫四重境，这样知道了吗？那我们凡尘在流通的，一般比较通俗的来讲都是四重境叫杀盗淫妄，都是讲这四个。可是呢，在修这个上乘佛法了以后就不一样了，这样了解吗？那底下呢，做忤逆罪，忤逆罪知道吗？不知道我们不是都讲师了吗？那个忤逆罪我们就是了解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和合身、恶心出佛身血，叫做忤逆罪了。以前都没有听过吗？没有对，还是要提出心里面心里面有听过有听过你没讲，我不知道所以一定要讲这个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然后破和合身僧人和合一起在修道，你把它调拨离间，他们都不能积聚在一起修道，那个叫破和合身。然后呢，恶心出佛身血，那个佛是现在凡尘，你想要害他，就是恶心出佛身血了，这个叫忤逆罪。所以犯忤逆罪要去哪里？要到哪里去受罪？阿鼻地狱就是到阿鼻地狱受苦无间这个叫呢忤逆罪。
可是或许现在要讲另外一个因为这个忤逆罪啊，它是讲外面的，那现在或许讲忤逆罪啊，内心的那个忤逆罪，那个是大慧菩萨问释迦牟尼佛说完成这个忤逆罪啊，会到哪个地狱去？结果释迦牟尼佛跟他讲竟然是修持的最高法门。我们修持的最高法门，他说第一个杀母啊，就是说我们的爱跟贪喜呀，它都在一起。我们把这一些杀掉，把爱、贪、喜杀掉，叫做杀母。然后把无明杀掉，无明就叫护，杀护。所以那个大慧菩萨问的时候啊，不知道释迦牟尼佛会回答那个内五无间，就是我们的内心有5个，不要让它中断，就是把爱杀掉。他这个爱就是我们的私心呐。我们有一句话说：“爱不重，不生娑婆。”有没有听过？有没有？就是我们的爱太重了，才会生在娑婆。你没有爱就不会生，不会出生在凡尘。所以把那个爱杀掉，也把贪杀掉，也把那个喜杀掉。这样呢就好像乳母养育去掉了，没有了，没有这一些让我们在凡尘的原因呐。那护杀护就是杀掉无明。我们的无明，各位有没有无明啊？还这么肯定啊？怎么知道它是无明啊？所以呢，在这个佛的讲解呀，说我们不觉、不知不觉，叫做无明啊。那我们在生活里面不知不觉的时间可以说很长，长不长？我们时时刻刻都不知不觉，对不对？都不知不觉啊。圣贤仙佛先知先觉了对不对？然后我们学者那后知后觉，那我们众生不知不觉，所以我们就当众生了。后知后觉还可以，那我们能够到达先知先觉，那就要努力修持，努力修持就可以到先知先觉。那你先知就可以觉或知了。你知道了以后还觉还不知道的，得让他也都知道知道了以后都一样的，成功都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就是要知觉所以杀掉无明就是杀护护母就这样，在我们的内心里面时时刻刻无明杀掉，爱杀掉贪杀掉喜杀掉，都没有间断，一定都杀掉这样呢就很理想然后第3个那个杀阿罗汉，阿罗汉呢我们就是了解他独善其身不兼善天下，所以他自私所以我们呢这个杀掉我们的自私心态，把自私全部杀掉。那或许刚才有讲到一个死大死那个死虚实那释迦牟尼佛是这样讲，他说我们这知识不现，所有的实其实我们的那个实都不呈现，这样了解吗？所有的虚实都不呈现表示我们的欲望没有，就是对凡尘的那一些想拥有的心没有了知识不现如死毒花，好像老死吃到毒药，那个毒药已经发作了毒药已经发作老死就没命了对不对
所以我们那个70的那一个动力啊，都已经死掉了，就好像杀掉阿罗汉一样，这样了解吗？所以那个杀阿罗汉就是杀掉我们那个自私以及呢我们的欲望，把它呢都杀掉。这个是第3个。那第4个啊，破和合身。破和合身呢，这个释迦牟尼佛讲说我们在凡尘的生活，我们呢都在五蕴。五蕴知道吗？讲讲看。对，色、受、想、行、识五蕴。因为我们呢就是这个五蕴让我们这个有形象呈现在凡尘。那我们有形象呈现的时候啊，我们就不要再蕴居，这个五蕴。所以只要我们的生活，我们充满了厌愤，那个已经在酝酿、蕴积啊，要再来凡尘的因啊。各位在生活之中有没有经过呢？那个心里面啊，都充满厌愤。都会有那个过程啦。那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这个叫蕴，五蕴啊，蕴积。我们要了解到不要蕴。假如说我们蕴积的这一些厌愤啊、恼怒烦蕴积的太多，这个都是负面的，它都有毒素。所以我们这一生没有了，再来的时候啊，就是毒蛇。各位有看过毒蛇吗？怕不怕？赶快避开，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一生呢，在凡尘，只要你有怨恨、恼怒烦，人家看到你来的是不是要赶快避开？跟那个避开毒蛇啊，一不一样？一样的。所以我们在凡尘生活，不能有那个怨愤、恼怒烦，那个都负面的，不要有。我们要充满的喜悦啦，要笑脸迎人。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在日常生活呢，就可以布施啦。布施啊，布施不一定都是要钱，我们就是呢，很和善的那态度啊，笑脸迎人，那已经在布施了。可是我们大部分啊，这个人与人之间这个笑脸迎人的时间都比较少，大部分都是从厕所里面出来，这样人家看到都不喜欢的，那个不是那个不好，所以我们呢就是要笑脸迎人。所以五蕴我们要了解到，我们自己不要不酝酿五蕴我们就不会落入凡尘。那我们一定呢在生活里面啊，多多少少都会酝酿我们来凡尘的那个因啊，我们都会蕴积，都会有。那我们要了解到凡尘啊，一切都虚幻不实在。有现象啊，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啊，缘散就灭了。所以相都是假的，对相呢不要住相。相我们不住相了，我们就可以解脱很多的烦恼都消失了。我们的烦恼呢都是住相来的，住相才会烦恼，不住相就不烦恼了。所以我们在凡尘的时候啊，尽量了解到真理，凡尘所有相都是虚幻不实在，假的。先把自己那个内心解脱出来，让它呢自由自在，能够很逍遥自由自在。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对凡尘的所有一切那个受。色受，第二个那个受，我们的受啊都很强烈的。那我们要知道凡尘都是假的，我们呢所有面对的一切受，要不要实实在在的去接受？
我们去面对现象的时候啊，我们是不排斥的，可是要了解，你要在内心告诉自己，这一些呀、都是因缘际会让我碰上的，都是假的。这样了解吗？这个我们在处理的时候不排除现象，我们的内心啊告诉自己，这一些都是假象。这样了解吗？会不会应用？就是我们内心里面啊不住呢这一些遭遇的事情，遭遇的现象我们不住，然后呢我们就是呢事来则应去应对，心里面全部呢都走入真理。这样呢，我们可以完整的一切这一些希望的事不要进入内心，会吗？会不会做？有没有一点困难？有啊，会有一点困难。因为我们应对的时候都把那一些当成真了，所以会产生很多的烦恼。那假如说我们知道都是假的，烦恼会消失很多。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一些都是因缘际会才让我们碰上，是假的，不真。所以接受的时候我们就内心里面已经能够坦荡荡。这样你看从我们接受以后会产生想以后会产生行动，从行动以后会留下记忆。那我们一受改变了，后面是不是全部改变？所以我们五蕴就是不要运。那不要运那个佛就讲破和生，不要让他们和不要让这个五蕴合，这样了解吗？所以那个第四个那个破和生就是破除这个五蕴不要让他们在蕴居。不要蕴居我们就没有来完成那个生的那个因就没有，就不用落入凡尘受苦的。那第五个呢，就是恶心出佛身学，就是呢我们呢这个佛事现在凡尘，你嫉妒了你要害他，那个恶心出佛身学那个是外的。内的呢那佛就讲说我们的自心限量，各位有听过吗？限量，限量就是不经过思索，马上答案都出来，那个叫限量。那我们凡尘在用都是比量，有听过吗？没有。比量就是说我们听到有车子经过，我们说有人，车子一定有人在开嘛，对不对？你没有看到人也没有看到车子你说有人，那个就叫比量。那我们凡尘都会用比量，可是限量是证悟以后，证悟我们真心佛性以后呈现的，不用经过我们想，那个整个呈现。就好像呢，我们照相，整个呢，都已经在相片里面了，整个呈现，那个叫限量。所以限量就是要修正，修正以后才能够到达。不经过思索，你就知道，那个都是要有功夫啦。那我们用都是用比量。那释迦牟尼佛讲第五个那个恶心出佛身学，他就是讲我们的自心限量。那我们自心限量现在我们当众生的时候就有什么？我们有八识嘛，对不对？那现在把那个第八的它保留，因为第八呢，它可以回到本来，把第八的保留，前面眼耳鼻舌身意莫那。第八阿赖耶识，这个都知道了知不知道？我们呢这个七识眼识、耳、鼻、舌、身、意、莫那，这个七识，
自心先亮，我们自心的限量，我们自己的心现在所显现的七世，这个七世身啊，我们呢就把它杀掉，就是不要有了，不要有七世。我们保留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第八阿赖耶识啊就好了，把七世全部杀掉，也就是这一生啊，就是最后生，已经以后没有了，我不再来了，不再到凡尘来了。所以那个恶心啊，出佛身学，就是要有这一种决定的心啊，绝对不贪念凡尘，凡尘不来了。我要把七世身全部呢都杀掉，这样知道吗？所以呢，佛就讲，你能够做到呢内五无间，内五无间，杀父杀母杀阿罗汉，破和而生，恶心吃佛身血，那个内五无间，就是呢把爱、贪、习杀掉，无明杀掉。然后自私以及我们凡尘的欲望全部杀掉，然后呢无印不印机，然后我们把这一生的自心限量七世身杀掉，叫做现证，已经到达佛地，已经到达佛地了啦，各位先生。所以我们内心内五无间，这个大卫菩萨问的时候就在问呢，那个忤逆罪啊，可是释迦牟尼有回答，竟然是修持的法门。这个呢记载在《楞伽经》，所以各位假如说有兴趣的话，可以看，看那个《楞伽经》啊，里面就有这一段，就是内五无间。这样听懂意思吗？懂不懂？有没有听过？这个连外五无间都没听过了，内五无间怎么可能听过？所以我们呢要加把劲，多努力一点一定要自己努力。那么即一忏提，一忏提呢就是没有善根呐。我们要了解这个一忏提。就是呢，那一种起心动念都是恶，都是坏心肠啊。这种人呢，佛就讲是一忏提呀，没有善根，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一忏提呀，就害苦自己了。所以我们呢要培养我们自己的善，让这个善能够生根。让善根又可以成熟，善根成熟了，我们就可以遇到上乘佛法，我们就呢听得进去我们就可以去做，就可以成佛。所以要呢勉励自己，时时刻刻都是要利益众生，就是行善，给众生呢方便。那么六祖呢，跟呢那个印宗讲，说呢高贵德王菩萨呢，那个时候呢在问释迦牟尼佛，说犯四重禁周忤逆罪及一忏提等，当断呢善根佛性否？是不是会断这个善根佛性？那么佛呢，释迦牟尼佛回答说，善根有恶，一则常二则无常。所以各位浅显。它的差别点又在哪里？它把善根呢跟佛性分开，善根跟佛性分开，佛性是无二、唯一的、独一的，可是善根就有二，它有常有无常。那么佛性呢，非常非无常，我们的佛性它不是常，也不是无常，它不走入常，也不走入无常，所以我们佛性是绝对，事故不断，就是呢这一些犯了很大罪业的他的佛性也是不断。那么名为不二，一则善呢，二则不善，
那么佛性呢，非善非不善，我们的佛性呢，也不是善，也不是不善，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应对凡尘的事啊，对众生有利叫善，应对了对众生有害啊叫恶，所以佛性本体啊，它没有善恶。是名不二，运之以戒呀，这个运呢就是五运，戒呢就是18戒，18戒啊就是我们6根、6尘、6识、3618，18戒，所以我们了解说运之以戒啊，凡夫见二，我们看呐，不管是五运，不管是6根、6尘、6识呢，我们所看的都是恶。凡夫见二，智者了达，其性无二。这个有智慧啊，就进入啊我们的佛性。那进入佛性以后啊，它全部啊都是一呀。所以五蕴的相是让我们在凡尘呈现啊众生这个身体。可是呢，我们呢要了解五蕴的性，就是佛性。就是呢一呀，没有二，所以我们了解呢，这个智者了达，其性无二，那我们6根、6尘跟6识啊，3618戒，那一样呢，我们凡夫见二，看出来呢，都是两边相对待，可是呢，进入到性以后啊，性都是没有形象的，所以没有两边，它是绝对的，这样了解吗？那么无二之性呢？即是佛性，那个无二、唯一的、绝对的，那就是呢我们佛性。所以呢，我们呢修持也是一样，要进入到那个没有相对的，是绝对的那个佛性本体呀。我们要进入到佛性本体，能够呢进入了，我们就可以啊时时刻刻啊在真理世界啊讨生活，就跟佛一样。生活在真理世界，那么印中稳收欢喜合掌言摩胛讲经犹如瓦砾呀，这个摩胛就在讲他自己呀，这个呢印中在讲他自己，说我在讲经呢，就好像那个瓦片呐，砾呢就是小石头啦，就是瓦片小石头。仁则论义呀，犹如真经。现在呢，六祖在讲这个真理呀，就好像真经一样，非常有价值啊。这个是那个印宗他很谦虚呀，他说他在讲经呢，好像瓦砾一样。于是呢，为慧能剃发，是呢把那个慧能的头发把它理光了，验视为师。印宗呢就是要拜六祖为师，那么慧能遂以呀，菩提寺下呢，开东山坊呢，就在呢这个菩提寺下，然后呢开始广收徒弟，然后来教导众生怎么样脱离苦海。那么慧能于东山得法，在五祖的那个地方呢得到法，辛苦受尽。受尽辛苦，命是闲思那个命时时刻刻呢都好像要没有了我们一根头发我们承载整个身体那个头发很快断。今日呢得以使今官僚生离倒数同此一会，就是呢同呢在这个地方聚集在一起研究真理。莫非呢这个累劫之业，就是长时间累积下来的因缘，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前世有修了，前世也修，在前世也修，那个叫累世累世都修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所有修集都在84天中。都累积在我们的那个84天中，在我们性温里面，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在凡尘不管行善作恶，
所有的呢都在我们性分里面，以后啊都会再呈现，所以修道呢最重要就是要相信因果，相信了不敢做坏，不敢做坏就没有恶报了，恶的果报就不会呈现，都会行善，行善呢是我们人的根本，本来就是要行善的。那么意思呢，过去生中啊供养之佛，过去生呢一直在供养之佛，所以各位浅显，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供养之佛啊，各位有没有供养之佛？我们会以为就是呢在供桌上啊，我们去供养才算，不是所有众生都是佛。我们供养众生啊，就是在供养之佛。我们有没有供养过众生啊？有没有啊？那个就是在供养之佛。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我们又不熟识，然后呢他有某一方面困难，然后我们就给他方便，那个就叫供养之佛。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在凡尘啊，众生都是佛啦，所以我们对他的所有一切对待啊，我们假如说对他埋怨，就是在谤佛。或许第一次不是讲吗？有没有？我们对众生埋怨啊，就是在谤佛，因为他就是佛，你在诽谤他了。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就容易进入法性平等。众生都是佛，那佛也是众生，这样就平等了啦，没有那个分别心，就能很容易成就。那我们假如说有分别心就不容易了。或许跟这个老先生生活一段时间呢，听老先生最常讲的一句话，就是讲我们凡尘不是博士这么多嘛，你看哪一个博士啊成佛了？有没有？有没有博士成佛？有没有？老先生最常讲，博士不是那么多吗？你看哪一个博士成佛了？没有一个博士成佛。为什么呢？知道吗？就是悲心呐。他已经当博士了，瞧众生都瞧不起，都在他的底下，他高在上，所以成不了佛了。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呢，就是心要平等。不管上至总统，下至流浪汉，佛性都一样的，都是平等。没有差别的啦，差别只是在那个现象。那个现象的差别是他的因缘果报，他能够当总统，就他历世历代利益众生，众生肯听他的话，他当流浪汉，就是他都不帮助人，所以到后来没有人要帮助他，他就当流浪汉，都是自作自受，自己怎么做，自己怎么去接受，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佛性是平等的。外表现象呢，都是因缘果报。那我们在种因的时候啊，就是要累积善因，不能种恶因。对我们呢这个修道来讲，最基本的，同这个累劫之言呐，过去生中呢供养之佛，同种善根都呢。共同呢这个善根，所以善根很重要。方使呢得闻如上顿教得法之因，才可以有同种善根，才可以得闻那个顿教的得法之因。所以呢非常呢不容易不容易达到。那么教是先圣所传，这个教。顿教法门这个教是先圣所传，就是以往已经成就的，他传下来，不是慧能自制，
哦，不是呢，六祖啊，他自己的智慧啊去想出来，不是的，哦，是先生呢这样呢传承下来。那么愿闻先生教则啊，各令静心，哦，闻了各自啊持矣。所以呢，我们要听到呢这个先生的那个教，能够呢让我们都成佛的。各令呢静心啊，就是只要我们清净啊，我们的自信，我们的自信啊一清净了，我们呢就可以成就，就可以成佛。闻了各自啊持矣，把我们心中的疑问呢，都辞掉。如先代呢圣人呐，无北，这样呢跟呢以往的过去的那个历代的。那些祖师啊，都一样，没有这个差别，都已经成就了。那么一众闻法呢，欢喜啊，作礼而退，就都很欢喜，然后呢，作礼啊，就退下来。各位贤贤，我们还剩下34分钟了，那再讲下去呢，留个下个礼拜。所以剩下来的时间呢，准备给各位发问。不敢问的可以用写的，写上字条传递上来，或许看就答。好，请说。有一位姐姐家做帮忙，她说齐心齐佛，她说齐心不可能是齐佛，所以齐心。要拿那个麦克风啊，让大家都听到问题。一配啊，稍微等一下。所以这个来源就是那个司空山本净禅师。本净禅师呢遇到呢有一个皇帝呢派他去采常春藤的一个人，那是一个大臣他很努力修道，他遇到呢这个本净禅师他就问他这个有关于佛法。那本净禅师很客气说以这个皇宫里面有那个文武百官他们都有在修道，你回去就可以问他们他说既然我都来了能够遇到了，那请你给我回答。他说你要问佛呢，还是要问道？他说佛跟道不一样吗？他说你要问佛的话，即心即佛了；你要问道的话，无心之道。有没有听出巧妙？没有。所以各位贤贤，因为有问到这个问题，所以或者讲说释迦牟尼佛呢，叫我们修道不要用心意识。修道不要用心意识，用心意识修不成道。他的心那个释迦牟尼佛讲，心即是记忆、忌讳记合那个记，然后忆就是回忆，然后事就是显现，让你知道见之意。三个都是因缘汇合聚合了。我们的六根对六尘有根有尘，根尘聚合了，才显现我们有心。
那我们身体都没有，身体是四大的假合，身体都没有，哪有六根？没有六根啊，就没有六尘，就没有六识，所以心啊就呈现不出来，就没心。无心了就是道。这样了解吗？不用六根，没有六根啊，就没有六尘相对，我们就没有六识，不产生心。那心没有，心都没有了，叫妄尽，妄已经全部都消失了。真显真啊，我们的真啊就显现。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哦，心呢就记忆、忌讳，哦，因缘际会才有。然后那个意呀，我们用的意，就是呢回忆呀，就是我们以前有经过、有学过，哦，知道，哎，那个意呀，就是属于回忆，一样是很多因缘汇合才有，因缘消失就没有。然后那个事啊，事呢就是现象，让我们知道。那现象让我们知道，又是因缘际会，所以这个属于因缘际会的东西呀，它都不真，它都妄，因为会变化。因缘际会的东西呀，缘聚则生，缘散就灭，都会变化。像之前呢，或许有做过比喻呀，用呢这个我们呢说这个茶杯很漂亮，我喜欢，喜欢就是心嘛，对不对？啊，这个心呢，就是妄心，为什么？因为要由我们的眼睛看到现象，那个呢，已经是因缘际会。那这个妄心无体，它不像真心呐，它有体。实在的有存在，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呢，喜欢的心呢，会跟着这个它的变化，它会变化，我们不小心把它打破了，已经变化了。那请问呢，我们喜不喜欢？打破了以后啊，喜不喜欢？那喜欢的心跑去哪里？是不是找不回来？再怎么找都找不回来。所以那个叫做妄心啊，无体，随着外境的变化而变化。这样了解意思吗？那我们在凡尘生活，都是用这个心啊，都是用这个妄心，随着外境的变化在变化。所以或者才讲啊，我们男女遇到了那个适婚年龄的时候啊，看对眼了。因缘际会，看对眼了，就很喜欢，对不对？就爱了，然后谈恋爱、结婚，然后结婚以后啊，为了生活各自打拼呐，又各有各的那个生活环境不一样的，他有新的对象，结果外遇了，有没有啊？这个现象还很多，对不对？他们那个时候在谈恋爱的时候啊。不是这个海誓山盟嘛，对不对？为什么后来又会有那个外遇的出现？所以你就了解那个心啊，那个是妄心。虽然当时在谈恋爱很真啊，可是那个真心啊是建筑在事心上面。那个真心啊是在生灭心里面。会变化，然后我们的真心呐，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佛性呐，你有用它，它在；你不用它，它也在，它都在支持着你，它在呢提供你这个动力。你胡思乱想，也是你的真心在提供动力。没有真心佛性就不能胡思乱想。所以我们所有的妄也都是从真出来。叫做从真起妄，而我们修道是要反妄归真，这样了解意思吗？我们是反妄归真，
好，请说。想是他刚刚说的是即心不可能即佛的，他的意思是这样子的。各位都听得到意思吗？哦，说这个即心即佛啦。那我们要了解到，我们所有的妄心啊，全部都放下的时候啊，那一个心就是佛，那已经到佛的程度了。我们可以拼除啊，所有的那一些妄的心啊，全部都拼除了。假如说你用这个心啊，就已经是是佛了。所以即心就即佛。所以要了解到，只要有一点妄那个都不算的，它已经全部都没有妄了，那个叫佛。所以那个时候用心佛众生啊，善差别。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时候的心啊，那个是很真，是真的心，佛也就是这个啦，也就是这个真心。所以那个即心即佛，不要用我们凡尘的心啊来说，我们用凡尘的心太多了啦，千差万别，我们的心啊转得太快，那个都不是了。我们真心不会，我们的真心呢是如如不动。那个如如不动的真如啊，一真一切真，一如一切如，全部呢都是不变的、常住的。那不变常住啊，就是佛。所以即心即佛，那个就是佛，已经是了。一个吗？只有一个问题吗？还是还有？还有一个问题，我们上礼拜在看那个 PPT 他说因为刘讲师说长篇2个钟头就可以成佛了，他不可能就是啦，他2个钟头就可以成佛，绝对不可能的事。大家跟后学，请问刘讲师，那个可不可能要问自己呀，要问自己呀，可不可能？假如说我们的凡尘的那一种太留恋了，对凡尘的事太在意呀，那绝对是不可能的。那假如说我们凡尘事都能够放得下，都能够时时刻刻呢守住啊自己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能够那样的话，那已经够了啦，2个小时就已经太多了，3分钟就可以。所以那个可不可能因为各个根器不同，上等根器呀，所以各位浅显，那个禅宗的那个教导人家怎么修道，他怎么表现呢？就是从我们的那个感官我们不是有面容吗？你问他道是什么？这样就知道，你看到没有？有没有？有没有？所以禅宗的那个禅师在教导他们弟子不用文字，也不用语言，就用动作了。就是呢，你的眼睛会闭那个水在闭是不是佛性？他说看到那个很怎样？所以这个有一个呢。那个智贤禅师他也是根器很好，然后他老师呢，在跟他呢这个交往的时候呢，他就跟他讲说，你还没有落入那个胞胎之前，你讲一句话来，我要记你，就是要受记让你成佛。他竟然找不到一句了，然后就请他老师说，他老师说。我说是我的你要你自己说他觉得说没办法回答了，所以就打包行李就回去了。他说我以后不修道了，就去整理他的那个田地然后用那个镰刀在割草的时候，镰刀去碰到小石头，小石头呢一撞到那个一颗那个石子跌然后直子发出声音，咚！竟然这一声让他领悟了，说道就是这样这个就是道。所以他就讲一个句，说一己忘手痴，
一急呀，就握手知了，他那个能知所知啊，全部都偏除掉，更不加修治，没修啊，已经到位啊，已经到家了。所以他就讲，动容养骨路，动容就是咱的面貌、容貌那个叮当，动容养骨路，在发扬啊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真心佛性一条道路，动容养骨路，不堕消然机，不堕入啊，那个消就是因缘，然就是自然，不堕入因缘，也不堕入自然。我们的佛性啊，不失因缘，不失于自然，都不死。不堕入呢消然机，然后呢声色外威仪，我们的声色啊都是外威仪，外面的形象啊那都不关紧要的啦。那个都不关紧要。处处啊无踪迹，你要找你找不到了，没有踪迹。知方达道者啊，显也上机。所有能够达到这个状态的人啊，都讲这个就是最上等的那个根基呀。这样有没有听？听一点啊，这个印象太累。那很费时间嘞。有没有浅显要写？因为或许这个好，请说。咱们都相互供养诸佛，那佛是不生气的，为什么会互相吵架？还有，天地与我并生，万物与我并成。我不伤福心，福有伤我意，何如？所以你问这个问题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落入凡尘啊，虽然本来是佛，可是呢，我们已经这个迷了，迷昧了。所以才会有一些那个动作出来，那一些动作呢跟真不合啦。可是我们要了解，本性都是佛啦，我们都是佛，所以这个做出来不合呢，那个真理的那一些我们就需要慢慢去改掉。所以呢，我们不要苛求，不要苛求大家的程度，都那么高了，都是到佛的那个程度。给他机会，给他呢，慢的修正。那第二个呢，那个就是我们跟野兽我们要了解到，那个牵涉到假如说，那个野兽你抱一个那个婴儿，抱一个婴儿呢，到那个野兽的身边那个野兽它不会去伤害它。不讲那个野兽很肚子饿的时候了，不讲那个时候，就是你平常的状态之下，你把那个婴儿抱到那个野兽的旁边婴儿会跟野兽玩，野兽不会伤害它，为什么呢？天真，就它的天真那我们为什么人跟那个野兽在一起的时候不是呢，人要伤害野兽，就是野兽要伤害人，那个就是互相之间有攻击的心，有攻击的心所以野兽因为它也不会起心动念所以你在要攻击它的时候，它已经感受到了它要保护自己它就要伤害你所以假如说你是一种光明是一种都没有伤害的那一种心，而且是从骨子里面发挥出来，那野兽它不会伤你。我们就知道那个广清老和尚
它就可以降服老虎。它为什么可以降服老虎？到后来那个老虎都去找食物来给。关我们接受的是怎么样不合理的，不合理的那个现象，我们都要欢喜心甘愿受。我们只要欢喜心甘愿受，那么这一个障这一个冤欠到这个地方就维持了。那假如说我们不欢喜心不甘愿受，我们要了解到，还是一样的去处理事情。你把这个这个状况处理完了，因为你不甘愿，所以那个没有了，往后还会再来，还会我们再碰上那个又是不合理的事情又来了，你还要再应对，你一样是一种心态，那就没完没了，所以一定要改变，欢喜心甘愿受。就是可能以前我不合理去对待人家，现在人家才不合理来对待我。那我一改变心态了以后，欢喜心甘愿受，那个业就了。从此陌生人，他走他的路，你过你的桥，都不相关的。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在处理现象的时候那个心很重要。看我们抱着什么心我们大部分不合理都不甘愿他不甘愿的心表示这个业没有了，还在。你处理都是多余的。在处理的时候我们又会造业。所以呢，一定要相信因果。我们呢就已经自己不造因了，然后呢，所有的这个行善，我们也或者都强调不要记在脑海。它就会进入我们性分，我们记在脑海会变成福报。还有吗？人死了，灵性呢从门宫而出师门学以后呢，出生呢供佛将相。还是呢7天神。这个问的就是我们呢这个修持了以后那个从泥丸就是我们的头顶泥丸宫我们了解我们那个灵魂出窍假如说没有求道人他能够出窍都是从泥丸宫。那从泥丸宫出去是人死了以后，灵性从泥丸宫出去那就有资格当7天神仙那个王爷马祖那个呢这个三神土地公三神都有那一个资格去当。那他的期限就看他行持的那个内容他呢是行善很多很大那他的那个期限就会很长，地位就会比较高。那要说是比较普通一般，那一样会比较低比较短。那假如说又来还成当人当那个供佛将相那个都可以因为那个等于是在管理众生，所以呢当那个非常大的官一样跟7天神仙是一样的都是在管理众人。有吗？我们还有10分钟，好，请说。你想说一个题外话我们有一个前在问说他妈妈吃素，他的祖先他要跟他拜那个素的结果公婆都归了，公的让他开馆。这个很有意思啦因为我们要了解到，我们假如说不执不执着，不固执
我们不会当鬼，不固执啊，就不会当鬼。所以当鬼啊会固执，所以这一种现象呢，我们就是要了解，我们要有智慧要有智慧啊来辨别。我们假如说拜一些生灵的东西啊，增加他的罪业啊，那他在地府受苦啊，会越苦。他自己本身不知道，只要享受那么一阵子那个气味啊，要受很多苦呢。就像我们众生一样，我们众生有时候也是为了一点爱然后受苦一生，都是这样的。所以我们这个做子女的要有智慧，你免跋杯啊，问家己我当主宰，我要你过好日子更进一步啊，可以把他们超拔，让你离开地府啊，更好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不要这个父母亲都已经不明理了，我们还增加他的罪业。那些生灵一定去找他你拜他，他去找他找他不是增加他罪业吗？我们这个孝你就要真的孝顺要父母亲脱离地狱的苦。不要再附和了，你附和他的话，增加他罪业嘛，他越苦啊。对啊，问出来都很好，我们都可以有答案。我们人有主宰。还有吗？还剩下7分钟而已好，请说。我也想说若是你有没有道场的理念有的不同的话还是为某些人数上的因缘，结果什么？各代人把道场分割起来，都要有没有算上过河而生？那个是外的破合而生，本来是合在一起修道，你把它弄开的那个是外，不是内。内的破合而生是五蕴不要运气呀，那个是算外，那个头脑够笨的。为什么？真心佛性不追求啊，你去追求人家那个外相干嘛？对不对？过分的。成天做不追啊，去追那个干嘛？对啊，问出来都很好我们都可以解开啊。追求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才是重要的那个是回光返照我们把自己的真心都收回来不要外放就众生了，收回来都是这个圣贤仙佛我们把真心收回来，不关外面的事外面是有外面的因缘我们不要去主宰。好，请说。那我们妈想要问的。好啊，请说。他要问那个红白得以一辈人打这一句话。那个怀就是那个地名，像我们说台南一个地名啦你一直走你说你走，然后走到那个嘉义，走到台中，一个地名你看到那个地名它有一个怀你就停在那里你遇到会就藏在那个四会也是一个地名你遇到会就藏在那里就居住在那个地方那是那个意思啦那个是给他说我要去哪里，给他一个方向你位下去你若看到那个地名有字怀你就停止现在看到有火你就待遐是这样的不是在写吗
以为说写好了说剩5分尔嘞，一级忘手之。这样好的，你写第2句，我写第1句。哦，你写第1句，我写第2句。哎，对，一级忘所知。更不加修饰，哦，一级忘所知，更不加修饰。然后，动容养骨路，动，哦，容貌的容，养花养的养，古路，古时候的道路，哎，对，动容养骨路，不动，哎，堕落的堕。不堕消染机，你罪堕消息的消，然自然的然，机眼的机，哎，不堕消染机。然后第5句，这个处处无踪迹。声色外微，中，哎，中基，对，声色外微，不是声音的声，哎，外。哎，微语，哎的微，声色外微。然后知方达道者，第7，知方达道者，不是这个知，那个言在一个者，方向的方，达到。哎，达到者，到这个到，哎，达到者，闲言上机，闲哈，这个闲，哎，言语言的言，闲言上机。这样，还1分钟，还有没有要问的？我想先问一下。好，请说。这里有一段话说，看是否去做逆罪及异常体，这样子犯这么重的罪，会堕入大地狱。那这里又说不断。这是肯定众生都能成佛。好，先这样。好，因为各位浅显，我们的佛性不生不灭啊。那我们所做的善恶啊，它都有果报。那我们造了很大的罪业果报，我们要去接受，接受以后啊就没了，又恢复到原来了。只要你接受果报以后啊，就恢复到原来。所以我们要了解佛性啊，它不会消失掉，不会灭掉，它都在，佛性都在。那我们造了怎么恶啊，就是要去接受那一些果报。那果报很苦啊，你接受了以后，等于说你造的恶跟你接受很苦的果报两相已经抵消了，你回来就是自由身，你就可以再修正，可以成佛，你可以累积善。所以我们要了解佛性不生不灭啦，它不会灭，所以佛性是永远在啦。那我们行善行恶都要去接受行善呢，我们接受福报；行恶恶报。
都是要接受果报。那我们现在殊胜因缘，行善不要记得，不要接受福报。我要呢成仙做佛，我要坐在公桌上。坐在公桌上啊，就是要有德啦。你要深植德本。那个德啊，我们要种植在我们八识田中。我们八识田中都有德了，才可以坐在公桌上。所以天上无功德神，天上没有功德，你就不能当天上的神。超过1分钟了，我们下课。各位点老师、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大家好。不学占到天师德，老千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前贤给获学机会学讲。然后我们3个礼拜最后有讲一首这个句语，各位都还记得吗？有没有抄下来呢？了不了解意思啊？不要解说啊！或许把那个3个礼拜因为已经离下课只有5分钟了，所以比较匆匆忙。那我们把那个里面的含义那个是智贤禅师的悟道记，领悟道的记，智慧的智，然后贤一个门，底下一个木，智贤禅师。那智贤禅师的师父是灵佑和尚。灵佑和尚因为看到智贤的根气很好，所以要激发他的那个本性的妙智慧所以就跟他讲说你还没有这个出胞胎还不分别东西南北的时候讲一句来。那个智贤禅师听到以后就把以往所学的这个讲述了。可是就和尚都讲说不是不是那个意思到后来这个智贤禅师就请师父灵佑和尚来讲。那灵佑和尚说：“我讲是我的事跟你无关，你要讲你本身的还没有出胞胎的时候那个状态。”所以他就没办法回答，就收拾行李就离开他这个修道的这个地方，学到了这地方他说已经没办法了所以他就离开，就回去。那回去以后我们上次有讲，就是因为在吃那个杂草那个镰刀就是这个喷到一个小石头，然后去打到一颗籽，就发出那个声音结果他就在这一种状态他这一种状态稍微跟各位分析，就是他的师父灵佑和尚叫他这个还没有出胞胎之前讲一句就是要他这个万念都放下不要到凡尘来所学的来讲，那个没有用，那个都是因缘际会呈现的，都虚幻不实在。那还没有出胞胎那个就是本来的本分的所以他在那个万念放下的时候那个经过实际的去运作，结果他把所有学的那一些都全部烧掉。他说这个没有用，对我没有帮助所以他就已经放空那个心态。那接着他在那一种那个除杂草的时候听到那个石子一打到那个声音出来，小石头打到石子的那个声音就是因为这个声音促成他领悟了，所以才讲这个句语他说这个一击就忘手之这个一打击以后
就忘掉能知，那个能知的我相没有，所知的成相没有，所以就全部呢当下。我们前面有讲说，见性之人啊，言下悉见，那个就是言下的状态。那个言下，那个状态呢，就是我们了解说，凡尘的万象跟万事啊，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啊，缘散就灭，所以都虚幻不实在。所以呢，在那个全部呢，把那一些生灭的啊，全部都放下了。放下了以后啊，再剩下来的就是我们还没有出胞胎之前的状态。所以那个没有能知，也没有所知，已经回到了我们的真心了。所以问说即心即佛，我们说不可能即心即佛啊，因为我们是把凡尘在用的心呐，那一些世心、生灭的心呐，当成心。可是呢，即心即佛的心呐，就是这一个，万年都放下了，没有虚妄的那个心了，没有，全部呢，把那一些虚幻不实在都放下。放下以后啊，那个听到的那个当下，那一种灵明很奥妙的状态之下就是这个啊，这个就是我的本来面目啊，所以那个时候啊，就是领悟了，悟到寂，所以才讲这个寂领悟啊，这样各位了解意思吗？就是借着外缘，借着外缘，那一些呢在工作啊，都是外缘。然后呢，那个小石头打到那个石子，发出的声音，这个外缘呈现的，说就是啊，就是这个啊，所以他就回去赶快沐浴啊，洗澡，沐浴啊，换新的衣服，然后朝着那个灵佑和尚的那个方向，他就回拜。他说，假如啊，那个时候啊，师父跟我说。那绝对没有今天领悟的状态，就是因为不跟我说，才逼得我自己去体会，然后自己体会出来以后啊，那个很亲切啊，就是这个我们万年都放下了，放下，什么都放下了，那个放不下的那一个啊，没有能守，没有能知，没有所知。所以一急就忘所知了，所以那个讲就是已经到达了，到家了，到目的了，所以他讲，更不讲修知，不要再修了，已经到了，到达佛性本体了，更不讲修知，这样了解意思吗？知不知道？还有一点深所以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在凡尘的生活啊，看到的万象以及万事，全部呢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缘散就灭，都虚幻不实在。不要在不实在的那个现象之中啊，我们住相，我们住相的烦恼就产生了不要住相。所以呢，我们就在那一种全部万年都能够放下了，我们那个本性呈现的时候啊，我们就守住这个本体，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我们能够守住了，能够呢按照这个佛性本体发挥出来的般若妙智慧啊，来应对凡尘的万事万物，这样就不造业。不造业我们不受苦了，解脱了，是要自己努力的啦。所以那个那个悟道那个智贤禅师的悟道记前面两句就是这个意思。然后第三句呢，就是动容扬补录。动容就是我们这个容就是容貌，那我们容貌一动，历代的那个禅师他就用那个眼睛或是眉毛
或是嘴巴，用这个来表示道。问他呢什么是道，然后他的眼睛瞪着你看，那个就是道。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谁瞪着眼睛啊？是谁？我们不住相的话，是谁瞪着眼睛？是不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所以那个什么是道，就是用这样来表示啊，用眼睛瞪着你看，或是呢，他用有表情的把那个眉毛竖起来，竖起来以后就是这样，这个就是道。了解意思了吗？就是我们容貌会动，那个会动的就是我们佛性在指挥啦。那我们住相就见不到，住在形象，形象呢，我们人都是有那个美啊、丑啊，我们喜欢看不喜欢看的都有，住在形象就见不到了，不住形象，见到呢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所以动容已经呢我们容貌在动，然后养花养补入就是呢我们要发扬我们回到我们那个无极理天的这一条道路，就是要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回去所以我们要发扬这条回去的道路，动容养补入，这样了解吗？第四句呢，不堕呢消然机，不堕就是不堕入，消呢就是因缘，因为消有这个彼此消长，像我们白天一直过去晚上就来了，然后晚上呢一直过去白天就来了，彼此消长，所以我们不堕入那个因缘。那个消就是因缘，然呢就是自然，不堕入因缘跟自然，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的佛性它是超出因缘跟自然。各位浅显，那个黑板在抄的，我们等一下再抄。现在在解说你不听等一下那个在抄的，我们等一下抄还在，等一下还在。可是这个讲解的你现在没有听，等一下就过去了。我呢也不知道意思，然后抄这个以后我们就丧失了了解意思的机会。那意思重要知道意思重要，我们才能够有下手的地方。所以那个等一下抄没关系，黑板都在。我们只要拜托他不要擦掉下课都还在。对不对？所以不要急着抄，我们现在要急着听。不堕呢消然机，就是不堕入因缘跟自然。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的佛性本体它不属于因缘，也不属于自然。因缘呢都是有因有缘混合才呈现的，佛性不是这样。然后自然有自然的轨道，那佛性也不是这样，所以它很这个超然的超出呢相对待，所以呢我们不堕入，我们呢生活之中连我们的念头也不堕入因缘自然，那自然而然都是我们佛性本体生发，那佛性本体生发。就是般若妙智慧，那个般若妙智慧是从佛性本体出来。佛学第一次就讲，说我们凡心不放下，般若不会发生，一定要凡心都放下，凡尘的心都没有了，般若才有。般若是我们佛性本体生发，所以呢，般若妙智慧称为那个理智的智。然后我们的那个佛性本体就是理跟智能够合一理智一如。所以我们了解呢，我们要先有智慧。那要智慧之前我们要用方法把佛性启发。启发以后呢，
让我们久一点的时间啊，在佛性本体，然后呢，般若妙智慧就有。那有了以后啊，我们从般若妙智慧来帮助我们了解真理。那真理了解了，跟我们这个佛性本体啊，它可以啊理智一体合成为一呀。那我们开始呢，可以先把它呢分开。说呢，先呢这个智慧重要。有智了，我们就可以啊进入啊那个理，理跟智啊一体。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的佛性本体呀，不随言也不随自然，所以我们不堕入啊，萧然机，这个第4句。那么第5句呀，次次无踪迹，就是呢，我们要找我们佛性本体呀，不管你到哪里去找都找不到，找不到呢我们佛性本体，因为佛性本体没有形象，所以找不到，次次呢都没有踪迹呀，没得看，没有办法呢看到这个我们佛性的踪迹呀，没有办法看到。那么声色第6句呢，声色啊外微，就是呢听到了声音，看到了形象，那个色就是形象，我们听到了声音，看到了形象啊，那个都是在外面，外面的威仪呀，不属于佛性本体呀。所以我们了解说，声色啊外威，不属于啊佛性本体。然后呢，第7句，资方达道者啊，显演上上机。我们呢，所有资方就是呢东西南北，东南西南，东北西北，资方各个地方达道者，他已经领悟啊真理，领悟到道了。显演全部呢都说第8句啊，显演上上机，全部啊都在讲这个啊就是最上乘的法门，上等的根器呀，能够了解了，了解意思吗？知不知道？深不深呢？或许都讲过了，我们不了解就有一点深了，了解了以后就不会惊欠，所以呢就是要用心。所以我们借着那个古时候的这一些修道者，他悟道的方法以及他的经过，我们来了解，然后我们可以学，可以效法。这个呢是智贤禅师的悟道记。那或许呢就拜托呢我们那个超子讲师啊，又抄了一首那个张轴啊，那个轴秀才悟道记啊，因为这个从文字啊就比较容易了解它的意思啊。轴秀才跟这个智贤禅师啊，他们同辈分，时间呢大概在西元800年左右，都是呢六祖的后代，六祖的那个徒孙，就是从六祖啊顿教法门出来的。那到呢智贤禅师呢跟这个轴秀才，他们大概都是第6世，已经经过第6代了，一代的一代这样一直传下来，已经大概在第6代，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借着那个古时候这一些修禅宗的人的那个领悟啊，那个方式，这个现在就可以是要现在抄呢，还是下课再抄？下课抄对，这样才好啦。为什么？专心专心听讲所以我们了解这个轴秀才就是拜呢那个十双禅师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十双禅师呢，就是轴秀才的老师啦。那么他领悟了以后他就讲说光明急照遍河沙，凡圣呢寒林共一家，一念不生呢前体现，6根才动被云遮。然后呢这个欲断烦恼从真变，去向真如亦是行。然后呢随顺誓言就无挂碍，
最后呢，生死涅槃啊，等空法。念的对不对？有没有错啊？没有那或许呢来解说它的意思。这个光明啊，本来是要在那个急躁之后的，可是他因为当秀才，文章呢他很会写，所以把那个光明啊挪到前面来。那个急啊，就是我们佛性本体，不变之体呀，曰急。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啊，它不变，不变之体叫做急。然后随缘之用啊，叫做躁。随缘之用，佛性啊，随着缘来应用，叫做躁。所以呢，我们要了解到一躁了就光明了。所以光明放在前面啊，是不是有一点说，来斗病？急躁躁坑在后边，光明啊可以讨前。这个就是秀才的他的那个文思啊，他能够把那个运啊，做得很好，所以就光明急躁，遍河沙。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这个佛性本体呀，它本身啊发出光明。而且释迦牟尼佛形容说，我们佛性的那个光明啊，有100千个日夜。我们一个日夜就已经很亮了，对不对？我们那个佛性的光明啊，有100千个日夜，你看多么亮。可是我们现在佛都黑暗了，都没有光明，所以我们呢要除掉凡尘的所有生命。所有这些虚幻不实在的，我们呢都把它放下，让我们自己佛性本体产生光明。光明啊，一照了以后，遍那个遍呢就是充满，河沙一粒沙一个佛世界啦，然后遍整个无量无边的佛世界，所以叫遍河沙。这样了解意思吗？一粒沙一个佛世界，然后呢，所有的佛河沙呢，就是所有虚空的佛世界呀，全部都我们那佛性的光明啊，都遍照。所以叫光明急照啊，遍河沙。这样了解意思吗？说得很棒非常的好。竟然我们那个佛性本体呀，可以发出光明，然后呢，照遍整个佛世界，非常多的佛世界都全部照遍，所以叫遍河沙。然后凡圣寒灵共讲，凡人跟圣人啊，就是我们凡夫呢，跟佛菩萨，寒灵。含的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共一家，全部都一样的全部呢融入一体，到达无极啊，一体。所以凡圣呢含灵啊，共一家全部啊合在一起。那一念不生，只要我们能够呢万念放下，一念都生，全体呀佛性全体都呈现。全体现，所以或许在讲那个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啊，都有根据啊，非常多的这一些呢领悟者啊，之前的修道者啊，都跟我们讲，我们要有成就啊，一定要一念不生。各位有没有试验看看啊？让我们一念不生，有没有？容不容易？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他刚是我的呀，头脑是我的，我不生念就不生啊。有没有这样想啊？可能会试试看啊，就努力呀，在空闲的时候啊，你就试着看看，一念都不要让它产生，不要起心动念，看了我们能够支撑多久的时间？
看看可不可以24秒？可以的话24分。再可以的话我们再增加1个小时，1个小时啊，都不要起心动念。有没有那个勇气啊？想试试看？有没有？我们只要一念不生啊，全体的佛性啊，都呈现。我们整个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都呈现。我们佛性本体呀是如如不动的。之前啊我们有讲过借着那个照相机的原理呀，有没有听进去呀？有没有？就是我们在照相的时候啊，那个按快门啊不能动到镜头，动到镜头的时候啊，照出来影像模糊。所以我们呐，那个佛性也一样因为如如不动，所以我们从眼睛照出来形象啊，了了分明啊，都没有模糊了。那假如说佛性是局限在玄关的话，那我们玄关整个都在动啊，那整个影像都模糊了啊，我们看没有嘛，对不对？就可以体会说原来佛性是如如不动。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如如不动的真心佛性啊，是充塞整个宇宙虚空，超出太阳系啊，我们认知的太阳系啊还不宽广，是在宇宙的一个角度，它还有更宽广的佛世界，像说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啊，就不在太阳系里面。东方的那个阿次佛世界啊，也不在我们太阳系里面，所以很多佛世界啊，全部超出非常宽广那南方就是宝生佛，我们要了解到这一些都不在太阳系里面。那我们的佛性啊，竟然充满整个宇宙虚空超出太阳系。这么宽广，要知道我们的心啊，即心即佛的心啊，这么大，大不大？非常大。所以不是我们日常用的那心呐，那个心不会成佛的。一定要这个心，没有妄念的，都是真心的心，这个心就是佛了。它充塞整个宇宙虚空。所以我们了解真理以后，要不要再跟人家计较？要不要？这么宽广的心，我们来计较那么一小小点的事情啊，划不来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要认识真理，说原来我们佛性这么奥妙，这么宽广，可是我们都没有把它认识启发。现在我们研究了，是要认识我们佛性本体。我们求到了，上天已经认定了，你有成佛的资格。所以我们要努力修使自己成佛。成佛了以后可以千百亿化身。我们要到哪个佛世界就可以去要不要到沙佛世界来度化众生，我们也可以发愿。各位成佛了以后愿不愿意再来娑婆世界？愿力都很大要来做什么要来享受。是我们已经成佛了，然后看到娑婆世界还有很多苦难的众生在苦海里面沉溺，那我们也一样来度他。使他也成佛，也可以脱离这个苦海，所以我们在这个时期大开普度的时候赶快引进有缘人，我们周边的亲朋好友，只要他还没有求道，我们要想尽办法去度他求道，绝对不骗人的，可以成就的。佛学都讲民国63年那个时候，或许到南部来开法会来代班来参加法会，
然后呢，看到我们南部的前贤啊，年纪很大的，他们都没有念书了，不认识字，可是很努力啊，在厨房在这个挑菜啊，然后烧火啊、煮饭啊，然后炒菜啊，都忙得很高兴啊，那个脸上呢都挂着笑。他就问他们啊，说你们怎么肯这个牺牲奉献这个为大家服务啊？他说我们已经年岁这么大了，那从来也没有看过一口气不来，竟然可以生卵如绵。他说从来没有看过。各位有看过吗？有没有看过死人啊？死人是硬邦邦还是软绵绵呢？看到道经的话就是软绵绵的看到没有求到呢，就是硬邦邦啊。所以这么明显的效应给我们看，所以告诉我们，我们所求的道绝对是真，不骗人的。然后只要肯努力修啊，可以成佛的。有没有信心成佛啊？我们了解性理心法，明心见性了以后啊，就可以因为呢，历代的仙佛啊，都是从心性修成，没有从事相、事情形象修不成的，那个都是帮助我们了业的。我们业障六道轮回太久，业障很多，所以呢，帮助我们把那一些业障能够了掉，了掉了以后啊，没有障碍我们就容易进入真理世界。所以各位贤贤，当你这个有空闲的时候啊，把那个经书一摊开了，会不会打瞌睡啊？会不会？很多贤贤我都跟后学说，就奇怪看别的书还可以只要是经书一打开了，这个眼睛就很涩，然后很想睡啊。各位知道原因吗？知不知道？就是障碍，我们的障碍。所以一些冤亲他要来讨债，最好你都不要修道，你住在凡尘早晚都可以遇到你，早晚一定能讨得到这个债务。假如说你一回天了那我要向谁要啊？所以你最好不要看经书，你一看了你就回天去了，我要不到债了，所以他不让你看，就让你昏欲睡。所以经书不看都很好，精神很好，一看了就打瞌睡了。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自己要累积要行善，累积那个善，让你这个善能够生根，善根呢要让它成熟，善根成熟了才可以遇到上乘佛法。遇到上乘佛法的时候啊，我们才坐得住。各位前人坐得住吗？可不可以坐得住啊？表示我们的根系都还不错，还可以坐得住。这个性理心法呢，本来就是很深涩的。你坐得住呢，就是有心追求，然后善根也够，那也接近成熟。所以对上乘佛法都能够去体会进入。所以呢，我们又回到了这个张周秀才的这个悟道记，说只要我们都一念不生全部的佛性本体呈现，一念不生全体现，然后呢六根才动被云遮这个六根就是我们说说看。因为第一次的时候我们都会这个把那个六根六尘都混在一起，所以呢我们要加深印象。
六根呢就是我们眼耳鼻舌身意，我们呢只要六根一动了，然后我们的佛性就不见，所以呢佛性就被云遮了。因为那个佛性本体就好像太阳，那个光明非常的强。那我们六根动呢，这个中间就有乌云了。那个我们妙智慧在上面我们人在下面，被乌云遮住了，所以没有妙智慧，然后佛性也不呈现的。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我们六根就不要动，不要起心动念。我们六根呢就对六尘产生六识，那个心都是生灭，生灭的心，我们认识的心都是生灭，生灭不要用，假的不真不要用，我们用的很习惯了，对不对？那现在呢慢慢的把它转移。说不要用六根，用我们的正念。正念知道吗？什么叫正念？什么叫正念？我无是唔怕讲，没有念头了。我们都没有念头的时候叫做正念。正念就是没有念头，有念头呢，就叫邪念。妄念都已经呢跟身体不符合了，所以我们呢正念就是没有念头，全部都没有念头就是正念。正念的时候可以发出呢佛知佛见，佛的知见就可以整个呈现，就是佛的知见。我们每一位呢都是佛，那佛的知见，佛就在我们身上。可以发出呢佛的知见，那我们用六根呢都是众生的知见那我们呢用了很久了，很习惯了，现在呢要改过来发出呢佛的知见，从本性呢发出来就是佛的知见，所以呢六根不要动六根才动就被云遮了就不见佛性了。然后呢，断除烦恼，从增变。那个张周秀才呢，他就讲说我们呢，要断除烦恼。这个烦恼我们就是要了解到，从我们的佛性本体生发出来。从佛性本体我们的念头全部都是从佛性本体生发。因为佛性本体才能够生发念头，不是佛性本体的话，没办法产生念头。所以呢，那个生发念头就是佛性本体。那我们呢，就是呢，要来断除烦恼，就是呢，不认识这个真理，以为呢，所有一个实在的那个体是烦恼。那我们从真理的角度来看，我们生发的那个念头里面，让我们烦恼能生发那个念头那个佛性本体，我们了解就已经菩提了。所以六祖就讲，烦恼即是菩提。是站在我们能够生发的那个角度来说，我们生发念头那个角度。所以呢，我们生发出来的一些这个事相，然后呢，让我们烦恼，那我们要把它断掉，这样呢就重增病，又呢增加一重病，病又增加了，就是增加呢念头越多了，我们又要呢生念头来断，对不对？断烦恼要不要生念头来断要不要？要不要？对要生念头才会断掉前面烦恼，所以这样呢就重增病了，又增加呢一重的病。所以呢要了解说，烦恼即是菩提。那在这边呢，或许呢，涉到这个提起，
说假如啊，我们进入烦恼的内容，已经在烦恼了，那个烦恼不是菩提哦，哦，那个烦恼是恶法，善恶那个恶，哦，恶法，它会害我们造业，然后呢，使我们受苦，这样了解吗？哦，不要进入啊烦恼的内容，烦恼的内容啊，那个不是菩提。而是能够生发烦恼的那个才是菩提，这样可以互变的吗？可不可以？有没有信心啊？哦，你看这细声，有啦，去看卖啦，就是还没有把握了哦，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说哦，从真理的角度啊来认识哦，烦恼啊，那个生发烦恼的，就是佛性本体，就是菩提了。我们呢，不要呢再增加念头来，说要断烦恼，所以呢，断除烦恼啊，从生变，这样了解意思了吗？怎么那么小声呢？没有信心嘛？接着呢，去向那个去啊，就是往。往呢往我们要往真如的那个方向，那个目标，去向真如啊，意是邪。为什么呢？卓秀才会这样讲，因为我们本身啊，本体呀，现在就已经在真如了。那已经在了，我们还要再去向真如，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我们已经是了当下，当下呢，就是像那个石头打到那个直直的那个声音，咚，当下就是真如啦，就是佛性本体啦，已经是了，不要再呢，去向，不要再去向真如，这样了解吗？所以呢，这个卓秀才会讲，说去向真如啊，意是邪，已经本来正了，被我们呢，又增加了以后啊，就是头上啊又安一个头，是不是多了？所以本来是正，被我们一做了就变不正的歪的，所以意是邪啊。然后呢，随顺誓言。这个很重要，我们随顺的完成，完成的一些因缘，我们随顺的誓言就可以无挂碍。随顺誓言，各位浅显，要随顺不是要攀缘攀缘跟顺缘各位可以分得清吗？可不可以？我们心里面有一个目标，希望对方达到，那个就叫攀缘，这样了解吗？我们希望他呢按照我们的意识来做，那个叫攀缘。那攀缘的话没完没了，所以要随顺，随顺的这个誓言就无挂碍。可是我们呢因为那个攀缘习惯了，都会不知不觉走入那个攀缘，攀缘呢就有挂碍，所以呢，我们呢这个修道不可以养宠物了。各位有养宠物吗？猫啊、狗啊，它不能养的修道人不能养宠物，要专心专心修道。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修正出来，这个才是目标。那个宠物会使我们温馨，而且那个叫攀缘。以后呢，你还要再转世来度它。你只要养了宠物你就要照顾它，你要再来度它。它只要说还没有转世当人那你还要再等。所以呢，这个释迦牟尼佛呢，就把我们呢，这个身外物拼除的一干二净，
要呢我们努力的朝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呀来修持，这样呢一定成佛了，就是很专注。那身外物啊会使我们分心，我们心啊就会分散。那心一分散啊，不容易集中，所以效果就不容易呈现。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原来修道就是要专心，专一就可以成了。知得一呢，就是万事毕。所以我们呢，要专心修道，完成呢最好的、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所以使它能够有主宰的力量，可以主宰我们身心。这个就是重要，我们努力的目标方向。所以可以主宰自己的身心吗？可不可以？都可以的。自己的身在做什么，自己的心在想什么，都可以自己主宰，可不可以？可以的程度很高的那个可以彻底的指挥身心那个是然后已经可以撇除尘垢，凡尘的污垢都可以撇除了，已经进入很理想的状态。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都是要自己本身努力的所以随顺誓言无挂碍，生死涅槃涅槃本空华那个涅槃生死跟生死涅槃，我们了解它是互相对待的，因为我们有生死，所以才要涅槃追求涅槃。涅槃呢就是不生不灭那生死就是生灭。所以我们了解了说，因为有生灭，我们才追求不生不灭。那假如说我们已经回到了那个真心那个刚才我们讲那个一即忘所知那一个状态，那个真心状态，生死跟涅槃都不要了生死涅槃等就是平等了。空华，空中的花，空中的花知道吗？有没有看过？各位先生有没有看过空中的花？有没有所以我们了解到这个释迦牟尼佛讲经呢最喜欢引用的就是空华，空中的花。那我们要见到这个空中的花，或许有试验过了，就是蹲下来，蹲在地上5分钟，然后快速的站起来，你就可以看到空华。这样的意思了吗？就是那个啦，那个明明没有，可是我看到我们台湾话就讲满地钻金条，要杀不断掉，就是那个啦所以我们了解那个就是空华，空中的花所以生死涅槃都是空中的花虚幻不实在实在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呢，这个是这个张卓秀才的悟道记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那我们呢就这个开始讲这个六祖坛经第2品，对不对？这个般若，般若品第2。般若就是我们的本性所具备的那个妙智慧妙智慧般若。本来呢这个5867口音转那个是在后面比较后面，我们六祖坛经的比较后面。可是呢，要为了使大家能够进一步的
马上就能够进入状况修道，所以呢，我们把它提前来收，好不好？好，收5、8、6、7狗音转，哦，5、8、5啊，1、2、3是5的5、8，哦，5、8、6、7狗音转，狗因果的因哦，因果的那两个字啊，狗因，因果狗因呐。5、8、6、7啊，狗音转。我们从这一句话里面啊，我们可以来先知道我们怎么修。那个5啊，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5个。5、8呢，就是阿赖耶识。那个这个5、8、6、7啊，就是我们的八识。八识知道吗？眼识、耳识、鼻识、舌识、身识、意识，末那识呢，阿赖耶识，八识，知道吗？都有学过吗？有可能都有学过，只是我们没有把它记下，都呢了解，只是不透彻而已，所以呢，我们了解说5啊。就是前面的眼、耳、鼻、舌、身5个，然后8呢就是阿赖耶识，那6呢就是意识，7呢就是末那识，那5、8呢就属于果，6、7啊就属于因，果因转，这样了解了吗？了解以后再来解说它的内容。5、8、6、7啊，果因转。5跟8呢是果，那我们呢下手的地方啊，这个果转不动了。比如说我们现在坐这边，他说呢要到这个车站买票，我们这边呢算因地，然后呢要到车站的地方算果地啊。那你现在在因地啊买不到车票，一定呢要走到车站去才可以买到车票，所以那个5、8是果，6、7啊是因，所以我们呢下手的地方啊要从因下手，就是要从第6、第7，这2个呢下手。那因为我们要把这个8识啊转成4智，4个智慧啊。第6呢，那个意识啊，要把它转成妙观察智。第6的意识啊，我们不用，我们用妙观察智。那第7呢，那个末那识啊，我们也不用，把它转成平等性智。那前面的眼、耳、鼻、舌、身啊，就转成成所作智。那第8的那个阿赖耶识啊，转成大圆镜智，就是8识啊，转成4个智慧。因为识啊，我们了解是生灭的，然后智啊，不生不灭。那我们呢，把我们8识啊，这个生灭的转成不生不灭的4智。第一呢，先从那个意啊，就是我们生活之中最时常用的那个意，我们意呢不要用我们用妙观察智。那六祖呢就讲说妙观察智啊，见非功，见到呢非有为功用。那既然是非有为，就是无为，那无为就是佛性本体，所以妙观察智啊，就可以见到佛性本体，妙观察智，所以又叫做始觉智，开始觉悟的智慧，开始觉悟的始觉智啊。然后我们来关照佛性本体，叫做本觉理，本觉就是佛性本体，它属于离体的离。那我们用始觉智啊来关照本觉理，然后何以大觉而成究竟觉？究竟觉就是佛口味那大觉就是我们那个佛性已经充塞
整个宇宙虚空。所以我们从这个妙观察智入手，这样各位会了吗？从妙观察智啊，就是不要用智慧，用我们不要用我们的意识啦，那个第六个意识，我们用意识呢，都是啊我们直观很强的，那个自我意识，那个是实以生灭的，那我们不要用，我们用妙观察，就是呢来观察凡尘的所有现象，所有事情都是因缘际会啊才呈现。演技得生啊，演善就美。都呢不实在，虚幻不实在。这个叫做妙观察智。那我们有这个智慧了，知道凡尘的万象万事啊都是假的。那既然都是假的，我们就不住相，就已经呢可以离相。一离相了以后啊，就可以进入啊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了。我们之所以没办法进入啊，就是住相。各位住不住相啊？住不住相？看到好的形象啊，喜不喜欢看啊？喜欢看。看到不好的赶快避开，对不对？所以这个呢，都是我们的习惯性。那佛性里面没有了，没有这一些喜欢讨厌的，所以没有分别心。我们的佛性里面啊，没有分别心，所以我们就是要努力呀，从真理呀来了解说为什么可以呀没有分别心，就是因为走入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所以可以没有分别心。只要到达没有分别心啊，就成佛了。那我们要入手啊，就是要关照凡尘的万象万事怎么来的，怎么形成的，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美，缘散就灭，这一些都虚幻实在。那我们在虚幻实在的形象上面不要住，不是说把它灭掉，不用灭，只要不住就可以，不住相就可以。我们一离相了，我们就可以啊，走入佛性本体，就离相。所以我们了解说，还是要自己努力呀，所以呢，从第六个意识啊，转成妙观察智。这样知道了吗？然后呢，我们把那个第七呀，第七呢那个末那识叫做意根，第六是意识，那第七呀就是意根，意的根本啊就是第七呀，所以我们只要皱起眉头在想，那个都是在用第七识啊。各位有没有？皱起眉头在想事情的时候，有没有？那个时候我们已经用到第七识，就是很深沉的，恒审思量，那个就是呢，末那识第七呀，第七识，也就是潜意识啊。所以这个潜意识啊，已经存潜在我们的那个佛性啊，那个本体已经进入了，所以我们只要呢这个立了千口烧了我们都看到千口宝一升天啊。晚上睡觉的时候做梦都不敢吃分的啦，对不对？那个就是已经进入了潜意识，很深的那个意识啊，都很坚持，不可以，我不可以吃分的。各位有没有经验呐？所以呢，这个叫做已经深入了。那我们在修道只要肯用这个嘞，那个很深的那个潜意识啊，一定可以成道，绝对可以成就了。我们那个力道我们的潜力呀无量无边，发挥出来非常的大。然后我们要把它启发发挥我们的潜力。所以呢了解说呢，我们把那个末那识啊
转成平等性质。平等性就是完全都是平等。虽然他的外表形象以及他的职业工作都千差万别，可是我们佛性都一样，佛性都平等。上至总统下面是流浪汉，佛性都平等的。那呈现的现象是他的果报。当总统有总统的果报，就是累世在利益众生，对众生都有利益，所以他可以当总统。那流浪汉就是往世照顾自身都照顾得不好，所以就当流浪汉了，没有办法在社会跟人家平起平坐，都是果报的呈现那些都虚幻不实在的，所以我们就是要见到平等，在差别之中见平等，差别就是形象，平等就是佛性，佛性都是平等，佛的佛性跟众生的佛性都一样，没有大小，没有分别，所以我们了解要把那个莫那识就是我们的意根转成平等性质。那我们的因已经转了这个6、7就是因，然后我们再来转前面的5、8，先从那个5开始转，眼耳鼻舌身那个5然后我们用妙观察智跟平等性智来指挥前面的眼耳鼻舌身。这样会吗？我们现在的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谁在指挥？谁在指挥？假如说是佛性指挥，那就太理想了。为什么？因为都不是的。什么人在指挥？他自己在指挥。眼睛眼睛他自己有喜欢看的。耳朵耳朵有自己喜欢听的，鼻子有喜欢闻的气味，嘴巴有喜欢吃的东西身体有喜欢摸的那一种触接触，所以自己发出意念，自己喜欢，有没有发现？尤其我们坤道。假如说经过那个服装店，会不会看里面那个橱窗的服装？会不会？那个时候谁在指挥是不是眼睛在指挥？看一看里面有没有我刚好很适合穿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的感官它自己会当家就是因为他当家，所以才造业，造了很多的罪业，然后一口气不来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全部都不负责任，全部都走开了，要谁来收拾佛性要来收拾，所以佛性很委屈平常都指挥不动，叫你卖看那个呗。不是这样所以各位先贤，不要说眼睛不会自己有主动不当家做主，那才真的很奇怪当我们遇到很喜欢看的时候，你就指挥说那个都是假的，不要看，成功了。这样会不会？想不想做？真的吗？那真的修道就很标准了这个眼就不乱视了，眼睛都会听佛性的话，那佛性就很安慰了那接下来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全部都不要当家给佛性当家那个最理想我们修道就是要这样，
要佛性当家，时时刻刻呢都请佛性出来当家，这样会吗？会不会很困难？很容易，对不对？都讲佛性的为的哦。记得哦，各位都在这边哦，已经答应了成了哦，已经发出说会，我一定要佛性当家，那出去的时候，这个一下了课一出去了以后，马上要兑现，这个当你这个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在自己要当家做主的时候，你就要跟他讲，不可以。听佛性的话，修到绝对成的啦。那我们呢，在这个第6季期已经呢转成妙观察智平等性质的时候来指挥前面眼耳鼻舌身你按照我的命令你去做，所以叫成手作智。完成我的命令，你去做，成手做，成手做的智慧，然后呢，已经呢都全部听话了，那最后就剩下第8呢就是阿赖耶识。那阿赖耶识它是含藏识我们也有这个研究过，含藏万象万事，全部都含藏在第8识。然后我们呢就把第8识转成大圆镜智，就像呢我们这个这个整个脸就变成一个圆镜子啦，我们照镜子那个镜子，事来呢得呈现，事气不留，事来则应事气得尽，大圆镜智那大圆镜智我们要了解到就是我们不容易做到。我们一看到形象都会进入内心，然后产生分别，对不对？那以后呢，我们就是要当一个大圆镜，来了你就来，去你就去，我都不影响。这样很理想都已经到达了我们修道要求的状态，大圆镜智。因为呢，我们在讲这个般若品之前先能让我们了解说，我们在日常生活之中应该怎么样马上可以入手，马上可以去修的、去改的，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让我们的感官不要当家。最困难就是这个了，因为感官的当家已经很久。我们6道轮回已经很久，所以他当家的那个时间非常久。那一下子我们把前面全部都剥夺了，不给他当家，他会反扑了，会不会？会反扑而且那个反扑的力道很强，既得利益我们那个感官叫做既得利益。那现在呢，不给他当家我爱看你拢无爱看，我爱听无爱听，我爱讲无爱讲，会怎么样？我们台湾话讲抓狂会会抓狂所以呢，我们在修的时候就要循序渐进，先呢要妥协啦，先呢给感官一半的权利。然后我们佛性一半的权利，一半一半，这个分别当家，这样会不会？现在这个新盖的那一些房子里面都整理得很干净，所以呢，到大门口以后就要脱鞋子，然后穿拖鞋，所以那个告诉我们先妥协各位有没有妥协有没有？人家里面已经整理很干净了，你连鞋子都穿进去，有没有有那么没有礼貌。所以那个是告诉我们我们在修道先学这个妥协给感官
也一下子不要说把前病全部都去掉，给他一半，跟他商量，我们的佛性呢跟他商量，说你这个一半那个不好了，像我们眼睛啊，这个喜欢看那个色情片，那个 A 片，那个不好，你修10年看了5分钟的画功啊，所以那个不要看，所以感官呢，他也会偏忘，那佛性呢要坚持，说不要看，才不会污染我们心灵，心灵不要受到污染，然后耳鼻舌身一样，都呢先跟他妥协一半一半，然后呢我们尽量的朝着理想的佛性呢全部当家，为目标，这样会吗？会不会？所以呢，讲这个5867口音转，让我们能够在日常生活就可以修了，不会说一直只有讲理论，他不知道怎么做了，那样就不实际了。所以呢，我们回到了这个般若品，第二，次日就是隔天呢，唯识君请益，就是唯识君他呢又要请六祖呢来回答一些问题，那么六祖师生作告大众曰，总净经念这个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六祖呢就跟大家讲，说呢要总净清净我们的心，我们的念，让我们的心清净，让念也清净，然后呢来进入摩诃般若波罗蜜多，这个摩诃底下呢六祖都会解说了，摩诃就是我们刚才讲的那个净虚空遍法界，叫做摩诃大，非常的大，很广泛，超出呢我们太阳系不只有我们这个太阳系里面的运转，甚至呢超出整个宇宙虚空，那叫做摩诃，非常的大，般若呢就是妙智慧。各位浅显，这个般若有时候直接就用到佛性本体我们佛性本体也叫做离体，道理的体离体，那离体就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呢就是了解说，摩诃有时候讲妙智慧那有时候就直接讲佛性本体。所以我们用非常大的那个妙智慧来到达波罗蜜多。波罗蜜多就是清净的彼岸，因为呢我们都讲完全是苦海，那既然是苦海要有那个彼岸清净的彼岸，让我们能够上到清净的彼岸，所以呢他的意思就是已经回到家了，很温暖的，我们都回到了我们的本位每一位众生都是佛，都已经回到佛的本位，已经都是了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它的含义就是要我们来追求我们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可以充塞整个宇宙虚空。那么复云六祖呢又讲善知识菩提般若之智世人呢本自有之这个善知识、善知、善事我们呢就是呢善知真心、善事佛性，这样可以知道真心了吗？即心即佛那个心是真心不是我们的世心因为世心是生灭，是妄心，说那个不会成佛，一定要真心所以呢我们要善知善事认识佛性，认识佛性以后我们呢才会着重凡人呢不认识佛性着重在身体
佛性呢没有形象，他就呢忽视了，不看重它，我们呢已经了解说有，虽然没有形象，可是它有一个体在，有一个本体在，那我们要把本体整个都修正出来，我们能够证了，就是成佛了，所以成佛不是很困难，是看我们有没有心想要成就，有的话，我们努力研究，去做去实践就可以，到达。菩提般若，那个菩提啊，就是觉，那个般若啊，我们呢那个佛性的妙智慧啊，那个菩提般若是智啊，那个智慧妙智慧啊，世人本自有之。我们凡人每个众生呢本来都有这个般若妙智慧。我们看文字啊，就是般若，可是呢，我们就按照梵文呢，因为般若的意思非常多了，不把它翻成中文。那翻成中文的话呢，最接近就是妙智慧。用智慧啊，我们会落入聪明，聪明不是般若，所以呢加一个妙，妙智慧，就是般若。那么此言心迷不能自悟，那个言就是因为，此因为呢我们心迷呀，不能够自己领悟，自己有真心佛性，自己没有办法知道，真心佛性有妙智慧，不知道。虚假大善之事啊，示导见现，那个假就借着，需要借着呢那个大善之事啊，大善之事呢，本来就是讲佛的意思啦，佛就是大善之事，所以我们要知道呢，这个佛他可以引导众生成佛。所以他有资格来引导，因为他走过了，走过的道路然后来引导我们后人来走，这样都正确，可以成就。所以呢，要借着大善之事来示导，开示教导，让我们都能够见性。所以前贤见性了没有啊？有没有啊？都不敢肯定对自己都没有信心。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儒家仁义礼智信，信是基中，对不对？然后统事端，仁义礼智，然后兼万善。那我们也说，信为道源功德母，长养一切知善根，所以信非常重要。那么这个信不是我们要去相信外面的事物，不是，是相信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各位相不相信相信。启发的美要真的做我们在研究心理心法，我们实际的去做万年都放下，放下又放下，那个我们放不下的就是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所以就是要见这个啦，这样知道吗？不是很容易吗？太容易了，我们就会怀疑不可能吗？是这样吗？各位先生，真理容不得怀疑，本来已经是了，可是你一怀疑就不是了。只要你怀疑那佛性不生不灭就变生灭，这样了解吗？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只要你怀疑，也就是不相信，不相信就颠倒，颠倒不生不灭变生灭，那变生灭就不是了，不是我们要去追求的。奥不奥妙？很奥妙
所以我们要了解到心啊很重要，一定呢要相信自己。那相信我们啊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就在我们身上，肯相信吗？要救自己哦，因为救自己啊才能够救人，自己都还没救的时候啊，要想去度人啊，要度到哪里去呀？所以我们啊自己啊已经有十足的信心啊，那个很重要。我们引导别人走啊，才会走得很正确。不会呢犹豫啊，也不会恍惚，都正确的引导人家能够成仙受佛。所以我们呢一定要自己努力。当知呢，与人智人啊，佛性啊，本无差别。我们要知道呢，那个呢，与人，就是比较笨的，那个智人啊，比较聪明的，佛性呢，本来就没有差别啦。这个笨的跟不笨啊，那个都是我们自己呀，障碍。假如说呢，我们比较笨的话，是自己障碍自己。我们有一些障碍障去了，有烦恼障，有业障，有报障，这一些呢三障，障碍我们的，所以我们呢有一些就不通达，不了解。那我们呢，要自己清醒。只要我们清醒了，肯按照呢，我们所研究的这样观念都放下，一念不生。进入我们呢本来面目了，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整个呈现。那整个呈现呢，我们把它守住了，这个叫守真常，然后去生灭，把生灭去掉，守真常，常光就可以现前。常光一现前以后根尘世心就消落了。那个时候我们就一定可以成就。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这个佛性都一样的，智人跟愚人都一样的，只言迷悟不同，只因为这个迷悟不一样，迷了这个佛就是众生悟了众生都是佛了，迷悟不同而已。所以我们要呢，这个机智在悟不要机智在迷。不要迷昧了，一迷昧了，我们害自己受苦。那么所以有语有智，迷悟不同就有这个分别了语跟智。那么五经为说呢，摩诃般若波罗蜜法，六祖呢就是要讲摩诃般若波罗蜜法，属如人呢各得智慧。就是使大家呢都能够得到智慧，智心谛听，所以那个智心那个智很重要，我们呢不要丧志，那个智我们就是追求成佛，那个智不要丧失掉，所以我们了解这个智心很重要，就是专一不要有成见，我们有成见的话呢，再来听呢。这个讲经说法，再看经书都没有用，因为我们会自己产生障碍，所以不要有成见，我们害自己最惨的就是成见，就是主观意识我们主观意识太强了，就是害我们自己，所以我们呢不要有，所以这个自心呢谛听，无畏呢汝说，这个六祖说自心谛听的时候，才要讲。那假如说呢不自心谛听呢，就不说了。善知识世人呢终日口念般若，不是呢自信般若。说我们呢这个凡人整天终日整天呢口念般若，这个嘴巴呢都在讲。
般若。可是呢，不认识自性般若，因为凡人都是用生灭心呐，生灭心的话见不到般若，一定呢要把生灭心放下，全部生灭心都放下了，才可以见到般若。所以这个很重要我们要了解说嘴巴念也没有用一定要实际做，把我们日常用的事心都能够放下，然后呢般若就会呈现。犹如呢收食不饱这个食是要实际吃我们收的话说我们都在这个满汉全席的那个餐桌前我们在吃满汉全席，我们一直收肚子不会饱了收食不饱，只有用讲的那个各位就是要了解到一定要实际的实践。那我们修道的实践就是要真的关照一定要关照关照呢，我们刚才有先说就是把第六的那个意识变成妙观察智那个就已经始觉知在关照了。那关照呢，本觉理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使这个智跟理能够合在一起然后完成呢整个尽虚空遍法界合以大觉而成究竟觉就是成佛了所以呢我们呢一定呢要走入那个实修的阶段。口但呢说空万劫不得见性所以这个嘴巴在讲空所以我们知道呢，我们把佛性启发了，那这个空我们这个空间都是真空。那假如说我们没有启发佛性，把佛性极限在身上，那外面这个空是顽空。各位，这个顽空呢跟真空能够分辨吗？可不可以？真空呢就是空中不空，有佛性在。顽空呢就是空中什么都没有，这样知道吗？那我们了解佛性，把佛性启发了，这个时候这个空呢是真空，就是空中有佛性在。那假如说我们不了解，把佛性极限在身上，那外面这个空就变顽空了，它什么都没有。这样了解吗？差别很大，对不对？我们呢已经呢把佛性一启发了以后，不管呢是我们眼看呢耳朵听鼻子闻身体触摸的，全部呢都是我们佛性的功能作用。所以呢这个时候假如说我们看得很远的景象你看的都能够了了分明，就是有你的佛性在，所以这个空间就有佛性在。像我们看到那个荧幕，那我们呢就了解到看的影像都很清晰，就是有我们的佛性在，然后整个呈现让我们知道。这样了解吗？差别很大，对不对？我们启发佛性了以后，佛性呢充在整个宇宙虚空，我们已经呢在整个空间全部呢都是佛性。那我们的习惯性来说呢，不是这样都把它极限在身上，所以就很窄了。极限在身上的话，那这个空间就完空了。那我们也讲过这个空间里面有水火风土，有没有听进去为什么有水火风土？色跟空不二这个空中呢，它有水火风土，那水火风土就是天地的元素
所有呢，我们万象都是所有风土积聚在一起现象积聚才呈现，完成万象是这样。然后我们身体也是，身体也是所有风土，众缘际会借我们用，我们都要还给天地的啦。所以身体是假的，不真。不要呢住在个身相，我们住在身相，见不到如来。所以只要我们不住相的，就可以见到如来。所以了解说，这个空间里面它有水有风土，水就是我们用冷气机、用磁石机就可以把水集中，我们就看到了。那个火就是热度。我们为什么都穿短袖？就是因为有热度，那个就是火。那风呢更容易只要我们一手不动，一手在动，风就知道了。那个土就是呢从那个太阳光呢从空气里面照进来，我们可以看到呢灰尘。那个微尘我们了解到就是土分散，土一分散就变微尘。一集中呢，就变土了。所以空中有水火风土，那所有风土就是色，空中呢就是空，所以色空不二合在一起，这样了解吗？我们呢最不容易了解就是这个了。为什么色空会不二？色空是空怎么会合在一起？那这样我们就知道了，原来真的是合在一起，这样了解吗？所以呢，一定要研究，研究你才会知道，不研究你不知道。剩下半个小时，各位先生，半个小时要做什么？发问，给各位呢问问题。要问呢，请你拿麦克风，把问题呢让大家听到，引导我们走路的，那个就呢不在这一种特殊的，这一种这个戒佛的戒律里面。那我们了解说呢，这个亲亲而人民爱物那个呢是发挥我们那个博爱的精神。那博爱的精神就是希望所有众生都能够成佛。那我们假如说，养宠物养宠物的心那个心态，就是已经我们有这个闲暇的时间，然后金钱又够，让我们心可以就是去养这一些宠物，不是因为我们要了解到。不是说绝对不可以啦，只是说最理想的状态是不要，不要你再攀岩，因为我们攀岩太苦的是我们自己。假如说你觉得说，是能够呢亲亲人民爱物爱到所有的动物，那我们这个社会上的流浪狗真的多了。那个你全部把它收来养真的是很大的负担，又很麻烦。那以后你又要负责，那个就是种比较远的佛音那一些流浪狗你把它们收归，然后全部都把它养，你就是要负责以后他们转世为人的时候，你来度化他们。求道来修道，然后成佛。那个呢，花心因为你爱物爱所有的这一些动物那都是可以的。那假如说我们自己要成就的话，那就尽量拼除所有的身外物，这样呢，修道就很专注了，很容易成就。所以我们呢，再回过头来看真理就是从无极。一本呢善于万施，那这个所有的物都是我们真心佛性，没有分别的，是从我们的真心佛性呈现。所有的物都是真心佛性，所以不用分别。这样了解意思吗？可以了吗？还有没有？
因为我们刚没有几个礼拜上课了，可能各位都会有一种不好意思问，要了解你那个认为说这欠刚好问都没有关系啊，因为越问的话大家的进步越快，所以像上个礼拜不是问说即心即火嘛，不是说听2个小时没有办法成佛嘛。我们有没有得到答案？根气够像六祖啊，他2个小时都不用听，他就可以成佛了，对不对？那我们觉得自己的根气够，那2个小时也可以啊。那觉得说还不行，还不了解，那就还要再来坐着，坐着再研究，再熏习。那即心即佛的心啊，就是真心，真心就是佛了。那个名称虽然是心啊，可是已经是佛了。可是我们日常在用的心啊，那个是生昧，那个是妄，不真，不是那个心。那我们又知道了。没有问的话，我们还不知道说心有差别，而且差别还很大。那再问说这个祖先呢，拜那个树的都无杯啦，拜车的拢有杯啦。那我们要了解到这个不执着呢，就不会当鬼啦。鬼都会执着，那他已经造了业在地里面受苦了。我们不要增加他的业障，所以呢，我们不要搬那一些分的东西，因为增加他的罪业，他会越来越苦。所以我们孝顺变成不孝，你害他受苦越久，越大。那我们呢都用事实来谈，就是循循善诱，引导他呢走向善的方向。所以这个问出来也给我们答案了啦。就是很好。你真的这样就叫孝。那你一直要增加他的罪业，那个叫孝吗？就不是了。还有没有？好，请说。你会把那个偏和沙还是片和沙？片。双人字边。那个片，遍地的遍还是边？片，那个双人，不是单人啊，是双人。对，各位能够看到讲出来就很重要。双人，对，这样就对了。或许没有看，还没有转过去看。所以片，刚才在解说也是啊，普遍。让我们的那个光明，佛性的光明，普遍整个宇宙虚空，尽虚空遍法界都是佛性的光明，遍一粒沙一个佛世界。普遍的并不是那个错字一个走字边2个是同样的意思。这个遍也一样，就是普遍的意思。这个还好有问不然或许都不知道已经写出来已经错了。还有没有？好，请说。我来请问上次上课第15页那边有一句那就是五指上边6指以后，他也讲一句善自护业，广度有情，求护家人变乱。这一期或许懂了，在接下来那期后你就有一个知道。第5页南下走，因地果还真，无形亦无性亦无生。或许要请问这个15页的那个最后，15页的那个最后那一段，对不对？那个有情就是有情事，
有情势啊，就是我们人以及动物里打它的话它会知道痛，饿了也会叫，它有情势啊。那有情来下走，就是呢这一些有情势的，我们把它播种，播那个佛的种子，有情来下走，这个因地啊。因地呢，就是我们播种，我们播种什么样的种子啊，它就生长啊什么样的果实，那个因地啊果还生，然后无情啊亦无种，那个无情啊就像那个树石头那个都无情啊，那无情的话它不能接受佛的种子。所以呢，无情啊，亦无种，无性啊，亦无生，它没有性，也不能够产生那个佛的那一种果味出来，就是这个意思啦。导致那个善知护念啊，那个护就很重要。像我们呢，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啊，然后呈现啊。呈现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已经能够了解了、知道了，然后我们就要护，那个就是护了，要护保护，保护，然后呢那个念有的会用那个词啊，受持的那个词，护持。假如说呢，用词的话，就是把它拿出来用，把我们那个不生不灭拿出来用。那用念的话，护念，那个念就是正念，就是没有念头了。那没有念头我们就是呢要了解到，没有念头就是正念，那我们要保护啊我们的正念，使我们的正念啊时时刻刻都在。在的话呢，就是佛知佛见。佛的知见，那假如说我们有起心动念就变成众生的知见，那个都是不真假的，还了解吗？还有吗？好，请说。刚刚在讲黑板上面的最后一句的时候，我们刚刚是念说生死涅槃等空法那黑板上是涅槃写在上面，生死可以，两个对调都可以，因为或许不是讲那个光明嘛光明急躁，应该急躁要在前面。急啊，就是不变之体，佛性的本体；躁啊，就是佛性的功能作用。它本来功能作用躁一发生以后才光明，对不对？可是它把光明移到前面去，就是对调。像我们在称呼那个外国人的时候名字在前面，他的姓就在后面。那我们中国人都是姓在前面，名在后面。就是那个对调，导致意思啊，我们就是要了解，涅槃就是不生不灭，生死啊就是生灭。那我们呢，假如说用不生不灭来对生灭，那么这个不生不灭一样是对待的，它不是就近，所以涅槃跟生死就变平等了，它是两边对立而出来的名称。那个是对立才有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就了解说，这一个涅槃跟生死它是一样，没有生死就不用涅槃了，这样了解意思吗？还有吗？还有16分每个要把握机会。
好，请说。哦，对，拿着麦克风，那问题呢，大家都听到。刘老师，请问我们在之前有聊到佛性是不断的，那当佛身菩萨对待众生的心是平等心，那但是我们有时候会就是说，这个人比较善的，就是从度善的先度，那恶的话，我们都有一个分别心那我们就在讲到说，我们要修到认理，可是要从慈悲要去讲慈悲，那又要讲说不攀缘。那可是我们常常就有对待心在这个修行上面那我们要用什么方法去破除这一点？谢谢。好，谢谢，请说。他问这个呢，很好。我们就是了解到，修到呢这个成就了成佛了以后，成菩萨呢没有分别心呐。那我们现在为什么说会对善的先去度，然后恶的呢就把它呢这个撇在后面？这样不是分别心嘛？可是我们要了解到，因为你去做一件事，然后呢可以很快看到功效，同样的做的事那做一件事都没有功效，那你久了会不会心灰意冷？那我们一下子善的都不度，都去度恶的，那恶的它为什么会恶？就是离真理很远。离这个道很远，那你要度他求道，要度他修道，因为他离得很远，你要用很多的心思，很多的精神、时间，然后呢来引导他，那个成就是很慢。那善的他已经接近了，你一点化，他马上就跟你走，所以成就很快。那我们先把善的度进来。让这个善的他发挥他的佛性，又呢参加呢度化众生的行列，就更宽广。那恶的我们呢就是慢慢的调，把它循循善诱，慢慢的调教。因为这个恶人真的是你要度他很不容易的啦。不要说恶，不善不恶的都很不容易度。这样了解意思吗？那我们随顺誓言呐。假如说呢，那个善的我们又不认识，可是那个恶我认识啊，那随顺誓言，这个时候你倒是可以用心。最重要呢，就是你本身的行为，你的行为是值得人家效法，那你在行为之中就已经感化他了。你不用讲，他对你就已经信气温了。那这个时候你在讲话，就那个话就很有作用，他就肯听了，他就肯改变，然后这个善呢就变成恶的变成善，善的变成可以跟你求道修道，是这样的啦。所以没有说呢一定呢分别到要先度善的恶的不度，不会那样。看我们环境接触的环境，熟悉度是这样子的，所以那个叫随顺誓言，顺着完成的因缘。这样吗？还有没有？好，请说。好，请说。我们有一句话说“世上凡夫，比上菩萨”。那我们有些知道的前辈，他说是这个菩萨所谓，那实际上是他还会有些障碍在里面，还说佛跟菩萨他到之间有为什么会去做，会怎样才能够做菩萨？好，请说。这个呢，我们呢，这个凡人都被这个事情障碍，因为呢，我们所面对的很实际的就是事情那在事情我们被那个事情卡住了，那卡住了就变成障碍了。本来事情都一直在变化，现象都是变化无常。可是呢，我们不知道变化，不知道无常，把它当作是常，然后我们被它障碍，被它障碍以后，就自己经不过那一关了，所以这个事障
这个凡夫，然后呢礼障呢这个菩萨，菩萨为什么会被礼障碍呢？就是真理这个我们要了解到，真理是一个绝对的，那绝对的真理呀，我们要了解到它没有妥协的余地呀。可是我们呢在度化众生的时候啊，就是需要用方便法门。那方便法门啊，很多都是跟真理有相抵触的地方。那所以呢，他没有用方便法门，直接呢要引导到真理，所以就被那个理障碍了。所以这个离障菩萨，这个事障凡夫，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就是呢，真理我们知道呢，可是在度化这一个人的时候，比如说了他说，那跟你去求道要素食那我可不可以吃蛋啊？有没有遇到这个问题呀？有没有？所以假如说我们知道这一个人，他呢本来那个生活习惯就是没有那个荤的东西就是吃不下饭。那他这个话的时候，你要用方便法门虽然能够吃清是最理想，可是在那一种状态之下，你就跟他讲可以呀，你要吃可以，青阳起可以喝蜂蜜可以喝，然后呢红阳起牛奶可以喝，现在白阳起蛋可以吃，这个是方便法门。等到他研究真理了以后，了解说我们吃蛋呢还有浊气那浊气障碍我们佛性不清净，了解吗？是我们要用方便法门，那方便呢它不符合真理，所以菩萨礼障就在这里啦。那我们用方便，就是要承担你有承担的那个担当你就可以用方便法门引导，善引导，循循善诱，这样可以吗？那我跟菩萨你把那个问题让大家听到。就是那个佛跟菩萨的成就为什么有分别？是佛跟菩萨的成就有分别，是这样吗？对，各位贤贤，这个菩萨它分地初地菩萨、二地菩萨、三地菩萨、四地五，一直到十地菩萨叫做等觉，跟佛已经平等了，那个觉已经平等了，叫等觉。然后呢再上去就叫妙觉，妙觉就是成佛了。所以佛跟菩萨还有阶级之分，就是不一样，还有不一样的地方。那我们要了解到，很多菩萨呢，就是不愿意取证不愿意进入涅槃，就是不愿意离开这个凡尘，就是要度化众生呢，所以他留业任生，留了一些罪业要滋养，灵验受苦而度众生。他看到众生呢受苦很可怜所以要救众生他呢已经修到可以的程度了，可是他不愿意取证不愿意取证就成不了佛了所以就是在菩萨的位阶，可是呢他的那个花心是很大像呢观世音菩萨呢他说佛世界众生没有度尽是不成佛。然后呢那个地藏王菩萨呢说地府的众生没有度尽也不愿意成佛。可是他们那个花心一直在做，那现在都已经成佛了观世音菩萨呢成南海古佛那地藏王菩萨呢成地藏王古佛，都已经成佛了。可是他们还是一样秉着他们的业力在做，并没有说成佛了他就全部放弃了，不是啦，没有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是花心业力那个很重要就是不愿意取证，很多都有这样的那个现象。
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我们整个地球运转为什么这么顺利，就是已经能够成就的佛菩萨，他呢在护持我们居住的环境，让我们能够安居乐业。这个呢我们看不到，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说，能够这么样子，那个稍微那个地一动，那个什么9级大地震那个在天地来讲，9级哪有大，90级的都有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众生呢没办法存在，所以这一些成就的佛菩萨，他来扶持我们整个生活的空间，我们都不知道嘞。然后我们成佛了以后，我们一样会扶持就是希望让众生呢能够安居乐业，是这样子的啦，这样可以吗？各位点燃师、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大家好。不学三道天师德，老千千大德，以及感谢各位千贤给破学机会学讲。不学在讲，各位听得懂吗？本来呢，今天想讲那个观世音菩萨的修行方法，耳根圆通来辅助我们六祖坛经。他想到说，国外也在收看没有资料。所以呢，我们今天先把资料输送到这个国外去，下个礼拜再来说，说耳根圆通。那各位呢，在下课的时候可以先拿回去看，今年有带来耳根圆通的那个讲义有带来的，各位可以先看，看了你就知道非常好，那个资料很棒，可以你看了就可以修成佛了啦，不用来听没关系。我们上个礼拜讲到哪个地方的？中间中无有义，说到这边嘛，因为呢这个口淡说空呢，万劫呢不得见性所以这个空性，各位有听过吗？空性有没有？有听过空性什么是空性？不是听过吗？没有答案空性万法皆空，空性就是我们的佛性，空性是我们的佛性。所以各位先生，当我们已经了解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已经了解，而且把它启发了以后，跟整个空间融成一体，这个时候的空就是真空，就是我们佛性那假如说我们凡人把佛性局限在身体，那外面的空是完空，完空就是空中没有东西那个叫完空。所以差别在我们已经领悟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而且已经把它启发，然后培养，让它茁壮长大。这个时候整个空都是佛性，所以空性即是佛性。所以凡人嘴巴说空不认识这样知道吗？为什么六祖会讲说这个呢只有口淡说空，万劫呢不得见性，就是非常长的时间都见不到我们真心佛性。所以我们佛性非常的奥妙，我们平常呢都没有体会那我们借着讲那个观世音菩萨的修行法门，耳根圆通，
把我们的佛性啊，能够整个呈现出来，跟虚空融成一体，这样整个宇宙虚空啊，都是我们佛性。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因为这个六祖在讲说呢，这个凡人嘴巴在讲空空，都呢不认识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是有原因的因为差得非常微妙不了解那个道理。甚至是摩诃般若波罗蜜是梵语就是呢摩诃就是大大到无外，小到无内那个大。般若呢就是我们妙智慧啦，波罗蜜呢就是到达清净的彼岸。我们用广大的妙智慧来到达清净的彼岸这个是我们要努力的方向我们的智慧非常广大，可是呢我们都没有启发了，我们没有启发佛性那个妙智慧出不来所以一定呢要认识佛性，然后培养那个妙智慧才会成仙。那么此言此言就是我们中文那个梵语是摩诃般若波罗蜜，然后呢中文就是大智慧到彼岸这大智慧摩诃就是大然后呢那个般若就是智慧妙智慧到达清净的彼岸已经呢都没有对待没有斗争了。那么此悉心显就是要我们的心来做了所以呢我们呢在这个日常生活有空闲的时候我们就要做。各位先生要做什么？我们有空闲的时候要做什么？无猜我已经讲给我改了不是看你放下吧。有空闲的时候我们就万念放下，然后一念不生。这个时候就是心显我们已经这个心显摩诃般若波罗蜜，这样了解吗？我们已经心在显了，显摩诃广大的那个般若妙智慧到达清净的彼岸。各位有没有做还没还没融入生活啦，还要一段时间。先酝酿酝酿一段时间呢，然后把它融入生活。只要在日常生活中有空，我们就万念放下。这个时候一念不生叫做心显智慧到彼岸。这样了解吗？我们每一位都是佛所以我们不要看轻自己都可以到清净的彼岸，都可以成就。对自己呢要有信心。各位有没有信心不在呢口念口念心不行，如幻如化。我们嘴巴念没有用，那个都是空玩空，不是真空各位现在对真空跟玩空分得清了吗？可不可以分得清楚了？就是我们把佛性已经能够启发了，跟这个宇宙空间融成一体。那么这个时候这一个整个宇宙都是我们真心所以这个已经心在做了，心在显了已经到达清净的彼岸。波罗蜜就是清净的彼岸，已经到达了。我们在做的时候就已经到达了。那假如说我们没有我们都认为佛性是在身上，那就把佛性局限在身上，外面的空都是玩空。玩空就是空中什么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叫做玩空
那空中有我们佛性呢，那个叫做真空。比如讲我们现在眼睛都能够看到形象，对不对？所有形象都能够看得很清楚嘛，对不对？我们要了解说我们眼睛是心的工具然后看是我们的真心在看，真心呢都对整个这个空间都了了分明所以整个空间都有我们的真心在，了解意思吗？因为眼睛的那个变动性比较大，所以用耳根就比较能够显现我们那个佛性很宽广的那个程度，所以才选择用那个观世音菩萨修持法门耳根圆通来辅助我们大般若，然后到达彼岸。如露如电就是我们这个口念心不闲就好像外面的那个露水跟那个闪电一下子就过去了啦，对我们没有这个实际的帮助。那么口念心行呢，则心口相应，我们能够呢这个口念，然后呢心在行，心已经肯做了。那么这样呢，心跟口就相应，就是我们的这个心口，然后跟宇宙之间的那个真空整个呢都融成一体了，心口相应，本性是佛，所以各位要相信我们本性就是佛。之所以没有成佛呢，都是我们造业造了业然后被业推到凡尘来，接受果报。在受苦，只要我们把业都了掉了我们又恢复到佛的本位，所以我们每一个都是佛，这个六祖讲的没错，本性是佛，离性无别佛，离开性就没有佛了啦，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呢，这个性我们本性就是佛，所以一定呢要明心见性，努力的方向一定要明心见性。各位明了没？见性了没？都不敢还肯定的回答，朦胧那么何名摩诃？六祖就解说什么叫摩诃呢？摩诃是大，非常大广泛，大到呢没有外面。小到没有里面叫做摩诃，非常的宽广，没有边岸，这个大，就好像心量广大，我们每一位的心量都非常的广大，跟宇宙虚空同样，尽虚空遍法界，那么广大，犹如虚空无有边畔，好像虚空都没有边畔。那么亦无方圆大小，亦非青黄赤白，亦无上下长短，亦无嗔无喜，无是无非，无善无恶，无有头尾。所以这个六祖就解说说呢我们的那个心量就是摩诃广大，非常的广大，好像虚空一样，没有边畔，也没有方圆大小。那个方就是四角形的啦，细杆，圆也大小。那么也非青黄赤白，那个赤就是红色的昂那亦无上下长短，也没有上下，也没有长短，也没有嗔，就是生气，也没有喜喜欢，没有，都没有对待的。我们的那个心量广大，没有对待，无是无非，没有是非，所以我们了解说在凡尘这一些都有了，它都障碍我们的佛性。所以我们要了解，把这一些全部都去掉，没有是非，
没有呢方圆大小，没有青黄赤白，没有上下长短，也没有生气啊，也没有喜欢，全部呢都没有，都回到活性体回来了。这样会吗？会不会？看起来那个表情就好像跟他漫改，好像卡通影片一样这个就是要了解到，我们要做到这一种状态就是要在生活之中体验假如说我们都是非常的在对待的那个现象之中非常在意，那个叫做住相，住在形象。那各位同学，我们要了解说，住在形象我们被形象拘束，被形象陷害。形象一直在变，无常变化一直变，可是我们的执着竟然比形象变得还慢。执着就是执着，不会变。形象都变了执着还不变，是不是这样？我们想一想说，我们为什么有烦恼？就是住相，不住相就没有烦恼。各位先生试试看，只要不住相就没有烦恼。住在形象烦恼就来了。那为什么生气？就是事情不如我们的意思那事情不如我们的意思完成10件事里面有8件9件都不如意，那整天都气，会气死所以不用气不需要那个都是多余的我们要了解说，凡尘都是虚幻不实在，只要落入形象都是假的，没有真那既然形象都是假，我们所有一切烦恼都从形象来，他要不要烦恼不要这不烦恼才是聪明才是能够掌握到原则说不必要烦恼那个都是多余的啦。形象都变了，烦恼都还在所以不要住相当有人骂我们的时候我们就会把那个自己的心跑进去那个被骂的那个文字里面比如说你好像猪一样结果我们自己就想象那个猪这个四脚都在地，然后那生活的环境很不理想我就是生不生气？所以我们要了解都是假的啦形象都是假的，语言也没有语言没有形象，语言相也都是假的啦所以不要住呢我们才能够解脱，我们那个佛性才可以自由自在。知佛刹土尽同虚空所有佛的那个清净那个国土全部呢都跟虚空一样。世人的妙性本空我们凡人所有人的众生的这个本性都是空的妙性的本空，无有一法可得所以没有法我们是了解我们修道去掉2个，一个呢就是我执一个就是法执，这2个去掉就成佛了先把我执去掉我各位了解我吗？各位了解这个我吗？有了解无？对这个我有了解无？我是谁？相是我，了解吗？这个身体是天地的物质水火风土，众缘际会皆有用，这个不是我，这不是我各位不要把身体当成我，那个是假的要还给天地真的我就是如来，就是我们的佛性，我们的佛性就是如来，有没有听过？
有哦，他相不相信？这么小声啊？本性就是佛哦，我是如来哦，所以我们要了解，身体是天地的物质，不是我哦假的。我们要借假修真，把那个佛性修出来，哎，那个才是真正的我。那这个身体呀，100年都不见了啦。100年以后我们没有一个人再完成了。我们在场的所有各位前贤呐，100年以后还在吗？在不在？都不在了去哪里了？归位了这么好啊！都已经归位了归位是回到佛的本位呢。那最理想的呢，那要努力修把所有那一些佛性所没有的那个习惯性啊，去掉那一些佛性所没有那一些不好的那个习惯性啊，全部都没有，才可以归位最好就是能够归位，回到佛的本位都是佛了不再凡尘受苦，最理想只要我们努力呢，都可以达到。看我们愿不愿意愿不愿意你看都没力道，愿意都蒙着看嘛。缺少那个精进那个冲天之志要有这个我们既然能够有人的身体，又可以得到上天大开普度，那又求到了最殊胜的又在这么很好的修道环境，不努力修很可惜一过了就没了所以现在呢，我们可以有主宰的时候就要把佛性启发，让佛性来主宰，不要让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主宰。各位前贤，现在生活之中是哪一个在当家真是佛性当家吗？那么理想是现在听课的时候听课的时候才佛性当家，那回去呢，眼睛当家了。不过还不错了还有佛性当家的时候，我们凡人呢都没有佛性都没有当家，都是我们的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身体在当家只要他喜欢，我们佛性都挡不住。眼睛喜欢看佛性说不要看，那个不要看，不合理不合真理，不要看，有没有用？没有用知道那个力道很大真的是大。这个耳朵一喜欢听了佛性说不要听那个，不要听那个负面的，不要听，听了会拉你到地狱去还一直听，讲耳朵鸟较尖的，听较详细，对不对？然后再闻到那个炸鸡排好吃好吃，不要闻那个会引导你造罪加胖，是不是这样？很现实然后这个嘴巴一直想吃想吃这个想吃老远都去找来吃所以我们要了解说，现在有很多我们看到这个社会人士那个身体实在是超过的胖都1个人2个人份，很胖。那个就是很喜欢吃那个炸鸡排，因为那个我们外国人养那一些出生的时候用那个生长激素，让那个长得快才可以卖钱然后那个生长激素都在那个肉里面，那我们吃进去了在我们身体里面生长激素让我们一直长一直长，吓死人了，那个心脏负担都很大，看得都很难过那个1个人要坐2个人的位置。可以有没有看过那么胖的？
还蛮多哈。哎呀，我们南部不知道，北部是很多。哦，北部可能这个比较富裕的生活，哎，这个吃的比较习惯，所以哦胖的很多。哦，可是南部好像比较少。一下来了，坐车看的时候，哎，大概拢差不多嘞，拢真苗条、真标准的，哦，都蛮好看的。所以我们呢，在凡尘的时候啊，了解说，先去掉我相，我相呢，去掉，不要呢执着这个身体的我，我们呢就是要进入啊佛性的我，佛性的我就是如来，就是佛了。哎呀，所以我们时时刻刻呢。以佛自居啊，那我们在做事的时候啊，就会想，哎，佛可以这样做吗？那不好的马上就可以改掉。哦，用这么高的来要求自己，高标准，愿不愿意啊？自性呢，真空，我们呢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它就是真空。空中不空叫真空，哎，空中空的话叫完空所以我们空中不空都有佛性在，所以呢真空不空亦复如是，也是这个样子。善知识莫闻我说空，辩其着空，哎，不要呢听到呢这个六祖一讲空呢，然后我们就着空了，这空就是完空了，是空中什么都没有。第一莫着空，因为我们凡人假如说着空就是消极全部都没有希望了，所以那个自杀的人他就是着空，没有希望的他不抱希望，所以那个最危险。哎，我们要呢去劝那个自杀的人说你不要自杀，很难去劝，因为他已经心着了完空。各位有没有试过？没有最好了。那有的话你有经验，说哪有人这样的？都呢劝不来。那个要自杀的人都会这个样子，所谓一而再，再而三，然后有自杀的念头，一再的自杀，就是呢着空。所以着空呢，佛就讲说宁可着有，如须弥山。须弥山很高大，你着有没关系可以救。不可着无如芥子许，无就是空了，没有芥子是很小，不要着那个空着得很小，都没有要救了，没有要救。所以呢，第一莫着空，若空心静坐，即着无际空。假如说我们空心静坐就是什么都没有，不是真空了是什么都没有的完空。那个心就是我们日常的心意识不是我们真心，真心就已经呢即心即佛了。各位对即心即佛有没有深刻的印象？有没有？我们不是解说了很多次吗？有没有？我们把凡尘的我们六根然后对着六尘产生的六识那个心都不要。这个3618，我们说18层地狱就是从六根对六尘产生六识所造下来的业，然后呢进入18层地狱。那我们把这个都去掉，18层地狱就没有了。这个心都不要，这个心意识因缘际会才有，眼散就没有了，心未对无。我们对了凡尘产生的心凡尘消失了，我们心就消失了。所以那个心不能拿来修道。那个心意识都是生灭的。那我们呢追求的是真空的那个心，那个真心真心是真空妙有。真空空中不空，妙有有没有形象，这样懂意思吗？这个空中有佛性，可是没有形象，这样知道吗？
假如说呢，我们空心啊见过就找啊无记空，那个无记呀、就是也不能记善，也不能记恶了，就是什么都没有了。这样呢，这个我们说先有鸡呢，还是先有蛋？各位浅显，先有鸡呢，还是先有蛋？先有蛋，它没有鸡哪有蛋？这个蛋要鸡生出来啊。所以这个问题呢，释迦牟尼佛都回答无记，无记啊，就是你研究对你没有帮助，耗费你的心神，对你没有帮助，这个没有答案啊。世界有边呢，还是世界无边？佛都讲无记，你不要去研究，对你没有帮助。无量无边呐、那个佛就讲，我们这个虚空啊，无量无边。那你问世界有边呢？世界无边。那个已经偏了啦。注意的方向已经偏了。所以各位浅显，我们在修道啊，一定要抓到一个方向，不能呢偏了，偏了修不成佛了。要正确，就是呢朝明心见性。心明因果不昧，见性成佛无疑。一定要呢告诉自己要见性，要见性。见性就可以成佛，绝对啊，绝对可以成佛。不是或者一再讲啊，有没有？印象深不深啊？台湾放假努力，讲到嘴巴都干了。我们要了解到，每一个人都是如来，每一个人都是佛。我们之所以没有成就啊，就是我们有那个知见不正，我们的见解不正确。只要我们见解都正确了，我们就成佛了。所以被我们自己的知见障碍。那为什么我们会这个被自己的知见障碍呢？因为我们这个研究的、认识的方向没有正确该努力的不努力不该努力的非常努力。老一辈他时常在讲，或者都时常听或者我现在跟我讲，你钱话拢唔白，唔钱话拢看到回老，有没有听过啊？有没有？就是那个痒的地方你都不抓。那个不痒的地方已经抓到流血了嘞。我们凡人就是这样，该努力的不努力啊，不该努力的偏偏呢撞破头了。就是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要很努力来追求。那这个现象身体都是假的，可以放在其次可是我们都颠倒。身体看得见这个物质看得见一直追求，佛性看不见不管它，对不对？是不是这样？现实可是你看最后一直拼，一直打拼，一直打拼一口气不来，他带什么去了？对，就是带了罪业去，什么也没带去聪不聪明？很笨。所以我们不要学学那个很笨。我们要呢这个一口气不来的时候已经呢跟整个宇宙大地整个虚空融成一体了。不会说没有路可以走了。所以为什么现在凡人一口气不来，家属赶快要请那个诵经团来诵经，对不对？就是他已经在生的时候不知道那个佛性的宝贵他一口气不来，佛性已经没有路可以走了。那个时候才知道紧张。哎呦，我要去倒，那都无路通行，很紧张的啦。所以那个时候家属赶快请那个诵经团来诵经。因为那个经就是境，就是路径，
就是路，要你走的一条路，很光明的大道，一条路，这一条路也可以到达天堂的，非常这个殊胜的。可是在世不研究不听那死掉以后才来指挥一条路，他可以到天堂吗？你看那个都写什么？皆引极乐世界，对不对？还有没有啊？假如说一口气不来，都皆引极乐世界，那我们就坐着等死就好了。我们等死都到极乐世界去了，所以要了解到，一定得要修了，你要有资格，要修了才有资格去极乐世界啦。所以最重要的还是把我们在凡尘的所有那一些不好的脾气毛病改掉，那些佛性本来就没有，把它改掉就可以回到我们本位，本位最好了。希望极乐世界还没有到本位，没有到本位。善知识，世界虚空呢，能含万物色相。这个世界的虚空它可以包含万物色相。也就是说呢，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它可以包含整个万物色相，整个呢世界虚空都在我们的不生不灭的佛性当中因为我们都没研究过所以听起来会有一点生涩，会不会？会不会生涩？不会会最好。要了解到我们的佛性有那么大的功能，我们都不知道，不研究不知道。现在研究了就了解说，真心之中呢包含万物色相，全部呢都在真心里面。所以佛就讲，一切世界凡所有相，皆即菩提妙明圆心，都是我们的真心所有凡所有相全部都是这个释迦牟尼佛讲的，他不会骗我们他已经修成佛了，不会骗我们，跟我们讲。所以我们要了解到我们众生呢为什么不成佛，就是心外起法，就是把这个所有万象都把它推到我们心的外面去不知道呢万象是真心这样了解吗？把万象呢都推到心的外面，所以这个心外起法就是外道日月星宿呢，山河大地泉源溪间，草木呢丛林，恶人善人恶法善法，天堂地狱一切大海，悉密之山，总在空中。世人性空呢，亦复如是。所有讲的前面这一些都是在我们性分之中要了解说，天堂地狱也在我们性分之中。所有悉密之山、大海，草木丛林，善人恶人，全部呢都在性分之中。善知识自性能含万法之大，我们的自性它能够呢包含万法，所有万法呢都是我们的真心佛性。万法呢在知人性中，所以这个呢是释迦牟尼佛讲的说你万法全部都在我们的心中，没有说错是真的就在我们心中。若见一切人恶之以善，尽皆不取不舍。六祖呢教我们说见到一切人，不管他是善还是恶我们都不取不舍，就是不喜欢不讨厌，这样会吗？会不会？所以我们修道呢，就是要平常心平常心都平等，然后常住平常心就已经在道。那平常心呢就没有起伏了，没有生灭了
亦不呢懒着就是呢看到善恶啊，都不急不舍不喜欢不讨厌，那我们也不懒着了也不进去呀跟他们两个相对。那么心如虚空呢名之为大，我们的心呢就好像虚空一样，这样呢就叫做大。故曰摩诃，我们的心量呢就是那么大跟整个虚空呢合在一起。善知识，迷人口说，自得心显。这边呢又呢鼓励我们要实践，实际的做不要只有嘴巴讲了。只有讲说我们的那个性分很宽广，这样的话它不会到达。要把真的我们的性分把它伸缩出来。比如说了，刚才有人在咳嗽，对不对？各位有听到吗？谁听到的？你追究想听到，那个听到就是佛啦，听到就是如来啦，这样会吗？是不是已经很宽广了？佛性已经出在外面了，有没有？因为我们这边很近不容易拿外面的车声来比喻。假如说呢有车子经过它有声音我们就可以说你看我们佛性已经到你外面的马路跟你那个车子在一起了，那个佛性都可以伸展，很宽广。我们明天再讲那个耳根圆通。智者心行就能够实际心来做。又有迷人呢空心静坐，所以六祖呢非常这个反对就是空心静坐。他的空是完空因为他不知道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宽广所以呢空心静坐是完空，然后呢想要有神通那么百无所思就是做的全部百无所思，自称为大，他以为说这样就可以修到很高的程度可以那个叫什么泥丸泥丸宫出阳神。那一天有问说，从泥丸宫出去当7天神仙那个王佛将相是不是也是从泥丸宫出去？各位先生，对，没错，因为那个王佛将相的那个他所行的功德比较少，所以没有脱离这个我们人间还在人间可是人间都可以管理众人在众人之上他在凡尘行持的善不够，所以还在人道，没有变成7天神仙。那从泥丸宫出去，我们要了解到，你在日常生活能够利益众生，帮助众生，那个功德大。假如说呢，只有这个自己本身行善，然后没有兼善天下，他的功德就不大。这样了解吗？10辈人不可语语，就是这种人不用再跟他说了啦，跟他说也没用，他听不进去啦。没有走这个正道，他自己本身也不知道，所以不可语语，没有用，跟他讲没有用。为邪见故他已经邪见见解都不正确我们在凡尘最怕就是见解不正确，因为我们的见解会引导我们去这个作为。所以或许你在北部讲的时候都有那个养成教育都会教大家说小心我们的思想。各位有没有听过？有那背出来听看看。心会变成习惯，那习惯就会变成人格，就会变成
哦，对对对，哦，正确啦。所以这个我们要了解说，小心你的思想，它不久啊就变成你的行为；小心你的行为，它不久啊，就养成了你的习惯；小心你的习惯啊，它不久就形成你的品格；小心你的品格，它不久啊就造就你的命运。所以由思想到命运有直接的关系。我们要研究真理把真理融入思想，那整个都圆满了，整个思想都是真理，那整个行为都不造业，所以都解脱了。这样记得来吗？记不记得来？从我们的那个思想开始，然后思想我们怎么想就怎么做嘛，所以小心你的思想，它不久就变成你的行为；小心你的行为，它不久就养成你的习惯。有一就有二，有二就有三，就一直延续的啦，变习惯性。小心你的习惯，它不久就形成你的品格，你的人这个人的品格要很高超。所以我们了解说，从我们的那个思想然后行为以后，习惯以后品格就形成。那你小心你的品格，它不久就会造就你的命运。所以由思想到命运有直接的关系。我们要研究真理，把真理融入思想，这样圆满。三之四，心量广大。这个六祖一再跟我们讲，说我们的心量，我们那个真心非常的广大。尽虚空遍法界啦，心量广大，周遍法界，遍周法界，整个法界就是整个空间所以这个空间还超出我们太阳系。各位知道吗？太阳系就是有五大行星：地球、月亮、太阳，这个太阳系。然后这个法界超出太阳系，整个空间所以那个佛的世界像这个西方极乐世界就不在我们太阳系里面，那个东方琉璃世界它也不在我们太阳系里面，那个北方宝城世界也不在太阳系里面，那个佛世界都超出，非常宽广。那我们了解说，我们的佛性也这么宽广，所以以后只要我们证悟本性就可以到各个佛世界去，看我们要到哪个佛世界就可以去，而且证悟本性以后又可以千百亿化身像我们佛老师来介绍的时候很多地方都在开法会，很多地方老师都去介绍，那个叫千百亿化身。那我们只要证悟本性了，我们也可以。这样了解吗？用即了了分明。我们把那个心量真心来用的时候了了分明，就是对什么都知道了。所以这个最不容易的，因为我们在凡尘知道的角度非常的窄，一点点而已啦，没有很宽广。那我们能够了了分明就是很宽广，每个角度都知道。所以用我们拿真心那个心量来用，就能够了了分明。应用遍知一切。我们应用的时候应用我们心量广大的时候遍知道一切，所有一切全部知道了。不管是现代，不管是古代，不管是未来，全部都会知道。遍知一切。那么一切即一，
所有的一切啊，都是从无极生发，所以一切啊即一，一即一切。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万象啊，现在在凡尘的万象都是一本，都是无极啊，然后散万殊，然后呢变万象。所以呢，一啊即一切，一切呢就一，气来自有。我们那个呢，心量广大，可以啊，气来自由，要到哪个佛世界啊，都可以，可以气来自由。心体啊无滞，那个滞啊就是阻塞了。那我们的心体都不会阻塞，都无所住了，有所住真昧了，它都无所住呢，它才长存，永远呢都在，即是般若。那这个呢就是般若，所以呢六祖把这个般若啊用到我们佛性本体啦，就是那个心量广大，那个真心呐，用到佛性本体。有时候呢般若啊，我们呢用到呢妙智慧，两个都可以。般若妙智慧啊，有般若妙智慧啊，就能够了解啊佛性本体啊，所以理跟智啊一如，已经合成一体。善知识啊，一切般若智啊，皆从自性而生，不从外路。所有的般若妙智慧啊，都是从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啊，然后产生，从外面来了。就是我们不是落入凡尘啊，有身体以后去学的，学来的那个叫外路。这个不是，般若不是啊，或者都一再讲。我们凡人是放不下，般若绝对不会生发。那我们凡人是啊，可以放得下，全部呢都万年都放下了，念不生了，般若就生了。这样了解吗？只要我们有起心动念啊，般若就没有般若。那我们万年都放下，什么都不想了，一念都不生了，般若就生。那个般若生啊，了了分明。这样了解吗？了了不明没有起心动念的，没有起心动念而了了不明，不知道，可是呢都不经过心意识啊，奥不奥妙？所以我们自信呢非常奥妙，要追求，越追求呢，只要我们去摸到边了，自己就会很高兴，可以这个一摸到我们佛性本体啊，可以都3天不睡觉。精神都饱满，那你假如说一直啊，产发一直产发，那睡的时间越来就越少了。那假如说我们这个睡觉的时间很长，然后连这个清醒的时候啊也很昏沉，那就表示啊我们阴很浓，我们人啊半阴半阳，各位知道吗？纯阳就是仙佛了纯阴就是鬼啦，我们人半阴半阳，看我们是要阳多呢，还是要阴多？我们一直培那个阳，让阳越增加，我们就越上升啊，成仙做佛。我们越那个啊培养那个阴，就是都是负面的啦，那个不好的想也不好的，做也不好的。对待人也都不好的，全部不好的，都阴如贼啊，阴就增加了，往地狱去了，所以看我们呢，我们现在是一半一半，所以白天也适应，晚上也适应。那我们成阳了，要了解说佛性一启发，全部呢，都走路啊，纯善，这个叫纯阳，不用睡觉了。好像又是看卡通，或许有经过那个阶段不用睡觉。那个时候啊，这个研究《金刚经》的时候啊，或者那个时候晚上也不用睡觉，就看经了，看《金刚经》。然后呢，白天一到了，因为那个时候啊，或许在开机的车，就开车去赚钱。然后呢，晚上差不多10点多回来，又看书，都天亮，都出去赚钱。开车精神不好不行会撞人的。
所以有经过才敢讲，才敢讲说我们纯阳的时候啊，阳还盛的时候啊，不用睡觉。那假如说明明是白天，眼睛呢又眯眯的，要一直想睡啊，那个就是阴太浓的啦，好不好？不好就是要从思想改造，负面的不要想，负面的不要讲，负面的不要做，那一些不好的恶的全部呢都离我而去呀，就是培养我们的阳，那阳就越来越多，阴就越来越少，精神就会越来越薄。这个是在性体来讲的啦。那身体我们就是了解我们那养生啊，都是从身体着手了。那个身体的养生我们就是了解到这个四大受风土它有生住意美，它自然的过程啊。你搁看搞养生拢会死啦，对不对？互你养生干200回好无？真济啊对无？嘛是，200呢不2000好无？所以那个有树木都是很短，在佛性呢都是刹那，佛性呢一刹那我们完成的现象就已经千万年了。所以我们一进入佛性不生不灭很快，刹那就是永恒。所以那个刹那就是永恒就是证悟了以后讲出来的进入佛性了已经经过几百年几千年了，这么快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努力修都可以到达。莫错用意这六祖呢叫我们说呢不要呢这个错用意，名为真性自用。这呢我们这个从自己的真性从呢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出来，然后我们自己用，一真呢一切真，因为呢从佛性本体出来这个真，那一真以后全部都真了。所以各位天贤要了解说这个一真一切真是修了已经到达目标了，那才一真一切真了。那我们开始修的话就是世上无有真，全部都是假，从这样入手了。先让我们不住相全部都不住相了以后可以回到佛性本体回来。等到已经呢全部回来了相呢都已经呢不住了也不在意了，形象呢都呢在外面了。这个时候我们再回过头来说有性必现相，有性呢才会现相，没有性就没有相。我们一口气不来没有性了，性走掉了对不对？还在不在？就要埋掉了对不对？不然要去烧了不在了。所以我们要了解有性必现相，所有的相都是我们真如佛性，所以叫一真一切真。这个不是我们开始修的时候讲的，是已经修得到目标的时候讲的已经呢到达了可以了全部都没有分别心了，那个时候没有两边了，那个时候才可以说心量大事不行小道。我们的心量大事就是呢不行小道，不做呢那一些呢不好的。口沫呢终日说空嘴巴呢整天呢都在讲空，心中呢不修此行这个心中呢不修这个空行所以佛呢就这个六祖就讲说我们整天都讲空空空，都是玩空了，没有真空了那个心中不行你心中行就真空了就变真空了。那么恰是凡人呢自称国王，凡人呢自称国王不会变国王终不可得那假如是这样的话呢，挥舞弟子已经呢走偏了
中路在收空呢，心都不做，不进入真空，所以不是啊，六祖的弟子。善知识何名般若？般若者啊，唐言智慧，那个唐言就是我们中文呐，我们的汉文中文呢，叫做智慧。一切次首，一切时中啊，念念不语。不管呢什么地方所在，不管呢这个白天黑夜，这个一切处所呢，就是呢空间，一切时中啊就是时间，这个时间跟空间啊，不管什么空间，不管什么时间，念念啊不语，就是我们所有的那个念念，六祖呢用念啊，就是我们佛性本体呀。很喜欢六祖很喜欢用这个念来当我们佛性本体，所以他念念叫我们不要间断，念念没有间断的，念念都是觉啦，都是觉不会造业。那我们不觉了，不觉无明就会造业了，所以六祖告诉我们说，念念无间，不要间断。那个正念就是佛性本体，都不要使它呢，这个偏离的，时时刻刻都是觉。那觉的话就可以啊，到最后觉者成佛了。那我们众生呢，一天之中啊，大概觉的时间呢，或者说讲，大概24秒，有没有啊？有没有24秒？不容易24秒还蛮久的嘞，你保持看看那个觉在的时候，进来，码表一按下去，看看能够多久，跑掉了，一定不到24秒，不然可以试试看，现在码表很普遍的，随便买就有，很便宜，掐，开始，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多久？看看。不错还24分呢。所以我们呢，念念不语，就是呢不愚痴，不走路啊无明，常行智慧时时刻刻呢都用呢我们般若妙智慧，即是啊般若行，一念语呀，即般若觉，这个语呢就是无明了。就般若觉了，一念智啊，即般若身，所以鼓励啊，六祖一直鼓励我们，就是要用般若。那么世人愚迷啊，不见般若，我们呢凡人啊，愚迷愚痴迷昧啊，不见到呢般若，口说般若呢，心中啊常语，嘴巴讲没有用心中呢都没有真正的启发呢那个妙智慧，常自言啊，我修般若。自己说没有用了，要别人说才有用。说某某人很有智慧，那个才有用，讲没有用所以呢，一定呢要自己本身启发，万念放下，一念不生呢。自己真的能够有那个般若妙智慧生花了。念念呢说空，不是啊真空这边呢六祖就把它点出来说真空。真空呢，就是空中不空，有佛性在，所以真空。般若无形象，般若啊没有形象，智慧心啊即是我们的智慧心啊，就是般若。若作呢如是觉啊，即名般若智。假如说这样的了解，就是般若的智慧。那么何名波罗蜜？什么叫波罗蜜呢？此是虚果语，唐言呢到彼岸。就是我们中文说呢，这个到彼岸，清净的彼岸，没有对待，是一个绝对体。那么解义啊，离生灭，了解它的意义，就是真理，离开呢生灭，所以到达波罗蜜就是没有生灭了，就是一体的，没有生灭，常住了，着尽呢生灭起。我们呢着了这个有形有相境着境就生灭境都有生灭了所以我们了解说，只要落入形象，一定有生灭生灭的我们不追求了，我们追求不生不灭
所以凿尽啊，生灭起。如水啊，有波浪，那个水啊有波浪，就是因为有风啊，水才会有波浪。那个风就是无明啊，那个水就是佛性啊，波浪就是烦恼。为什么有烦恼？因为有无明，无明风啊，无明风一吹，吹到我们佛性，佛性本来是很平静的，然后啊，风一吹了就波浪起来了。烦恼就起来，所以这个比喻啊都很恰当，我们佛性啊，心平如止水，好像止水一样，那个呢是心平，可是呢我们有无明风，就起波浪了。那么即名为此岸，这个呢我们有无明啊，就是苦海，在苦海里面呢沉溺，所以就是此岸。那么离境啊，无生灭，离开所有的形象，就没有生灭，就是进入啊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了。如水常通流，这个水啊能够通流了，即名为彼岸，就是已经到达清净的彼岸，故号啊破灭，所以讲清净的彼岸。善知识迷人口念，这个迷昧的人啊嘴巴念。当念之时啊，有妄有非，他呢在念的时候啊，心中呢有妄，然后有是非，念念呢若行啊，是名真性。假如说呢，我们念念啊，能够行持，行持啊，到波罗蜜清净的彼岸，就是没有对待了，念念若行的时候啊，没有对待，清净的彼岸。是名啊真性，那个呢就是我们的真性。悟此法者，能够领悟啊这个方法，是般若法。修此行者啊是般若行，不修即凡。我们不修呢就是凡人。一念修行啊，自身等佛。只要我们一念修行啊，我们自己的本身啊就跟佛平等了，自身呢这个佛。善知识凡夫啊即佛，烦恼呢即菩提。这个又讲到我们那个我们不是有讲过那个张卓秀才的那个悟道记嘛？有没有？各位记得吗？记不记得？光明急照啊，遍河沙。还胜寒林共一家，有没有？不错，各位前人都要把它抄下来这个呢，我们可以从他的悟道记啊，然后也一样，我们按照他的方法来领悟啊这个道。或者说要引用他那个第二句啊，就是凡圣寒灵啊共一家。凡人跟圣灵的灵啊都是一样，没有分别的，它呢都是同体的。所以呢这边说凡夫呢即佛，我们凡人啊就是佛啦。所以六祖跟我们讲，我们呢都是佛，相不相信我们就是佛啊？又是很没有力道，可能要晚一点再过一段时间就像现在还没到那个阶段正在培养，正在酝酿，酝酿信心来。就是佛，自性就是佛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各位都是佛不要被自己的那个邪见障碍。烦恼呢即菩提我们也有讲过了，烦恼即菩提呢，就是烦恼是我们的佛性生发，佛性呢生发烦恼，然后我们烦恼。所以人实在真讲有讲无？家己生安尼烦恼出来，来烦恼，是不是这样？烦恼谁生出来的？都是自己嘛
自己生出烦恼，然后在烦恼里面很烦恼，自己害自己啦。所以六祖呢就跟我们讲，说我们生发烦恼那个生发烦恼那个就是菩提呀。我们回头看到回头看到，原来所以就想到说，我们那个佛像的前面不是都有一面镜子吗？有没有？那要做什么？对，就是要回光返照。那个镜子摆在那里就是要我们每一个人都回光返照，本身就是佛。就是那个意思。回光返照。你回光返照了，你就是佛了。所以回光返照了，那个烦恼生出来，回光返照了，见到菩提了，因为就是这个生出来的。所以烦恼跟菩提它是相同。那个烦恼从菩提生发，那为什么你生发烦恼呢？生菩提就好了。所以这个讲的是那个源头的地方，那个生发烦恼的源头。所以各位学员听到这个烦及菩提一定要辨别。假如说我们已经进入烦恼的内容，那个不是菩提那个是恶，善恶的恶法，那个会使我们造业。所以一定要知道，你进入烦恼的内涵内容，那个烦恼的事相、事情形象，那个不是菩提。烦恼即是菩提呢，是生发烦恼的那一个，那一个我们那个真心佛性。我们一回光返照了，就照到自己的佛性。那个佛性就是菩提。烦恼是从菩提生发的。所以你佛性生出那个菩提出来就好，不要生烦恼。这样能够辨别清楚吗？可不可以了？可以了所以一定要了解到，就是要明理了解真理。前念迷即是凡夫，后念悟即是佛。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这个凡夫跟佛就差在迷悟，迷了佛就变众生了，悟了众生就变佛了。所以迷悟的差别。所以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到很重要，就是自己要掌握自己。对自己的佛性呢要做得主把得定，要能够做主，佛性做主。然后呢要有定，不能这个利益纠葛又被感官拉走了。所以我们要做得主，把得定。前念呢着境即烦恼，后念离境即菩提。离开境了，就是已经菩提就是不在烦恼的那个现象里面，不在那个内涵内容里面。三知识摩诃般罗波罗蜜最尊最上最低。六祖就讲说呢，摩诃般罗波罗蜜就是最尊贵，然后呢最上等最低。所以我们一定呢要追求。各位会了吗？会不会？一样就是那个万年放下，一念不生，就是那个你万年都放下，一念不生那个已经摩诃般罗波罗蜜整个都呈现了。这会不会？很容易按码表看看能不能够24个小时。无息无住无往亦无来。我们那个摩诃般罗波罗蜜无住，无所住了。有所住就有生灭，无住。然后无往也无来，没有往也没有来，没有往来，就是常住了。不是拢伫咧如动常住的
三世之佛啊，从中出。过去佛、现在佛、未来佛，三世之佛，从这里出来。我们从这里进去啊，再出来了就成了。这样了解吗？没有一个了解呀。当用呢，大智慧打破呢五蕴烦恼。各位同学，五蕴是什么？对，很正确的色、受、想、行、识。色就是形象，受想行识呢，就是我们精神呐。所以呢，我们了解呢，这个就是身体。色是身体有形有相，受想行识啊，就是我们在凡尘啊，在用的所以呢，拉我们造业啊，就是这个受。我们有感受，然后产生想呢就有行为，行为接着下来就流成记忆啊。所以受想行识啊，就让我们六道一直轮回了。所以我们打破五蕴，五蕴烦恼把它打破。各位贤贤打得破吗？都想不想把它打破，不起又好。当然了，人生难得嘛，要打破龙魔语啊，是从心地用功夫啦。我们了解，从心地用功夫，不是把身体毁坏掉，而是说呢，我们从心地已经建立认识真理，形象呢都是假，虚幻不实在。然后我们住在不生不灭的真佛性本体。这样呢，我们来应对凡尘的万事万物啊，都不会有业啦。造业就不受苦啊，解脱了。所以呢，要自己努力的啦，要解脱要自己努力。不是说求仙头拜托老师把我解脱了，我很苦啊。我们有没有这样想啊？打破呢五蕴烦恼尘劳，我们在凡尘呢劳劳碌碌啦，都免不了的。如此修行呢，定成佛道，变呢三毒为戒定慧。各位先生，三毒是什么？对，正确，就是呢贪嗔痴，贪嗔痴呢就是三毒。我们呢把三毒呢变成这个戒定慧。善知识，佛持法门，从一般若生84000智慧。这个顿教法门，六祖的这个顿教法门呢，从一个般若，然后产生84000的智慧。何以故？为什么呢？要产生这么多智慧？为世人有84000尘劳。我们凡人呢有84000的烦恼，所以呢才要84000的智慧来这个处理这个尘劳。若无尘劳智慧常现。没有尘劳的话，我们智慧都时时刻刻呈现。不离自性，都不离开呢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悟此法者即是无念。能够呢领悟这个顿教法门，就是无念，没有念头。无念无着，不起狂妄，都没有念头，不起心动念。所以呢没有意为意，然后也无着，不着相，不起狂妄，就全部都是真，不起那个妄。那么用呢真自真如性用自己性那个真如性，以智慧来关照，以一切法不取不舍。所有面对的万法，我们呢都不喜欢不讨厌，不取不舍，没有取舍，没有取舍都不造业。即是呢见性成佛道。
所以这个六祖啊，苦口婆心呢，就是要我们都能够成佛道，能够成佛。善知识，若欲入甚深的法界啊，及般若三昧者，假如说呢，我们要进入甚深的法界，就是很深的我们那个不生不灭啊，佛性本体所住的地方，那个法界，以及般若三昧，妙智慧的正殿，三昧就是正殿啊，三昧是梵文，我们中文叫正殿，所以我们要有那个妙智慧的正殿，时时刻刻的妙智慧都在，那个叫三昧，我们呢可能启发以后啊，有时候成，有时候不见，所以没有三昧，那要说三昧，时时刻刻都在，那个叫般若三昧，时时刻刻啊都是有智慧，那个叫呢般若三昧。那么须修呢般若行，一定呢要修般若，般若呢就是离相，有妙智慧啊可以离相，那么离相啊就可以成就啊，可以成佛了。持诵呢金刚呢般若经，就是要我们来持诵金刚般若。金刚呢就是我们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它就好像金刚，它可以破坏所有念头，不会呢被念头破坏。我们有没有按照这样做啊？我们时时刻刻都被念头牵着走啊，被念头破坏，对不对？所以我们呢要了解说六祖讲的意思啊，就是要我们启发我们呢那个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用呢那个佛性啊来主宰，这个叫做诵持啊金刚般若经，能够呢诵持我们呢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它就有般若妙智慧，那有般若妙智慧啊，就可以脱离苦海。所以启发般若很重要。那要呢启发般若，一定要认识佛性不认识佛性般若无从启发。那要认识佛性呢，就要把凡尘所有相都去掉，所有相都是假的，假相都去掉以后佛性就出来。持诵金刚般若经呢，即得见性我们呢就可以见到自己的本性。那么当时呢，此经功德无量无边，我们能够呢这个持金刚般若经呢，功德无量无边，经之中分明赞叹，莫能具说，就是没有办法把它的那个功效全部讲出来。那么此法门是最上圣，这个最上圣的法门，从自己的本性来救自己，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启发了以后，救自己不但可以救自己，还可以救很多众生，所有众生呢都这样引导，引导他呢自己救自己，个个都得救了，个个呢都已经上法传了，所以呢把这个娑婆世界就变成了莲花邦，真的可以到达的。为大智人说，所以这个呢最上圣为大智人来讲，为呢上根人说，上等根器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这个上等根器是要这个自己一直培养那个善，让这个善能够生根，有善根呢还要让善根成熟，善根成熟了可以接近这个上乘佛法，可以接近善知识，这样呢修起来就很容易所以本身的那个条件就是要累积那个善，所以呢这个善上根呢就是有累积善的，都变成善上根。那么小根小智人闻心生不信，小根跟小智的人一听到了心生不信因为哪有遐好哪有那么好的就这样就可以成就。
何以故？为什么呢？哦，譬如天龙下雨啊，于盐湖体。哦，这个天龙下雨呢，在我们南赡部洲，盐湖体呢就是南赡部洲啦。是我们住的这个世界啊，叫盐湖体。哦，也叫红尘。咱住伫红尘。东胜神州，西牛贺州，北济泸州。北济泸州的众生呢，平均寿命有1000岁。其他那边那个人民的寿命都有1000岁所以我们200岁算什么？真夭寿很短命只要我们到那个泸州去啊，可是那个释迦牟尼佛讲说那个去到那个北济泸州啊，没有机会行功德。大家都善救不了人没有办法累积功德差不多成佛了。所以列入8难之一，8个很困难的里面的一个。我们这边南赡部洲啊，这个善恶各半，善的很多啦，恶的也有。看我们要行善做恶。你假如说把那个恶人劝善，那个功德很大，所以就容易做了，所以佛菩萨他都要来这里来南赡部洲示现，来救度众生，行功立德，都已经成佛了成菩萨了，他还努力呢，比我们众生努力，我们众生受苦都麻痹都不知不觉。有的甚至苦中作乐，在苦中呢作乐。城邑寂漏溪皆漂流，这个下大雨在盐湖体整个城市寂漏全部漂流，如瓢草月这个水灾就给我们看了，就是这样，雨太多了1年的雨用3天把它下完，厉不厉害？很厉害。结果我们就遭殃了，很多人命都不见了。漏雨大海，这个雨它下到大海里面不增不减，没有增也没有减。若大圣人若最上人闻说金刚经心开悟解。假如说大圣人最上圣的人一听到金刚经心开悟解，各位悟解了没？都万年放不下，都起心动念了。万年一放下一念不生，就是悟解了啦，领悟了解了。他不肯的话，就是不悟解。还没有领悟了解，故知本性自有般若之智。我们本性里面自然就有般若的妙智慧。那么自用智慧常观照故，不假文字不借着那个假就是借的意思不借的文字，不用文字就是不要。因为六祖本身就没有认识字不捌理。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修道跟学士没有关系佛学都讲老千时常念，你看我们凡尘博士那么多，哪一个博士成佛了？或者在他身边听得很习惯，都是师长在讲这个，是不是有没有博士成佛？有没有？博士很多，对不对？很多很多他没一个博士身份的。所以我们了解说那个学士跟我们修道没有直接的关系假如说学士你肯用用到我们佛性来，那是最好。可是它当成文章了它就不行了变成文学了是佛学，是文学。那文学那个孔老夫子讲说，你全部本分都尽到了，行有余力再来学文，
不是这样说嘛？哦，你还够有气力，你大项拢做得到。哦，这个入则孝，出则悌呀。哦，这个欢爱众，然后呢，什么信？因为谨而信啊，因为或许对那个那个儒家思想呢都不敢演说，为什么？我想我都拢无读册讲那个都是那个知识分子在说的，好像不太适合了所以就专注呢钻研佛经，佛经呢比较深入所以比较了解呢他呢讲的那个意思。譬如雨水不从无有这个无啊就是先天的无啦无有雨水啊不是从没有然后有，它呢都是存在啦存在这个空间。原是呢龙能生智啊就是原来都是那个龙可以把这个雨水啊这个集中以后啊，然后呢就是降落在一个地区，令一切呢众生啊，一切草木啊，有情无情啊，悉皆蒙入令众生呢跟草木众生呢就是有情，草木呢就是无情，然后让这一些呢全部啊都得到呢滋润。百川众流啊切入大海，这个百川众流所有不管大小河川啊，一定呢都流入大海合为啊一体，就变成了一体。那么众生本性啊，般若之智啊，亦复如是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凡尘啊，所有万象都不同，可是啊一回归呢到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全部都相同，都是一体的就能够呢合为一体。所以我们呢那个般若本性呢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呢剩下呢这个半个小时要给各位这个问问题的时间到了，各位有没有准备啊？要问啊？不用惊歹势啊，这个你认为说我问这唔知用笑的，对啦，这个大家心内拢有个问题的，大家都有，所以呢就可以问。还没有问之前呢，或者讲一个故事你可以一边想说怎么问。有一个师父啊他要出远门，然后跟他的徒弟讲说，我那个桌子上有一本《金刚经》你不要去翻，不要看。然后师父就出门了就出远门了。这个徒弟这个师父不交代他也不会去翻的。那师父一交代了他特别好奇，说《金刚经》怎么不能翻？所以他师父出门以后他就去翻《金刚经》，一翻开以后，金刚童子就出现，主人有什么吩咐？经过他关起来，加起来，怎么里面有人？然后想一想，我每天在挑水，对，我赶快又先要先开《金刚经》金刚童子要出来，主人有什么吩咐？他说我每天都去山下挑，那一段路很难走，你可不可以把它铺平？然后主人是都落去然后隔天他要下山挑水，那个路就很平很好走了过了就很舒服了。然后过了几天他师回来，走到山下一看，怎么不一样了？难道我走错了吗？一看呢，好像是又好像不是，一直走一直怀疑走到他的庙回来，看对就是我的庙然后他徒弟看到师父回来了，这下糟糕了，赶快就跪在他师父面前，师父对不起，我没有听你的交代，我去翻你桌上的《金刚经》。他说：“你为什么去翻？我好奇呀。你看到什么？
看到金刚童子，他师父说，修道人不可以讲妄言，哦，一定要实在。哦，师父真的，不然你翻给我看看。哦，徒弟呢就翻开，主人有什么吩咐？这个时候老师傅看到说，哦，按着往我爱归来啊，然后就跟金刚童子讲，说我都已经送40年了，从来你也没有现身给我看啊。我那个徒弟连一次都还没有送，竟然他一翻开你就出来，你是不是大小眼啊？那个金刚童子说：“你才40年哦，你的弟子已经40生44世了，你才40年哦，没搞了。你那个功力还不够，你的徒弟虽然一次都还没有送，可是他累积已经40生40世。”这样各位懂吗？所以我们不能修道的人不可轻易出血。那个初入门的人，你不要看轻哦，已经修足些生足些世，你一世了，所以不要看轻人。了解这个意思吗？所以每个根器那个就是上根器，所以他就能够一点就通。想出来了没？要问了没？好，请说。拿麦克风，让问题呢让大家听到。刘大师好，或许想请问一下，在我们有真心之前，是要学习专心的做放下，万缘放下。你再讲一次。我们在真空之前，是不是要学习专心的万缘放下？专心之前，真心之前，真空之前，学习万缘放下。要先学习万缘放下。你是说是要先学真空，还是要先学万缘放下？是吗？就是我们要万缘放下之前万缘放下之前。你还把它分阶段？要专心的去做，是不是要这样？你就专心的万缘放下就好了。然后那或许可以显现说，我们来做堂学习心理心法，那我们就是要万缘放下，是不是我们要专心的做一件事情？专一做一件事情跟万缘放下虽然有一点雷同。可是不一样，因为一件事它还有让我们住相的地方。那万缘放下是全部没有，或者就连天塌下来都不要管，说不管在什么大小事都放下，放下再放下。可是要了解到这个万缘都放下，这个时候是了了分明，懂不懂意思？没有起心动念，可是我们了了分明，那个了了分明就是真空，就是佛性。这样了解吗？了解，谢谢。那或者想问一下，就是说，像我们课前然后讲师会带动，然后就是说会带动因为老师是说我们要拍手，那我们或许是觉得说拍手的意义就好。然后我们要在那边踏步，因为踏步的话反而会分心那如果说是这样的话就感觉到那个气就很杂，或许有这种想法，不知道有讲师感觉如何？但或许听到了说要这个要讲课之前要先拍10分钟，那或许都讲那手都拍红了，可有没有把手都拍红了？手都红了所以我们这个差值讲师呢，这个慈悲啦，就是让我们学习能够使我们呢这个身体健康。毕竟呢要有健康的身体才能够修道。确实手的那个穴道跟脚底一样，
所以脚底按摩跟你那个手在拍一样。本来有时候你可以用那个手指把你手这样刮刮看，它一样有那个沙力，就是有那个穴道，有那个功效。各位可以这个大家互相说是不是卖拍一久啦，安尼这个可以商量的，这个不是一定。不要踏步专一拍手就好。那可以，可以，那个可以跟那个超时讲师说我们不要踏步，就只有拍手就好。会分心啦，对，好，谢谢，对，就是要专一啦，踏步就专一踏步，拍手就专一拍手，专一比较有成效。好，请说。好，刘讲师好。好，请说。后学曾经就是说，我们万里放下之后，然后一心观，可是呢，有好几次就想要睡觉，这种现象是怎样的现象？这个现象可以先写，这个就是我们肉体已经太疲倦，那我们平常都硬撑着所以在万年放下的时候就是全身的硬撑也一样放下。放下的时候，身体的需求它竟然显现，就是那在那边困，所以这个时候就睡。你睡足了饱满，自然就会起来。你起来的时候再来做那个效果真棒，最好就是那个时候。所以你不要硬撑，你硬撑的时候没有效果了。那个身体已经很疲倦了。我们要了解说身体也要让它能够调和。身体调和了我们做了才能够做得容易有成效出来。是这样的。那个是平常硬撑一万年放下身体那个整个都呈现的。睡饱了就好了，睡饱它自然就醒了。这自然醒的时候来做做万年放下，一念不生效果很快。而且我们可以领悟尤其在那一种现象之下我们要了解那个般若妙智慧就在那个时候产生，了了分明可是没有起心动念万年放下，一念不生，竟然能够了了分明那个就是般若妙智慧。然后要一直培养，不要炫耀，炫耀也无去去讲电去讲电就无去刘讲师是这样的，你刚刚说我们住相，那我们修道人学的不要住相，那我们如何帮助住相的人不要住相？这个也是从真理下手，就是了解凡所有相都是缘起则生，缘散就灭。不只有形象，事情也是一样。事情没有形象，可是事情也是缘起则生，缘散就灭。所以那个缘起缘散都是变化无常。那我们住相形象已经变了啦，我们住的相还是在旧的形象上面所以我们已经跟不上了，跟不上形象的变化所以了解说我们从真理着手，说万象都一直变化，万象一直变化，那我住相我要住在哪个相？它一直变化那我的住相也要跟着一直变化吗？那这样就了解说原来都不用住了，它都是假的，最后都已经不见了。不见的时候我还在住相，是不是这样？不只是两个是说我们修道人知道要不住相，那我们如何去帮助住相的人？如何帮助不住相的人？一样，要帮助住相的人也是要跟他讲这一些理，让他了解，说凡所有相都是因缘际会，缘起则生，有因有缘，一定要有因缘，因缘际会，形象才有。因缘消失，这个形象就消失了。或许都讲房子
水泥呀，它的寿命是100年。哦，那我们要了解这个有原料，有人工，哦，有阴有盐，哦，有原料阴，有人工的盐，然后把它盖成的房子，我们来住。哦，这个叫演技，然后100年到啊叫演善，这个也是会遇到的障碍的事情。那前节会跟我们时间我们要转念，但是事实上现实里面有很多事情不能用转念。如果我现在肚子饿，你就用这个念把这个肚子饿的感觉把它转掉是不可能的。那衍生到说，今天我们有时候去成全渡人的时候，遇到那个人，因为他就是明，所以他不明理。那我们渡人要从这里去下手啊，比如说一个贫穷的人，他就是会贪啊，我就是没有，那你今天有钱可以借我，但是我们今天把钱借给他以后，他未必能够说，因为这个借钱这个动机这个行为，然后改变他的心性来去除他的贪。那可是他现实内我们教他说，你今天会贪，是因为你过去没有布施，没有种田，那要去欢喜做，然后现在去承受，可是往往这个你好像在他身上是行不通的。那这个时候啊，我们就如果要教他说转念，就是要刚才那位前贤的问题，我们要如果帮住相的众生，不住相，让他去不住相，谢谢。好，请说。这个我们要了解到，用不生不灭那个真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个从理上着手。我们了解说，我们呢有一个不生不灭的真心，我们要找到这个真心来修道，这样的道呢修了才正确。假如说我们用完成心意识来修道，修不成道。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是走入性理心法的，不走入现象。我们现象还是要在现象界还在现象之中生活。那我们要了解这个生活之中我们事来则应，事去则静。那事情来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去应对有一个刚好的角度，刚好的角度就是进退应对了，有一个刚好刚好角度，然后我们去应对，应对了以后就把它抛开。这个现象呢，我们要了解到，并不是说我们用不生不灭的心，然后也叫现象进入不生不灭，不是那样就是呢，我们要了解说，修的是不生不灭，我们用那个心来修了，然后外面的万象就随它去变，那个随顺誓言无挂碍，我们要随顺誓言。然后呢，我们要保持不生不灭的心来修。各位前贤，用不生不灭的心修不生不灭的道，这个绝对不要忘记。我们用生灭心来修，修不成道；用心灭心修，造业，造了业要受苦。所以不要用那个生灭心来修道。然后呢，接着问说，我们去渡人，然后他是不怎么理想各位前贤，我们要了解到，假如说我们认识的人，全部都是一种状态，那你就要衡量哪一个轻，哪一个重。先从轻的着手，去呢跟他呢生活。假如说呢，所渡的人都已经都渡上岸了，那现在都剩下这一些呢不怎么理想的人，你就要用你自己的诚心，然后用身教来感化，感化他能够知道自己的过错。所以我们要了解并不是说马上要他能够求道，要他能够修道。大概没有这么好的事都是要我们用心然后去慢慢引导，引导他呢先呢能够改变他的观念，观念一改变行为就会改变，那行为一改变了以后他就不会那个非分的要求，
哦，然后我们也慢慢的这个身教言教一起来，慢慢的这个劝他，就有可能度他求道了，是这个样子，不是说你要去度他求道，你就要帮助他生活了，你没可以顾一家，你有那么大的能耐吗？你若度100个，顾100家，都累死了，都累垮了，所以也是一样，随顺势缘啦。他什么样的因缘，我们用什么样的对待？那假如真的是离得太远，我们就种佛因就好了。那个我们不是时常看到，存好心，说好话，做好事，有没有？那个就是种佛因啦。这一生没有修成，来生种个来生，所以不用急急没有用。不要马上他转念他要不要转，由他自己去决定。然后我们本身用一个诚心的诚，就好了。这样可以吗？好，请说。刘讲师你好。好。后学他入道场20几年了，碰到的都是摩门教来度我，基督教来度我，但是没有碰到一贯道来度我，这是为什么？可能你的那个累生累世跟那个摩门教比较接近所以都是那一些会来这个邀请你跟他们一起这个生活。那可能这个一贯道呢，那个都要讲机缘要有那个因，要有那个缘，有因缘汇合了，然后事才会成所以这个有办法坐在这边的，又听上乘佛法，那不是没有因缘，绝对是有所以就不要苛求，已经呢到了就好，可以吧？好，再说。我的意思就是说，大家先帮他躲人他躲他不晓得我求过道因为我们要了解到，在以往那个度人都是一定要身家清白，品性端正，不像你说到后来说赶快这个能够度多少就度多少，赶快拉人来这个求道。我们要了解真正的要有那一种因缘就是有人跟你熟识了知道你身家清白，品性又端正，然后呢他呢就引进你来求道，那个是最正式的啦。然后我们现在呢，就是有一点贪功，说有人就好，那一种现象是有一点腐烂，度人了以后也没有保证呢，能够呢这个要他来修能够成佛，也没有这一种心理准备了，所以那个都是很粗浅的。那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走路人生的这个真理是很不容易要求自己能够呢这个品格能够很高超这个人中之龙这个人中之上的那一种情形呢，要自己追求了，不要呢这个埋怨这个别人说他们怎么说那么懒惰，没有来度我。那个可能是缘都还没有成熟了，要机缘成熟机缘成熟自然就会成的，这样可以吗？好，请说。刘讲师，请问一下，刚刚讲的什么南赡部洲？那个4大部洲。要怎么写要写，那个往后我们都会详细说，好不好？要现在说吗？有讲师要写了，东胜神州、西牛贺州、南赡部洲、北济芦洲，还有那个平均寿命。广清和尚所讲的无来无代志。你跟他讲的有相关的。因为我们就是要了解那个常住不迁
无来无去就是常住啊，就是我们的真心佛性啊。我们的真心佛性啊，就是不来不去啊，没事。我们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啊，就是这样。那个广金老和尚就是领悟这样，所以他才讲出来，说无来啊无去无代志，就是已经领悟啊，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我们的真心佛性本体就是广金老和尚讲的那个样子，无来啊无去无代志，有代志是在自找麻烦。制造业啦，自受苦，哦，那个叫代志，啊，拢无代志啊。还有吗？好，请，他没有卖股啊？哎，要给大家知道，听到那个。但是我们那个天然师尊有慈悲嘛，请我们要睡点都是真言静坐，但是在真言静坐的时候，有时候你的两眼有假设会有那个青光嘛，那个刹那间就会好像说不到1秒，他自己的那个本性啊，要或玄关啊，就会有一个灵活啊。请问这是要保持下去还是随他自然？好，请坐。哎，这个可能呢，各位努力修的时候，那个我们这个易守玄关呢，都会有这种现象出现。那各位就是要了解啊，因为我们已经这个接受了明师一指点，那个玄关已经打开了，所以只要我们努力的让我们那个佛性的进出都从门，以前没有修道是走到旁门都是眼睛、耳朵、鼻子、嘴巴然后泥丸宫跟肚脐那个是走到旁门，然后玄关是正门。然后我们尽量出入都从正门，这样呢，就很正确了。那会显现那个光来给我们看，那是给我们信心的，就是你走的路正确，不要住相，要不要保持它？不要住相，不要管它，不要在意它，那是一个门。像我们每天出入都要有门，对不对？我们有没有去对着门一直看，要注意着它，有没有？没有嘛所以你就很自由自在的进出那个门就好了，不用不要住相不要管他说要他这个呈现多久，不要住相以后会有病那个就不好了。还有吗？没有的话，再讲一个故事好不好？好。因为还剩下5分钟这个有一个这个修道人他就是这个唯有呢这个消旧业不敢造新殃，他就呢就很努力的这个修道，然后到呢一个地方去一个那个村庄小村庄呢去开垦一片荒地，开垦荒地就在那边生活。那么那个小村庄的那一些村民看那个就很感动一个人那么努力的在修道，都是自食其力，就来帮他盖一个草寮，让他能够遮风避雨，能够过生活。这个时候呢，这个村庄有一个长者一个女儿，然后跟男朋友就是交往，然后呢这个怀孕了。因为在乡下的地方这个是非常大的事这个女孩子没有结婚怀孕了，那个是非常不名誉所以那个长者呢就一直逼问他女儿说这个孩子的爸爸是谁？就是要找他算账。结果这个女孩子就讲说，那一个修道人，那一个修道人，所以下子无妄之灾那个长者就来指责那一个修道人说，你怎么可以这样这个
害他没有办法在这个村庄跟人家这个生活在一起，就把他那个叫村人把那个草窑要把它拆掉，然后那个修道人一句话也没有辩驳了，没有辩驳，他想说这种事我要是辩驳的话，那他那个女儿的命啊可能都会没了啦，所以他不敢再造新娘，都没有辩驳。然后过了到10月满了生下来，那个长者就把那个婴儿这个抱来给这一个修道人养，他就把他养啊，然后就背着婴儿工作。然后过了几年那个男朋友回来了，去外地打拼了，有一点成就了，就回来，跟他这个女儿讲，说我们可以生活了，已经呢，有经济能力了。然后那个女孩子就跟他爸爸讲，说我的男朋友就是这个啦，不是那一个修道人。这个长者一听到以后那呢，这个时候又是集合全部村庄的人都去帮他盖房子。他那个修道人都没有都是平常心没有说喜欢，也没有说讨厌生气，什么都没有。那或许看到这个故事我讲怎那做会到，一定嘛变要甲伊变到阿嬷滚紧大细条对不对？所以我们就是有时候呢要想远一点要有那一种容量，要有那个内涵能够呢容纳包容，这样就可以救人了。不然你那个女孩子不见了，那个婴儿也一定不见了，拢无多生活我都往世间活。所以呢，由这个故事我们就了解说，原来我们可以影响蛮大的，我们那个影响力一发挥出去都蛮大的。所以我们呢这个往后在做事的时候也就是要考虑远一点，自己吃亏没关系啦。一定呢要保持那个正气，浩然正气。所以嘛，你看今天发问就很踊跃了都讲了，我在台北小小的一个这个佛堂里面大家都问到袂去刷，你这些人那都没问题，很奇怪，你们都修得很好吗？好，我们时间到了，下课。各位点燃师、各位讲师、各位坛主，大家好。讲师好。不学真道天师德，老天天大德，以及感谢呢各位前贤给后学机会学讲。我们今天呢是要讲这个耳根圆通，大家手上都有资料吗？各位有没有先看看得懂不懂？可能我们平常没有接近这一些文词所以就比较生疏。那我们呢来把它那个内容这个探讨。这个耳根圆通呢，不只有是观世音菩萨呢修成。连智慧第一的文殊菩萨，他也说从耳根圆通修成，所以我们知道说这个耳根圆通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殊胜的法门。好，我们也知道说那个观世音菩萨呢，在普陀山呢这个修行，那么在海边就听呢那个海浪。那海浪这个一打上来都有声音，然后呢那个浪意远去了以后声音就消失。那么它从呢这个海浪的来有声音呢，跟海浪的去静悄悄进入去失守。说这个海浪一退去了以后
这个听到静悄悄的是谁啊？那个呢就进入我们那个佛性了。所以呢，我们了解说呢，从耳根来修的话，这个法门很殊胜。那或许呢这个有把耳根圆通呢写下来，它的经文不多啦。可是呢，我们从经文来了解的话，比较困难，所以或许有找一些辅助的这一些资料，把它写下来。那我们呢，假如说都能够了解的话，里面的这一些含义全部了解那我们就可以从凡夫地一下子呢，就到佛地了，是一个蛮顿教法门。那我们呢，现在呢就来看这个耳根圆通，这个古观世音佛，这个就是呢同一个这个佛号，观世音佛，然后呢教观世音菩萨。观世音菩萨呢，就是现今这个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座下的那个上首。那么到娑婆世界来帮助这个释迦牟尼佛转法轮，然后也帮助我们弥勒祖师收眼，跟娑婆世界的众生缘分很深厚。那观世音菩萨有发愿就是要度尽我们娑婆世界的众生，我们阎浮提的众生呢就是要度尽呢才要成佛，没有度尽呢誓不成佛。跟那个地藏王菩萨也是一样，要度尽地府的众生，没有度尽也不要成佛。那现在呢都已经成就了成佛了。观世音菩萨、南来古佛，那地藏呢？地藏王菩萨，地藏古佛都已经成佛了。那么古观世音佛呢，叫观世音菩萨呢，从闻思修，闻思修，这个是三慧，三个智慧闻慧、思慧、修慧，闻思修，然后进入三摩地。这个三摩地就是正定，从闻思修进入这个正定。那么观世音菩萨呢把自己所修的这个法门提供呢给我们这个娑婆世界的众生呢来修持。我们人间的道路有千万条，就是呢我们要追求的方向非常的多。那么我们修士最高，我们修道就是呢在这个非常多的那个各个的这个追求的那个方向是最理想的、最高的一条呢唯一不会后悔的这个选择。到一口气不来的时候我们假如说没有修的话，到那个时候都会后悔。那我们修道呢，到一口气不来都不会后悔，所以这个呢是最理想，能够呢生活出人生呢最深的价值，我们人生呢有最高的价值。那我们呢这个勤求就是很努力的来追求无上的正觉佛道，可以一劳永逸就是我们这一生呢辛苦一点，那有往后一成就了以后脱离苦海了，就永远都是快乐，可以千百亿化身呢来度化众生。那我们呢修正了以后可以跟呢十方之佛把手言观可以跟呢十方之佛呢就是齐间平等，就是呢同时在一起。然修持的法门一样也是个千万条非常的多。我们要怎么修呢？非常多的法门。那么选择一条呢很简单扼要，很容易很快速，决定呢成就这样呢就是很重要。
那么说简单呢，单一啊，这个耳根一门深入。那么说二要呢，就是啊，入一无往。离6支根啊，只要我们修一根，那6支根呢，一时啊清净，不用呢6根全部修，只有修一根就可以。那么说容易呢，但向呢根中，我们能够呢潜流还稳，就是稳自性。那么说快事呢，自从那个是那个观世音菩萨讲说入流往手，一直呢到极昧现前。就可以后二殊胜，得呢这个真三昧。所以呢，我们要讲这个修耳根圆通啊，最重要呢就是要先知道我们耳根在平常应用的时候啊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形。我们呢平常用耳朵呢，第一个功能就是听，听到声音那个听。第一个功能听，那么第二个呢，就是闻，闻呢就是我们听到声音，然后加入我们的心意识，这个叫闻。第三个呢就叫闻性，闻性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啦。所以各位听人这样能够了解啦。第一个听，第二个闻，第三个闻性。那我们呢做耳根圆通选择第三个就是闻性，不用听也不用闻，直接用闻性。这样会用吗？会不会用？就是我们呢在做耳根圆通的时候啊，不要用心意识，不要用心意识。各位有没有印象？或许讲过那个心意识，或许老师有带一张讲义过来，不知道呢我们这边超词讲师有没有把它印出来？印好了那可以发给大家。我们呢对这个心意识了解的话我们不要用它。我们在凡尘生活的时候我们都是呢用心意识。那心意识我们就是要了解，不是佛性本体，它是佛性的功能作用。那我们做耳根圆通一定要用我们呢那个闻性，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我们要用直接就用我们的佛性，这样能够了解吗？各位可能拿回去看以后是有看没有懂。因为也是就是我们平常没有业绩所以比较生疏所以或许要详细说所以我们呢用的时候就是要用直接用不生不灭的佛性闻性，不要用听，不要用闻，直接呢用闻性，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用闻性的时候功夫就很快可以做出来，可以把我们这个佛性跟整个虚空合在一起。各位有没有做万年放下？没有没有的话，我跟圆通都做不来那个万年放下了以后，我们一念不生整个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就已经出来了。那我们用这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来做耳根圆通，把佛性把它呢延伸不住在身上，然后延伸到整个虚空整个呢这个虚空全部都是我们真心佛性，很理想他假如说我们没有把不生不灭的佛性把它启发出来，这个没有办法呢让它延伸让它跟虚空呢合成一体，这样虚空就叫完空了，不叫真空。那我们把佛性呢一延伸呢到虚空以后，这个虚空就变成真空。
真空妙有，我们才真正的进入修道的轨道，很重要的哦。我们修了很久呢，之所以没有功效，就是用不对方法。我们用生灭心用四心，用四心来修道，那个不会成就，没有功夫的，对我们帮助不大。那我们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那个可以成佛。所以我们呢就是了解到说，这个很重要。我们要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不生不灭的道，这样因果一致才会成就。所以呢，在开始呢这个讲那个修持方法之前我们要先呢掌握到那个很重要的那个呢我们的根源不生不灭的真心。详细呢，来这个细述其内容，就是从闻思修呢入三摩地，闻呢就是加入心意识就是耳识，以及呢这个同时意识。那思修呢是独头意识，就是不再加入外面进来的那一些信息，是属于独头意识。那么闻思修三会，闻会、思会、修会，为进修戒定慧三无漏学，这个阶梯，以及呢转凡入圣的那个正途。但呢本法宗旨呢，在呢旋妄归真，就是旋转我们那个生灭那个妄。把它呢归到呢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回来。那么舍事用根，我们把事就我们完全在用的那个认识的事把它舍掉。那么用我们的根根源，我们那个本有的那个根源。故呢这个闻会不是呢在指那个耳识。就心意识不用，乃指耳根这个闻性，我们耳根里面所具备的那个闻性，不生不灭的佛性寄托呢在我们耳根，耳根呢就在应用，所以呢我们就记得说内不随着分别的耳识，外不所闻的生成。耳识也不随它生成呢，我们也不闻，但闻能闻的闻性，就是能够闻的是谁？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有佛性呢才能够闻，谓之呢这个闻会，闻三会之一呢那个闻会。那么根据本觉理，然后起实觉智。本觉理也就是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个呢本体就是叫本觉理。然后始觉智就是开始觉悟的智慧，就是我们能够发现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个呢就叫始觉智，能够发现的那个叫始觉智。我们用始觉智来关照本觉理，不着有不着空。不着空跟有两边，一味的还闻呢闻自性，就是呢闻我们自己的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谓之这个思慧，前面呢是个闻慧，这边呢是思慧。那么念念的旋妄，就是呢旋转，我们妄那个生灭的妄不要，就是呢要进入呢真。不生不灭的真，然后脱黏内服，因为外面呢，那个凡尘就好像强力胶一样，非常的黏我们被它黏住了，精神都外放。那现在呢，我们要内服，就是要降服我们自己那个外放的心，不要外放了，要收回来，回归呢严真。降服我们妄心，
让它呢归到我们本来的那个真心，谓之修慧所以闻思修三慧，如是闻，如是思，如是修，日久功深呢就可以发本明耀，就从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发挥光明把那个光明发挥出来所以叫发本明耀非常的光明。我们佛性本体本身呢非常光明，然后呢就可以解六劫破五阴。那么这个六劫呢或者这个解说一下我们落入凡尘就是从那个极昧，最后呢一个昧那个极昧变成生昧，然后第二个从后面呢算过来第二个空，就是从真空呢变完空，然后呢第三个觉从真觉变成妄觉，然后跟我们呢本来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一落入六根以后六根各有作用变成追求凡尘生灭然后呢再来就是呢净动，净动呢就是凡尘的所有一切啦。所以我们呢了解说，我们从一念无明生三系那个是属于极昧变生昧六劫的最后一个昧，可能各位也都没有听过这一些名词啦所以就比较生疏。这个是我们的根源我们极昧就是回到佛的本位啦那个极昧现在呢极昧已经变生昧所以极昧我们要追求到呢所有生昧都没有了，极昧就现前所以那个呢是最后才会现前。所以我们修的时候是从那个动，我们先把那个动结解开，动结解开以后进入净觉，然后净觉呢解开进入这个六根，根结解开以后进入呢我们那个妄觉，妄觉解开以后呢进入那个空，那空结又解开以后才进入昧，到昧呢极昧现前就回归本位了所以我们努力的方向呢就是打开这六个结六个结本来呢都是很理想，只是我们都一念无明妄动以后才一个一个呢这个打下来所以我们解六结，把六个结都解开，然后破五阴五阴呢就是色受想行识色受想行识色是我们的身体，受想行识呢就是我们精神。那我们了解呢在凡尘我们呢就是这个五蕴因为有五蕴我们呢就一直六道轮回不息。所以呢我们在讲那个内五无间的时候我们有这个呢就是破除那个五蕴，就是不要再凡尘不要再蕴不要再蕴呢五蕴不蕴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呢解脱了，就可以回归到极昧本体。那么超五浊五浊呢就是我们这个五浊恶世这个劫浊、见浊、烦恼浊、众生浊跟命浊就可以正圆通进入三昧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劫浊呢依以摄因，然后见浊依以受因，然后呢这个烦恼浊依以想因然后呢这个众生浊依以行因，命浊呢依以事因也就是五蕴然后呢变成现象的五浊。那我们呢可以破五阴超五浊然后正圆通进入三昧这个是一个概类所以或许先把这个概类讲出来。那么始觉智呢这个气本觉里我们有这个始觉智就是开始觉悟的智慧。那我们就是已经了解说怎么修了
那个就叫死结智啊。各位知道我们怎么修的吗？知不知道？用不生不灭的真心来修不生不灭道，这个叫死结智，开始觉悟的智慧。然后我们关照本觉理，本觉理呢就是不生不灭真心佛性本体。用死结智来关照本觉理，然后合以大觉，就跟宇宙虚空融成一体，而成究竟觉。究竟觉就是佛啦，佛就是究竟觉。所以我们都可以成就的，只要我们努力我们都可以成就。那么谓之如幻的稳心稳修金刚三昧。为什么要叫如幻呢？就是呢，要我们都不住相。如幻，因为呢，这个都是蛮现实的，很容易住相。所以呢，加两个如幻这两个字让我们知道都是一直在变化。所以如幻的话呢，我们就不住相了。那我们能够呢稳心稳修，一方面我们从呢这个耳根那个呢稳自信，还稳自信稳心，一直熏习，让我们呢这个八识田中都有这个佛音在，八识田中呢都有佛音这个稳心，然后稳修，我们进入实际的那个修持。金刚三昧是佛性本体，它可以发挥出来它的正定，金刚呢正定，从佛性本体发挥，只要我们肯努力稳心稳修，我们佛性本体金刚三昧就会呈现。那么接着呢，这个观世音菩萨呢自己细数那个次第解决修正的过程。就是一个一个怎么修这个观世音就讲说这个出于稳中入有往手，手入寂极动静二相了然不生，如是呢见真闻手闻静，静闻不住，觉手觉空，空觉局言，空手空昧，生昧寂昧寂昧现前。所以到寂昧现前就是成就了所以观世音菩萨所讲的经文就是只有这么三行两行多一点不多了所以从这个三行里面呢，我们要来了解说怎么样修持就需要详细的分析那么底下呢就是详细来分析观世音菩萨呢自己细数的这个修持方法。那么上呢禀受呢这个法门是教此即依教所起之修从呢这个出于稳中呢开始就是观世音菩萨讲说我修道呢就是从呢耳根的稳慧之中呢开始来修这个呢出于稳中就是呢最初由耳根的稳性之中下手起修以耳根之中的稳性这个本觉理所以我们了解要用的就是耳根之中稳性的本觉理。我们稳性那个性就是我们本觉，就是佛性本体所以我们要了解，我们已经呢是从佛性的本体起修。各位这样听得懂吗？会不会讲得太快？会再讲慢一点再讲慢一点让我们都详细因为这个很重要，我们要怎么做就在这个里面很重要我们看了听了回去就可以做就会有功夫了，很快呢功夫都出来一个礼拜有一个礼拜的功夫一个月有一个月的功夫这个马上很快，而且会法喜充满，已经呢跟自己的不生不灭佛性
打成一片，非常高兴。所以能够修我们自己有信心可以成佛。你没有这样修的话那个成佛都比较渺茫这个是希望成佛了，按夫都没信心。你已经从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已经开始起修了，那就决定成就了时间早晚而已，一定成就。所以从耳根那个稳性已经빼除掉就是我们的那个听以及拼除那个心意识。各位有没有拿到那个心意识有的话要不要了解一下？要那给或写一张。好，谢谢。这个呢就是讲那个心意识这个通则八识心意识呢全部呢成通的话它有八识眼、耳、鼻、舌、身、意、莫那、阿赖耶有八识有八识。那八识呢皆名心意识。那么以八识熏习而成故而分别这个三种。那么释迦牟尼佛讲心则记忆，就是忌讳因缘忌讳。然后意则意义，就是我们有经过，我们有学过，我们知道那个意为意。那么事则现之意，显现让我们知道这个呢都是因缘际会的。那我们的佛性它不是以因缘，也不是以自然是超越因缘，超越自然。所以只要落入因缘，落入自然，那个就不是佛性本体。不是佛性本体我们不追求我们追求呢就是佛性本体因为佛性本体我们追求到了，才可以成就可以成佛。那么又云集起明心那个集合很多才叫做心。要有我们六根，要有六尘集合了，我们才有心，才会知道是什么事。那么思量明意经过我们思量，那个就叫意了别，就是我们能够分别明示分别这个什么样的形象能够了别。那么第八呢，这个阿赖耶识大部分呢我们了解第八呢那个阿赖耶识它就是呢这个不生不灭跟生灭合在一起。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本来我们的根本呢就是这个第八阿赖耶识。那阿赖耶识假如说转成阿摩罗识，转成阿摩罗识就是无垢，没有污垢了，无垢识，那就成佛了啦。那我们众生呢，都把阿赖耶识转成第七的末那识，然后前面的那个眼耳鼻舌身意就依赖第七识所以我们了解那个二转一号，二转一个呢转到阿摩罗识，一个呢就是转到那个第七识，转到第七识就变众生，转到阿摩罗识就变佛了所以看到我们怎么转那个第八的阿赖耶识我们呢了解说这个气候来先做主翁，就是我们死掉的时候阿赖耶识最后一个离开了，然后来投胎的时候阿赖耶识最早来投胎，他最早来投胎呢就是阿赖耶识来投胎然后死的时候我们这个一口气已经断了，阿赖耶识还在身上，还没有离开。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家属呢
在旁边讲话，在旁边哭呢，他那个一口气不来的那个本人他都知道，那个阿赖耶识都还在。所以呢，我们了解啊，这个明心呐，就是呢集之法斗，集了很多的法，起之法，这个心呐可以起之法。那么第七呢，那个末那，名叫做意，就是呢延长等事啊，因缘以及呢长含长，这个四等，会呢恒审思量。所以只要我们皱起眉头在想事情啊，那个都是在用第七识啊。各位有没有皱起眉头想事情的时候啊？那个就是在用第七识，运用啊我们的第七末那识。我想看卖那样在想的，那个就是第七识。然后第六的意识啊，就是很粗浅的。咱不着啊，知影很够，也有这个第六的意思啊，所以第六的就比较浅，所以啊，这个第七呀，就是恒审思量，为我等故。那么以六剩下六个啊，眼耳鼻舌身意呀，明识，就是认识啊，那个粗浅，较浅，以六尘之境啊，粗动这个间断了别啊，转故，就是很快呢就转化。那么小圣位啊，这个未来明心，过去啊明意，现在呢明事啊，种种分别。那我们了解呢，这个大圣里面啊，它只要是因缘际会，就不是真心啦。只要是自然，也就不是我们真心。那么文殊菩萨呢问这个解手菩萨说，心性啊是一，因何见有种种差别？说我们的心性啊是一，为什么我们见到了都有种种的差别？所谓的往善去恶去呀，这个善去呀，就是三善道，就是天道、人道、阿修罗道。恶趣就是三恶道，这个畜生、地狱、恶鬼，三个恶道。那么知根满缺，有的呢这个生下来啊，他的六根不齐，有的满啊，有的缺，有的全部呢都具备六根，有的就没有。受身呢这个呢同意呀，这个受身以后啊。有的相同，有的不一样，有的很端正漂亮，有的很丑陋很难看。那么苦乐不同，这个苦跟乐呢不一样。那业不知心心不知业，我们呢接受业的果报不知道心心呢不知道业，那受呢不知报，报不知受，我们呢这个接受的时候就是说我们的那个五蕴五蕴里面有一个受想行识那个受，然后我们接受的时候造了这个因，造了那个因果下来，不知道果报，受呢不知道果报，然后呢受果报的时候不知道是我们怎么造的因，这个呢报不知受，那么心不知受，受不知心这个心也不知道，我们要接受什么样的那个情形，心不知道，受也不知道，所以呢各个呢都不知。那么因不知言，言不知因，因言呢都互不相知啊，智不知境，境不知智，我们的智慧呢不知道景象，显现的景象呢也不知道智慧。那么心性是一呀，为心之性，是如来常，那么呢又心即性是呢自性呢清净心。那么妄心之性无性之性，是空如来常。真心之性呢实性之性呢是不空如来常，皆呢平等无二，故云愚也。所以呢这个
文殊菩萨呢问这个解手说心性之一呢，为什么我们见会有种种的差别？落入完成现象差别这么多，所以那个底下呢就讲说呢，这个心性之一就是我们心之性，是我们如来藏，含藏，我们呢本身呢就是如来。所以这个如来不是在讲释迦牟尼佛，是在讲我们不生不灭的那个真心佛性，就是如来。那我们呢那个性分之中含藏万象万事都含藏在我们性分之中。用呢这个心即性，就是呢自性清净心，是不空来藏，皆平等无二，故引一也。心性之一都是平等，所以我们要了解有空如来藏，有不空如来藏，有空不空如来藏，有三个。这个空如来藏呢就是真谛，不空如来藏就是俗谛，还俗的俗谛。空不空如来藏呢就是中谛，就是呢我们要了解我们追求的那个中道。那么云何见有种种差别？这个呢在解说呢，为什么见会有种种差别？为呢心性既然是一，那么云何而有五趣知根总别施报？为什么会有天道、人道呢？畜生道、地道、恶鬼道？为什么他们的果报都不一样？所以呢就讲种种差别。这个呢去善就是人天，去恶呢就是三途，这个畜生地恶鬼。那么问义那个问的意思呢，说本性之一，我呢这个细推现象的事情各不相知。那么既有种种呢各不相知，何言不相知？为什么？为什么他们不相知？因为本性之一，应该呢都要知道。那么既不相知呢，水教呢种种，为什么有人把他们分别有这个天道、人道呢、畜生道、地狱道、恶鬼道的不同？若为呢业令种种，是我们的业种下来，让我们去接受那个不一样的果报。那这样的业不知心，我们造的业那个业不知心。若为心令呢种种不一样，那心呢不知业。所以我们要知道说，在凡尘我们用的那个心意识那个心不是真心，所以呢他造了业他不知道以后接受的果报是什么，他不知道。他只会造业不管果报，所以这边呢就告诉我们说，那个标题让我们说不用心意识来修道，因为那个呢都不是我们真心，是呢我们这个不生不灭佛性本体这个生发的功能作用。那功能作用我们不要听它的，我们要听呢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这样呢我们才不会造了业又不知道接受什么样的果报。那么一一的观察未知种种之所由，就是不知道呢它为什么会这个样子。若这个一性呢随以种种，就是我们一个不生不灭的佛性可以随我们六道轮回即失呢真谛就丧失那个真谛，就是空如来藏，就已经呢丧失空如来藏。若种种随一性呢即失熟谛，种种随一性的话，那么就失掉那个不空如来藏，就已经呢熟谛失掉。那么解手菩萨呢他就回答说呢，施法无作用，亦无有体性落入万法里面，万法都是空万法它没有作用。所以我们凡人呢都把万法当成是实有，所以又造了业那万法呢它全部都是空，
它没有体也没有性，所以我们要了解说万法皆空。那我们呢修耳根圆通以后啊，那个空性啊即是佛性啊。那我们还没有修之前那个空是完空，就不能呢说万法皆空啊，空就是佛性。各位知道差别了吗？知不知道？当我们已经启发了我们把佛性呢都跟空间融成一体，那么这个时候啊，整个空间都是佛性，就叫真空。那我们没有把佛性跟空间合在一起，这个空呢叫顽空。顽空那个小顽童那个顽空那个空就是什么都没有了。那我们已经把佛性启发了跟空间合在一起，空间就有我们佛性在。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很关紧要了我们要进入真的修道轨道就是要呢了解真理，了解了以后啊，我们把空性能够整个呈现我们呢佛性跟整个空间都融成一体，整个空都是佛性非常宽广它是尽虚空遍法界超出太阳系，非常宽广。到那个时候啊，我们就回归到无极，我们呢由万殊就归一本，归到我们本来所以呢这个就是要我们努力的。解手菩萨呢就答说知法无作用，亦无有体性是故彼一切呢各个不相知，因为没有这个体也没有性，所以他们呢都不知道譬如河中水这个船流渐奔逝各个不相知。好像呢河中的水它呢一直流到呢大海，那各个的水它都不相知个人呢走个人的个人行个人的。知法亦如是，万法也都是这样个人呢都走个人的。那么眼耳鼻舌身心意知前根呢以此这个常流转而无能转者，就是心意识都一直在转变，可是呢没有能够呢那个转者，就是没有当家的了。所以我们要了解都是因缘际会，缘际则生，缘暂就灭像我们的六根呢面对六尘，然后呢就产生六识。那假如说把六尘都去掉，我们六根没有守对我们的心就不见了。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所以我们就是要有根尘相对我们眼睛呢对着形象，然后看出那个形象是什么东西，要有相对了才能够呢显现出来，心呢才能够显现。所以这个是实因缘那我们的真心不是它是呢常住永远都在，真心呢都常住，不是呢要跟尘相对才呈现的。那么知法因缘生，所有万法呢都是因缘所产生，各无体用，它全部都没有体也没有用所以我们要了解呢，所有的万法形象也是事情也是都没有体也没有用果从因生因有果立所以这个因呢就是有果立，果从因生都是这样，因因果果互相呢对待无自体，没有自己这个本体依水有流注依真呢忘根续这个依于水，然后呢就一直流这个就没有停止一直流，然后依于真，就是我们有真心可以依赖，所以那个忘才可以延续。假如说没有真可以依赖我们那个忘就不见了所以依真忘起灭，我们依了不生不灭的真心那个忘才有作用
哦，所以我们了解啊，只要呢，我们知道呢，哦，妄是没有体，知道了以后啊，我们不住相的，就可以回到真。哦，所以我们的凡尘啊，都是妄用。哦，妄用啊，依真起，没有真的话，妄就没有用。哦，妄为真啊所示，这个妄呢被真啊所这个瑕疵了，去为夹去。那虚呢是本事，集其意啊，集其收集很多，然后才呈现。那么意呢通啊六七就是呢那个事啊。那我们讲那个第七的末那有时候呢就讲意根，意识啊就是第六，意根呢就是第七。那么七位啊，这个省思量，很省思量。那么六呢，六呢位啊，意之事，就是意识了别意啊，就是分明了别。那么前五啊，依色根，是眼耳鼻舌身，都前五，依照呢这个色根。那么六呢，依第七，我们那个意识啊，就是依照呢第七末那的意根。那么七八呢，互依呀，七跟八呢互相依赖。那么又第七识啊为染根，染污根。我们呢这个会造得很这个重的业啊，都是那个第七呀，策划。第七呢会厉害所以那个眉头皱起来在想啊，那个想出来呢。就很恶毒的那个那个计划，所以那个染污根。那么第八呢，又为啊，知根的通一，那个阿赖耶识啊，这个呢前面的知根啊，全部呢都是需要的阿赖耶识，那么引知根知前根呢，即是收持。我们在讲说知前根，就是在讲那个第八的那个阿赖耶识。那么以上呢八识啊，为能守熏，能守，有能就是主观，然后守呢就是客观，能呢就是自己呀，守呢就是对方。能守呢，或者做一个比喻啊，说我眼睛能看，能看的就是我。那一定有手看，那手看的就是对方，能手，这样能手知道吗？因为能手把它延伸啊，可以就进入四相，能看的就是我相，那手看的就是人相，那手看的差别重生啊，非常多，不只有看一个形象，那个很多的形象啊叫众生相。然后我们连续不断的看，叫受者相，所以能守就是四相。那我能听，那个能听的就是我相，所听的就是人相。那所听又不只有一个声音，非常多呢，叫做众生相。那连续不断的听呢，叫受者相。所以只要落入能想，能守呢，就落入四相。这样听懂意思吗？还不懂啊？就是讲得太快吗？只要呢，我们能够这个深入其中啊，所以各位呢最好就是能够有像那个MP3啊或录音带啊，反复的把这一些呢一直听。台北的前贤呢跟或学讲，说我们都听了1年多才了解了，他们怎么那么厉害？听了几次都知道了。我说他们根基很好啊，不是吗？没有啊。这个呢都是要熏习要一直啊，我们自己反复的在我们的性分之中啊一直把这一些佛音啊能够深植其中，这样呢我们才会有那个成佛的果位的时候了。
所以很重要，一定呢要从这个方向入手，不生不灭的真心，然后一直啊，我们都把这个不生不灭的真心呢，抱持在心中，时时刻刻呢都以它为主，把我们的所有日常行事作恶，都听呢我们不生不灭真心指挥。那这样呢，我们就不造业了，不造业就不受苦，就已经呢可以解脱了。所以我们了解说，一定要自己努力啦。这个真理就是有一点深涩啦。可是只要你能够进入了了解啊，你会欢喜充满，非常高兴啊，已经跟真理相应了。那个高兴啊，这个比中那个10几亿的那个刮刮乐还要高兴，因为那个会用得完，那我们这个呢用不完的，所以会很高兴。一定要用心，只要肯用心呢，就会了解。那多久可以了解呢？我们导师不要去顾忌呀，只要你专注的时间很短，就呈现了。那只要我们三心两意呀，它就需要长一点的时间，只要专注了就很快，很快呢可以了解，所以我们研究六祖坛经六祖都不用虚习，他就自心能够长生智慧，不离本性，不是这样吗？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所学的，就是学那个六祖的自心长生智慧，不离本性，就是这个所以讲的都是一些方法，要我们回归本性的方法，都没有偏离的，没有偏离的真理，所以一定呢，这个要努力。所以我们讲能守，因为能守就是对待，那我们要把能守双泯，双泯就是不要有能，不要有守，比如说各位会不会扫地呀？在扫地的时候，我们是说我也想扫，还是说拿来就扫？所以拿来就扫，就没有能守了。我也想扫，来给我扫。那我也想扫，会晓扫就是能啦，即摆咧扫就熟啦，安尼知影无？安尼有较亲切无？能熟，所以我们呢，这个居家那个前面那个马路我们拿起扫把就扫，没有能熟啦。你在扫的时候就想说，我若伫咧扫外口的马路，人会甲我学路，那个就有能手了，这样知道吗？要互人学路就有能手了。你若想讲，这我徛的厝我头前爱顾前去，迄是我本分，就没有能手了。安尼知无？有够较亲切无？就在生活之中啦。准备要互人学路，能手拢出来了。你若想讲这我应该做的，我来做就没有能手了。这样懂了没？很容易嘛那么辗转为因，而常流转无别这个人我，这个辗转为因就是那个因不是单一的。因又变果，果又变因因果果，果果因因这看辗转，辗转一直下来，而常流转呢，无别人我，故引无能转者，没有一个主宰者。那么又八事外无法，除了八事以外就没有万法了，所以万法呢都在我们八事之中。那么真跟实相融，真实相融，那个虚不常种种，就是随缘，常一现不变，实不异真而俗，
这个相立，真呢不异俗，而真呢体纯，互不相违，真跟俗都是互不相违。那转过来这边呢是一个，修道入手，这个又是一个修持法门。我们不要这个再看下去我们那个耳根圆通就中断了。这边呢只要了解那个心意识就可以。那个修道入手这个我们往后有机会再说。我们先呢把耳根圆通呢先呢知道一点眉目知道怎么做。回去呢就可以马上做。所以用呢我们那个耳根那个稳性本觉理就是佛性本体，起如幻的始觉智开始觉悟的智慧为能观呢这观智，就是能观的观智就是始觉智。始觉智呢，也就是呢妙观察智。我们呢这个前有讲过把那个第六意识转成妙观察智。妙观察智呢，也就叫始觉智开始觉悟的智慧。以能稳音声之稳性为首关键。那个稳声音的稳性，稳性呢不生不灭的佛性。这个佛性听到的那个首关键就是稳性。那么内呢不依妄事分别，外不随生存流转所以内外都不依。从根中呢本觉妙理起如幻的始觉妙智。因为呢那个始觉妙智非常的这个奥妙又很亲切。所以我们都很容易住在那个始觉妙智，所以加两个如幻告诉我们不要住好就好了，不要住以智来照理用智始觉智来照呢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那个叫理稳心稳修不可呢错用因心，那个因地心很重要。所以一定要用不生不灭的那个心来修才可以不能用生灭心。日常生活之中呢惯用的是四心，而四心呢是修道呢最大的障碍。所以我们要了解说呢这个四心我们修道呢最大的障碍就是四心因为它害我们很惨。那么用此生灭的四心来修道，那决定不成就，就一定呢不会成的。所以呢必须呢要舍事用根舍掉那个生灭四心那个事那个把它舍掉，然后用我们根就是我们呢根中呢所具备的不生不灭真心佛性用根中呢所具本觉就是咱的佛性本体，才是呢成佛的正因要成佛呢一定呢要按照这个依之呢为本修因。我们依它依呢不生不灭的真心为本，然后来修，自可严成果地修正。那个果地就是佛啦，佛的那个位阶叫做果地。那么开始讲出于稳中呢就是从稳性之中。这样第一句出于稳中了解了吗？一句名就是呢从稳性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开始来修第一句。入流往手是第二句的。第一句呢了解以后我们再讲第二句。第一句了解了没？了不了解？就是不要用听，不要用闻，而用闻性，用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
就是呢，我们之前呐，教各位说，把万念都放下，然后一念都不生，那个时候所呈现出来呢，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我们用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呀，为本修因，是可以呀，这个修正成果地觉，就可以成佛了。这样了解吗？一定要用这个不能用我们日常生活用的那个四心来做耳根圆通，用那个四心会变化。然后我们用我们佛性它不会变化，所以我们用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用那个心来做耳根圆通。然后呢，第二句就是入流往守。那么入流是对这个出流来讲，耳根呢随闻出流逐生我们耳根呢随着我们的这个闻性然后出流了以后，就是精神外放，然后会追逐声音，是劫福之源，就是我们会造业都是这样，会被凡尘把我们绑得死死的，就是这样，就是我们追逐外面的声音，劫福之源，那个源就是源头根本的意思。循声故流转六道，我们循着声音，所以才一直在六道轮回，也是我们无始以来的习性精神都外放，所以就起惑造业，迷惑了。然后我们就造业，因为造了业就要受苦，所以这样就六道轮回。若能还闻，还闻就是入流造性，所以这入流就是照见我们本性，即是解脱之本，就可以解脱了，所以那个入流，进入圣贤的末流，已经入流了，所以我们了解入流就能够造性，把精神收回来，回光返照，照见我们本性，所以我们要还闻入流造性，即所谓回头是岸。我们这个寺庙里面都有匾额写说回头是岸。那我们这个看到回头是岸都以为在劝化那一些当流氓的人要他们回头了。其实这个回头是岸是跟我们所有众生说了，只要我们肯回头，就是精神内收内念，收念回来，我们把精神全部收回来，那个叫回头。那已经到达清净的彼岸。那因为我们都追逐外面的形象，追逐外面的声音所以那个这个进入苦海里面浮沉，就沉溺在苦海。那我们能够回头就已经可以到达清净的彼岸。所以这个始以精神，精神一回头，立刻到达清净的彼岸，当下即是。只要回光返照了，我们照见那个佛性不生不灭的佛性那个就是了彼岸，已经就是清净的彼岸。所以我们不用再另外去找了，当下即是。佛性全体都记住，不缺分毫，一点点都不缺，没有三心四相。所以我们只要这个回头了，回光返照我们马上就到清净的彼岸。佛性全体都记住，没有分别心，与佛无异没有分别心跟佛都一样。故知佛异口同音对阿难讲，实如轮转生死劫根为汝六根所以这个知佛，所有的佛
异口同音呐，不一样的嘴巴讲出来都同样的话，对阿难讲说呢，使你六道轮回啊，一直在生死里面呐，没有办法脱离，就是我们六根呐，我们六根外放了，所以一直六道轮回，更非他物，不是别的东西。那么令汝啊，速证安乐解脱，极尽妙常，亦汝六根啊，更非他物。所以这个呢，解缚啊，同源，打结了跟解开了，竟然是同根源，所以呢，这个知佛又对阿难讲说，令汝啊，速证，很快的悟啊，安乐解脱，极尽妙常。就是回到呢不生不灭啊，佛性本体，亦汝六根啊，一样是你的六根，更非他物啊，不是别的东西啦，都是相同。那众生呢迷本文啊，寻生故流转。我们众生呢迷昧了，我们那个本性啊，那个本文啊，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那个呢就是本文。众生呢迷本文。我们寻声啊，追寻声音，所以才流转。我们六道轮回啊，就是因为我们迷昧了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我们把它迷失掉了。那我们假如说能够呢，从稳性之中呢，我们找回来，还稳啊，稳自性，这样呢就可以解脱了。很快呢可以解脱。那么入极，那个入流啊，入呢，就是呢旋转稳机呀，就是把我们那个稳性啊，旋转过来。我们不要呢听外面的声音，然后旋转过来听我们自己呀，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不出流呢衍生，但呢入流啊照现。入流就是呢回光返照。回来注意力啊，我们全部注意力都收回来，照见啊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么一切时一切处，不管什么时间，不管什么地方所在，智光内照，我们的那个智光，智慧之光呢内照，不以呢所闻啊分别难见，但你呢能闻啊讨个消息。不要呢这个所闻呢那一些声音啊，我们不要去分别，不要分别呢，它是实以然还是实以净，是实以好的还是实以恶，不好的，不要去分别。但你能闻啊讨消息，那个谁啊能够听到，那个能听到的就是我们那个自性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入流即是合觉，我们一入流呢，跟自己的觉性啊，就合在一起。那么往手啊，即是背尘，我们呢背尘把那个凡尘啊放到背后去，所以我们了解啊，这个背尘合觉啊，就已经呢，能够呢回归到啊，我们这个本体回来。所以我们那个双手啊一合起来啊。那个就是背尘合觉了，两只手啊，因为我们这个手啊，这左手做右手做啊，我们两手一合起来，就凡尘事没办法做了，把凡尘的事啊都放到背后，这样双手一合啊，就把心掏出来，跟觉性合在一起，所以这个呢叫背尘合觉，背凡尘的事啊都在背后，觉性呢合在一起了，很理想啊。各位会不会？我们这个手做的事情啊，右手做的事啊，左手做的事都是凡尘事啦。凡尘事不做了，背尘放到背后去，背尘，然后双手一合啊，良心都掏出来，合觉。背尘合觉，这知道吗？时时刻刻我们就是要背尘合觉，跟自己的觉性啊合在一起。那跟自己的觉性合在一起呢，我们呢就可以啊，这个成就
所以呢，我们就是了解到，不管呢这个什么地方所在啊，我们都一定呢要智光内照，要呢，这个背尘合觉，即是呢正确的修道轨道啊，所以这里或许有写，说把凡尘呢放到背后，把良知良能呢，呈现呢我们眼前，即是呢正确的那个修道轨道。那么入流呢，是修正圆通的总觉，入流就是呢回光返照。我们要修正圆通啊，一定要做，做这个回光返照，一直到成佛呢，都要做了这个功夫。那么往手呢，是得到呢初步的效验，往手啊，就是把那个能所对待的那个手，已经往了，但于六劫之中啊。先解开呢生成的冻结，这个六劫还有印象吗？有没有？念念看。原来是荧幕上面有字哦。所以我们呢就是要了解，六劫呢就是呢动静。根觉空昧六劫，然后呢，我们就把第一个那个动呢，就是生成的冻结啊，已经呢先把它打开，有声呢为动，这个有声音呢叫做动。那么此之往手啊，并非生成消灭，不是说声音无去啊，声音拢也伫咧啦，拢伫咧。为定功得力啊，就是我们那个定啊，已经已经有力道了。那么定啊，能发掘、发挥啊，我们的智慧呢可以发生，而得离尘的功夫啊，声音拢有啦，但是我已经拢无互声音影响，无互声音左右啦，袂去互别条的。安尼好做把迄个声音的冻结啊，已经解开了，这样知道意思吗？知道吗？这么沉重呢，这叮当。所以呢，定啊能够发挥而得呢离尘的功夫，可以离尘。则生成啊，不其往而自往，那个生成声音有啦，咱无咧听后，伊讲声音无去，伊自然伫咱的稳性之中不发生作用，所以自往呢是初步的功夫，这呢是初步的功夫，而得相应啊，不生不灭真心佛性，已经呢跟呢我们佛性相应，前面的佛有讲。说呢，生于稳中啊是有生灭，声音呢在我们稳性之中呢，它有生有灭，生呢就是有声音，灭就是没有声音，非为稳性啊有生有灭，我们稳性呢，它呢常住不动，没有生也没有灭，单以呢专切反闻，回光返照，心光呢内住啊。所有的动尘啊，一一皆往，那个有动那个声音啊，全部呢都消失了。可是呢，稳性啊不灭，我们稳性呢都还在，然动尘啊，动尘灭了以后啊，这个静尘啊，方现，静尘呢，才呈现。那么终日呢，维稳啊，静尘之静，就是呢，我们听的那个静尘。静悄悄的都没有声音，那么当时呢，静尘啊，亦是解，也是解，我们要把它打开，意义啊解除，也要呢把它打开，静尘，仍旧呢不舍啊思修恶慧，按照那个功夫，不言，所闻的静尘，参究呢能闻静尘者是谁？我们参究。能够听到呢，那个静尘的是谁？那么静尘呢是静，稳性啊是心，若稳静尘啊还是出流。梵文呢能闻是谁？
这个时候呢，我们又做功夫，光是呢弦稳啊以声脱，我们旋转我们稳性啊，跟声音啊脱离，这个弦流后无妄，我们能够旋转，把呢那个注意力啊，不要注意外面的那个景象声音，然后呢我们转过来注意啊不生不灭的佛性，这样呢就可以得到呢无妄，就是真的不会忘，这个呢是第二句的功夫。听懂吗？又是还不了解了这个要一而再再而三反复熏习我们呢讲第三句所入呢寂极，动静二相呢了然不生这个第三句呢它呢是连下来所入寂极啊，动静二相了然不生这个所跟入啊都已经极到达呢那个极境了那么动静二相动跟静两个呢了然不生，了然呢就是了了分明，可是呢不在我们心中产生所以这个呢又是要进步的一个征兆。那么上往所是解那个动解，那么此三句也乃解静解，要把那个静解解开。动向呢不够呢并言而已所即往所那个所入寂极的所啊就是往所，入呢乃即乃这个乃就呢入流这个所入寂极一样呢入流，为所有的动尘虽往，乃是呢还稳入流，不舍本修按照呢我们原来修的那个根本来修，不住呢静静那个静的静啊我们都不住。那么此静静呢即是五音之中的色音区域这个静这一种很殊胜的景象就是我们五蕴里面的那个色音区域那个色受想行识第一个那个受那个色呢色音区域，如明目人呢处大暗室好像呢有眼睛的人，可是呢进去那个伸手不见五指那个大暗室。那么寂极之极非是静之极，乃是呢动静二尘到此寂极之境这个动静二尘呢已经呢全部归入这个极极昧。那么所入寂极即动结以静结全部都解开了，生尘减泯所有的生尘都没有了，生尘都还在不在我们的不生不灭那个佛性之中产生作用，故曰呢动静二相了然不生，不生呢极了不可得，到此功夫呢色音破矣所以那个色音我们的那个五音的色音已经破了。那么如是见真闻所闻尽，这个呢又是观世音菩萨里面的经文说如是见真不要停止不动，还是要呢渐渐的增加修持功夫进入呢闻所闻，能闻跟所闻尽这一个呢就是解开呢根结根结解开此上面呢凡闻离尘思修二会那么尘中呢二结已经解开了，动静两个解开了，那么根结才呈现。那么此根呢乃是既闻于耳，觉智为根之根就是呢我们既闻于耳这个所有的声音都听在耳朵觉智让它呢阻塞为根的这根，亦复呢是结，亦当解除乃照呢如是本修之法，渐次增进加工呢用行，定力呢转身，
所闻的动静二尘啊，既已了然不生。能闻之根呢，亦随所闻啊，以寂静。根呢，既不言，尘无所我，尘就没有根呢，没有对象。到此啊，则这个根结啊，已经解开了。无有能受所受，这个受因就破了。五因的那个受，第二个受因啊，就破了。那么根尘呢，既消，事呢无从生。根尘呢消了，事就没有，则响因呐，也破了。五因的第三个响因破了。那么尘亡根尽啊，事泯，三结啊已经解开，则尘不复发，见啊不复老，就已经呢蛮有这个程度了。那么静闻不住啊，又要进步，不要住在这边，结所结空，进入啊能结所结。这个呢就是要解开那个第四个结，那么第四个结呢，静闻是能闻以所闻啊寂静，根尘双明之静，六用就是我们六根已经呢不发生作用，唯余啊一觉，剩下呢就是一个觉，若至此境呢，但得我空，未得法空啊。只有得到呢我空，还没有得到法空。不住则呢，乃复呢加工用显，一样呢，我们还努力静观呢稳性，静闻之后呢，根尘窘脱，这个根跟尘啊，已经脱离了。暂依无边之境啊现前，这个暂依无边之境呢，就是我们未落入凡尘以前呐，那一种很殊胜的景象。那个已经呈现了在眼前了，故言觉，即呢照此境之智啊，这个觉就是照此境的智慧。那么所觉即此意啊，暂依无边之境就是所觉，静闻若住啊，则静智啊恒对，静跟智啊相对，能所啊乃成，有能有所，那么终为。这个圣境啊之障，就是我们要进步的障碍。那么所言这个空，即能结之智啊，以所结之境，二即啊空寂，泯然呢无复对待。那么结呢是自分，乃实以般若。若吝惜啊此智啊不肯放舍，即是呢微细的法执。亦复呢是结，亦当呢解除。所以《圆觉经》呢里面有记载，说幻尘灭故啊，幻尘外面的幻尘啊全部灭，我们的幻心啊亦灭。那幻心灭呢，我们的幻智啊也灭。那幻智灭故啊，幻灭亦灭。这个幻灭啊，就是微细的法执啦。那微细的法执能够灭的话，灰幻啊不灭。这个灰幻啊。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佛性，它灰幻，它不灭，它常在。比闻呐，这个《圆觉经》的这一段啊，前同这一边的解决功夫，跟呢耳根圆通呢里面呢意思都一样。幻尘呢就是动静二觉，那么幻心呢即是根觉，幻智啊就是觉觉，那么幻灭啊即是空灭二觉。幻呢，即湛然常寂啊，佛性本体。所以我们那个湛然，那个常寂佛性本体啊，已经都呈现。那么结啊，已经解开，即妄啊不相续，就呢不会再有妄了。空觉即言啊，空是空灭，这边呢就解开空觉，就是呢第五个那个空觉。那么空即那个所觉。即觉所觉空之空，那么觉即能觉啊之以所觉，那么有此空呢，空比啊能所二觉，然空呢也是解，亦当呢解除，以能空所空二即宛在，空性啊未言，还要入有造性啊加工用行，那么参究呢空和所依啊。研究到极点，
以求圆满的空性。能空之空昧啊，所空之自净啊，亦昧。如以木来转佛，然后佛呢就出来了，那个木就烧，那个二句灭，木也灭了，佛也灭了。那今空劫已经解开，则行因后已，一即佛言，空性已经远离，成法解脱。那么以得具空之见生灭即灭即灭就现前。这个呢就解开了灭劫，就是第6个。最后一个我们落入凡尘，就是第1个。这个即灭变生灭的这个灭。生灭呢种子知觉而言，动灭静生，静灭呢根生，根灭觉生，觉灭呢空生，空灭灭生。6劫呢皆生灭法，故灭劫亦当解除。那么此劫不劫呢，恒住呢即空之见，犹如呢圆通细藏，即同呢那个长沙和尚呢说的这个句，说百尺竿头做的人虽然得法未为真，百尺竿头呢从进步十方刹土现前身。那么唯是此劫最难解除，禅门为之幕后牢关，到此境界呢都不肯进步了，又为之呢贴落不山难脱。那么此劫一劫则可亲见本来面目，就是已经全部呢到家了。那么入流呢即是守于真常，往守呢就是弃之生灭，寂闻呢就是根尘世心应念消落，觉所觉空以空所空灭呢，即想象为成事情为垢，二句远离。这个即灭现前就是华严清明。那或许呢有写在这个黑板这边呢，或许是看到时间已经剩下半个小时了，就是要给各位问问题的时候本来呢是要把这个这个非常好的一个佛讲的这个句语这个跟各位解说了。是要问问题呢，还是要解说？解说问题的不那么重要这个一切众生从无始来，我们呢所有众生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了，无始没有开始的时候寻诸色身，就是我们都追寻所有的那个色身，逐念流转。我们一个念头追逐一个念头，逐念流转，成不开悟，那个是倒转不成开悟的意思。性见妙常，我们呢都不寻守常，追逐生灭，都是生生杂染流转。那个生生杂染，就是我们生了又死，死了又生不一定每一生每一世都做人。有时候会到三恶道去，有时候会到天道去，所以杂染流转一直在六道轮回。所以漏气生灭就是刚好我们讲的，我们漏气生灭、凡尘生灭都把它呢放弃、丢弃了，不要了，守真常，守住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常光呢就现前，我们那个常光佛性的本体之光就会现前。然后呢，根尘世心就应时消落，想象为成，想念头跟形象，就是凡尘的东西，想象为成，事情为垢，我们的认识跟我们的思情都是垢，这个尘垢污染的东西染污的东西，所以二际远离，则如华严应时清明，允何不成无上知觉。这个呢，就是我们在讲的这一段里面，它的本文本文是这样。那我们抄下来没有全部都把这个抄下来，因为北部人这个都会背这个都会背，因为很重要或者都要他们背所以就不用全部写。可是拿到我们这边来我们没有全部的话，
意识呈现不出来，所以或许就请超时讲师啊把它写下来，让我们都能够抄下来，也把它背下来，因为很重要。我们从这一些句里面我们看了，我们就可以修正了，就可以到佛的那个地位了。不很长，很短。本来他还有这个开宗明义的时候有讲说，一切众生从无始来生死相续，皆有不知常住真心，性净明体，用诸妄想，此想不真，故有人转。这个是开宗明义比较短的一句那或许没有这个要超时讲师写下来，只有写这一段。这一段呢非常好，所以各位呢把它能够抄下来，能够背会背的会做的就可以成就。所以它很纲要的七生内守真常，常光就现前，根尘世心就消落。所以我们说不用心力事这个自然就不用了都不用心力事。那我们才用3分钟而已啦现在可以发问了。好，请说，拿麦克风让大家都听到你的问题。好。那后续这里有2个问题。好，请说。第一个问题，常常有讲师就提说，我们有没有做万年放下，然后一念不生？可是有时候我们在万年放下的时候是念念重生。那每个念头起来的时候，我们把它放掉，还是说，是不是我们已经开始在了解我们的心了？所以每个念头起来的时候，我们是念起的时候，我们是把它放掉、放下来。这是第一个问题。那个是不是跟我们老先生再次讲的真人静坐是一样？不晓得后学是不是有一些课程没有很仔细听的话，那真正的万缘放下。一念不生应该怎么入手来做效果会比较好？这是第一个问题。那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说我们灵性来投胎是母体怀孕几周后它就入胎了，还是说出生的时候阴阳一气进入的时候才叫做灵性入胎？那如果是一出生的时候来灵性入胎，那为什么妈妈在怀孕几个月后的时候，小孩子在妈妈的肚子里面，妈妈什么念头，小孩子会反应得到？这是第二个问题。谢谢。好，请说。因为这个我们可能是这个讲的这个太快，速度太快，所以那个怎么做的那个过程都没有说很详细的跟各位交代很清楚。所以呢我们为什么要讲耳根圆通？这个就是辅助辅助我们万缘放下。因为我们在直接万缘放下的时候假如说之前都没有一些基础功夫会发现说我们念头非常多，而且都放不下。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做万缘放下的时候之前要有一些基本。先认识呢这个真理很重要。当我们念头来的时候我们要了解念头是佛性的功能作用。所以那个念头我们不要把它看成是敌人，它是我们的佛性的功能作用。只是说我们在追求万缘放下的时候是要追求本体，不追求功能作用。可是这个时候的功能作用显现我们也不能处理。那怎么处理呢？就是我们要了解到知而不随。我们知道它有念头呈现，可是呢不要去跟它，你不要跟它它就消失了。不要再追，你再追它会一念逐念的会一念追一念，就没完没了。那我们就是在这一种现象之下，有念头了我们知而不随。
让那个念头它能够沉寂，也一样要做一段时间。你要做一段时间以后它才会慢慢那个功能作用被你能够自己控制，你能够控制它不要有妄念生发。那假如说在这个时候都已经妄念都能够你自己掌握，不使它生发，而还有念头来，这个时候那个就不属于妄念，而是属于杂念。那杂念是我们六道轮回太久所附带在我们的那个习性里面，习惯性。那么这个习惯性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既然它是杂念，不是我们能够控制，杂念我们没办法控制，妄念可以。那我们对付杂念的方法就需要关照。那个杂念来我们要关照杂念，关照它一样不要跟它对立，关照它就好，它就一样消失也一样要一段时间。然后等到这一些杂念消失了，没有清净了，妄念你能够控制不生了，那这样的时候就可以到达理想的状态，就是能够万念放下。这个时候万念放下，一念不生，那个就是我们的本觉啦，就是本来面目。所以我们了解说，我们的本来面目并不是说非常的深刻，不能够去体悟的，不是，是很亲切，很容易可以体悟的。就在那一种没有妄言，然后没有生发念头，没有起心动念那一种状态之下，那个了了分明那个就已经是了。所以呢，这个是第一个问题。那我们那个要了解那个本觉就是真人那真人记住就是要这一个来敬重，就是这一个本觉，你要使它能够长时间久一点，它才会有般若产生，般若的现象才会有。那你为什么第二个问题是什么？那个中阴身，投胎的中阴身。所以我们要了解说那个第八阿赖耶识气候来先做主公。他呢在父母亲做爱的时候他就已经那个中阴身就已经在找他的有缘人，他就会投入那个父精母血，一投入以后那个时候就已经怀孕，怀孕的时候就是第八阿赖耶识，阿赖耶识已经先来了，那个时候已经进入。那我们那个灵性是在出胎的时候接触空气接触空气呢，那个时候灵性才到。所以那个小孩子生下来，假如说不会哭的话，那个不会活，就是那个太已经来了，我们的那个造业的那个第八阿赖耶识已经来了，要活就是要出生的时候开口哭，有哭的时候他的脸才进，会合我们就过一生了。这个叫分段生死，从一哭开始生，然后经过一直到死去这样叫一段分段。我们是分段生死啦，然后呢没有修正，我们还要来，然后死掉以后中阴身又到地狱去那个又是一段分段生死在凡尘已经死了，可是在阴间他已经生了，在阴间还要死才会又到凡尘来生，又是一段分段生死，所以我们都要受那个苦啦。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投胎的时候
已经阿赖耶识来了，就是我们造的业的那个本体呀、已经来了，要等到这个出生的时候忽然灵才进，这样呢才完整呈现了在完成的一生，是这样。这样可以吗？好，请说。好，那这样子，我们就是说有一个心嘛。那妈妈在怀孕的时候，小孩子在妈妈里面无底面，他也有心。那个时候一人就2心了，那这样子的话，会不会有冲突？所以我们要了解到这个无极一本的时候没有这么多了，可是它一散万殊万殊不是形象各不一样吗？众生也各不一样嘛，对不对？可是呢，它同计一理，同计备一个理，就是无极，同计备虽然那个我们也是了解说这个婴儿在妈妈的这个肚子里面它会这个反映出来，那个就是一理相通了。那我们要了解说，众生也是一样，一理都相通。虽然各个的形象都不一样可是本性都一样。一进入修正以后回到本位十方之佛同一个法身，没有分别的。有分别的话就不会成就。所以那个是一个感应说他能够了解。像我们假如说是那个双胞胎双胞胎也会有感应住的不一样的地方相隔得很远只要其中一个生病另外一个会知道感应那个就是一理相通。这样可以吗？那当时那时候本性还没有进去，然后我们说的胎教，那时候18世进去，它就可以，就是说可以影响这样。好，请说。我们就是要知道这个我们这个胎教就是要它在形象方面就是要端庄要正确，那个是在相的方面那我们要了解我们追求是它的一个本体就是理本觉理它那个一落入到完成的妄相以后相都千差万别啦希望说在千差万别的那个形象里面是使以比较理想的一个形象呈现，它只是这样而已啦所以我们在凡尘能够努力的大概也就是只有你从胎教开始你就很端庄，往后那个孩子一生下来他具备了就有这一些基本的这一些礼仪，他就很容易行住坐卧那个四威仪都呈现。那个是说从母亲的肚子里面就已经在学了在做了，是这样往后再完成他就可以这个人模人样，就不会像一些人我们看起来都很不顺眼不会那个样子啦，只是这样而已所以那个不是我们努力追求的方向。应该我们追求就是那个不生不灭的那个本体，那个才是重要。这样可以吗？好，请说。第二行那个是不是少一个字？哪里？一切众生从死的那个在第二行。一切众生从我在心。少一个诸，一个言在一个者寻诸色身。那请超师讲师再让大家笑一下好吗？还有一点，父母亲剩下我，假如我的父母亲没有结婚，那我会不会有另外一个父母亲剩下像我现在的父母亲没有结婚生下你，那就私生子了。
不是，我是说父母亲是像我这样的样子啊，那我这个人就是变成被得罪。假如我的父母亲没有结婚，因为有父母亲才生下我，那我这个父母亲没有结婚，那谁的父母亲才能够生下我现在的？你这个问题让大家都很迷糊了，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会结成一家人都有因缘，有因缘才会结成一家人，所以我们要了解当一家人呢都互相的不是来还债就是来讨债，他都是不是冤家不聚头，所以这个夫妻呀。这个先生把这个太太绑住了，太太把先生绑住，然后呢，这个父母亲把孩子绑住了，孩子把父母亲绑住，都是互相牵缠挂碍。所以我们要了解说，现在这个父母亲没有生下我，别的父母亲会不会生下我？那要看我们结的缘啊。假如说缘不深，结的缘不深，他父亲生下我，可是我的命不会长，生下我没有多久就死掉了，因为缘很短。那缘很长的话，他父母亲生下我，父母亲死掉了，我还在。所以我们要了解，都是缘这个缘就是什么缘？就是我们业缘。我们造了业，那个缘在凡尘一定有瓜葛，所以我们凡尘的时候生活都一定得要清清白白，瓜葛的话就会跟人形成有那个冤欠，那有冤欠就会有瓜葛，就会形成呢，有时候就变成一家人。那一家人的时候我们可以了解说。有的孩子一出生呢，这个做事业很顺利，很赚钱，那个是来还债。那有的孩子一出生就呢浑身病痛，一直要看医生，一直花钱，一花钱让我用了，那个没来偷贼啦。所以有来还债，有来讨债，都是无债不来，无贼的未来啦。所以或许看佛经里面在天上有一个仙童他很调皮，他到凡人来，看看哪一个最想要孩子没有生孩子，他就去投胎，然后等到他生下来以后，他活蹦乱跳的时候就死掉，他就回去了啦。回去以后他又去找，然后再找看哪一个又很希望孩子，他又去投胎，连续5次了。就有5个那个母亲哭哭啼啼，那个小孩子小仙童就讲，你看多么笨，都是假的竟然在那里一直哭。调皮他去投胎他没有业他没业不是那个被业推来的，他自己好玩去投胎他就可以直接回去等到那个蹦蹦乱跳最可爱的时候他就回去了，然后再看看哪一个又很喜欢孩子，他又去投胎，连续做5次了，然后他看5个母亲在那边哭真笨，假的啦。还有吗？好，请那个拿麦克风，让问题大家听到。刘讲师好。安尼无人大家不听。那人们常常讲到说不死劫，也就是没有开始的时候，我们在这个世间成住坏空一直在轮转那也种下了很多的无名，也是意识当中有很多的无名。那我们道场下是说叫人家修道，最基本就是从脾气毛病去修，是改脾气去毛病。可是无名是层叠叠的，你改了这个又那个，好像或许说常一个比方说一块地我们把它扫除净了以后，可是又没有扫下手的，它又冒出来。
所谓的改脾气去毛病是很简单的一句话，就是那又有一种讲法说，那你在地上种了一个果树什么？因为果树如果成荫的话，那那些地下的种子就不会再生出小草，再会长。可是那个种子还在。没有，并没有真正的除去啊。那所以说，在四弘愿的里面才说众生无明誓愿度。既然佛有这样一个愿，那我们自己要成佛的人，那我们自己如何去度我们自己烦恼重生的一个众生？谢谢。好，请说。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个无明啊，无明是最难这个去掉。可是要知道无明就是佛性啊，无明就是佛性。没有佛性就没有无明所以我们佛性不觉就叫无明，我们佛性觉了，无明就去掉。那我们要觉不觉掌握在我们自己的手中我们让它不觉，那就无明了；我们让它觉，无明就去掉了。这样怎么样？时时刻刻你都觉没有无明你水行一下子这个失神了，那个就叫无明了。就是起心动念的，就叫无明了。你时时刻刻都保持觉的话，无明都没有了。最好的方法就是保持觉，24个小时都是觉。不要有起心动念，不要有凡尘事来干扰，你都在觉之中，没有无明。那代表你还是没有种子？没有，就是你要了解到无明就是觉佛性不觉，佛性不觉就叫无明。它也本身也是无明，本身也是佛性，就是不觉，佛性不觉。不是说无明有种子它一定会生花，那个是我们要不要让它生花？你就是不失守正事无明就来了。你全部都在觉中，保持在觉之中，无明就没有办法产生，就去掉了。所以无明也是种子，不是有一个形象的种子。没有种子无明没有种子，无明没有原因，没有种子。无明是我们佛性不觉，没有佛性就没有无明，所以它本身就是佛性。那我们佛性不觉就叫无明，因为无明起后造业，迷惑了。我们无明就迷惑迷惑就造业因为业就会受苦是这样的。我们就是不觉的时候起心动念不觉，不觉就造业，造了业就要受苦，那受苦又迷惑，迷惑又造业，造业又受苦，没完没了了。就这样。这个最大的问题解决了海阔天空。还有吗？好，请说，拿麦克风。请问刘讲师上一次有人说过，希望极乐世界不是究竟请刘讲师解释一下第一点。第二点，因为我在看那个我的视频里面有讲到，因为刚才有讲佛为一切众生从无始劫来大家讲的说，我们人类最初的开始是从第二禅天的那个光明天下来，为了从观又不是从无始劫来，怎么会他得说光明天下来谢谢。好，请坐。你问的太多了，我就进来问了你第一个问什么？极乐世界这个我们要了解到，那个是一个比喻西方就是白色，就是回到我们那个本性的清白色，极乐，就是我们人都希望快乐回到那个极乐世界，那个是一种循循善诱，我们凡人行善的一个方法。
哦，那我们追求的是追求到这个叫做我们讲的比天呐，这比较这个就怎么样回到根源。那个光阴天呢，它是属于那个色界的第三产，色界的第三产的第三天呐，那个它是属于构成，是构成一个构成，所以有一段时间呐，我们众生修到那个光阴天，然后从光阴天化身来到娑婆世界，那个是有一个期间，不是说我们原始啦，不是说原始就从那里来，不是，我们原始不是，那个是有中间的过程，所以了解到，因为我们这边呢底下呢那个文殊菩萨有讲，他说呢迷妄有虚空因空立世界，我们迷昧了，然后妄不真妄迷妄才有虚空，因为这个虚空才建立世界，因为世界建立才有众生，因为有众生了才有业果。所以我们了解说，这个世界的建立是在迷妄之中。那既然整个都是迷妄，那我们要追求嘛，就不用追求，要直接呢追到我们的大觉。所以空生大觉中空在我们的大觉中如海一欧花，这个迷妄有虚空的空在我们的大觉之中，好像那个海鸥就是海的泡泡，海浪引起来的泡泡，一个泡泡很小我们大觉很大，所以知道我们那个佛性本体非常广泛，超出整个世界所以我们要追求到那个最高的我们那个大觉。好，下课。谢谢各位天贤，谢谢两岸师，各位两岸师，各位讲师，各位坛子，大家好。谢谢三道天师德，老千千大德呢，以及感谢各位天贤给后学机会学讲。上次呢，因为很多北部的天贤都在反映说黑板的字那个抄错了啦，意思差很多因为北部蛮努力在背那一些对我们帮助很大的句语他们都在背。所以一抄错以后，马上发觉，马上说那样不行啦，大家都在看会误导大家啦。所以要会写说要再写一张，叫他们再写出来。那刚才他们就说，把它打出来比这写在黑板还来得快的正确啦。所以就把它这个用字打出来。各位是要讲解意思呢，还是先把它这个我们下课的时候再去抄，怎么样？下课再抄，才不会浪费时间我们上次呢讲这个耳根圆通那因为或许对那一章讲义可以说非常欣赏。那个是集合很多那个这个看的所有一些有关于耳根圆通的那一些经典，以及有的一些是有修持过的心得，然后把它呢集合写下来，所以蛮详细的交代它里面的内容。可是因为我们可能也是比较少接触会觉得它很深都听不懂。
那或许回去以后，我就问北部的前贤，说我们当时在拼的时候啊，是不是也一样第一次都听不懂？他们都说是，都听不懂。不是我们这边的，是北部的前贤，他们也都讲听不懂。我说那么什么时候才懂啊？他说经过很久，而且北部努力的程度啊，可以整天都不出门，不出阳台，就在客厅里面反复一直听啊，就这样。这样听了一段时间不是说听一天就懂还要一段时间，他就懂了。懂了以后，他说真的高兴了，才知道那个宝贵。那或许想说在这边的话，听不懂就不要按照讲义讲，就直接讲那个观世音菩萨那个经文。观世音菩萨说呢，这个出于稳中入流往手，手入寂极动静二相，了然不生。如是见真，闻手闻静，静闻不住，觉手觉空，空觉局连，然后生灭寂灭寂灭现前，就这么一点点而已啦。观世音菩萨所讲的耳根圆通就这么一点点。那或许今天呢，就全部来解说这一段，就前面后面都不讲了，就解说这一段。那重要呢我们在上次有讲过那个出于稳中会很重要，就是呢我们要用耳根来修一定呢要先分我们耳朵的功能，第一个是听，第二个呢是闻，第三个是闻性，有没有记忆？有。这个听的话就是耳朵的功能，它属于我们身体的对我们作用不大。那第二个那个闻的话就是我们听到声音加入我们的心意识，那个就叫闻。那我们了解说我们在日常生活用都是用这个闻。那闻它是属于生灭的，所以我们也不要用，就要用第三个闻性。那闻性呢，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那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呢，或者就跟各位讲说，当你万念都放下了，一念不生的时候那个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要用这个来做功夫了。所以呢，在文字方面我们就是记得不以所闻分别难见，但你能闻讨不消息。能闻，这个能闻就是我们那个佛性本体，佛性本体能闻。然后我们呢不要带所闻去用心。我们平常都是所闻，听到以后，然后分辨那个内容，然后产生我们很多情绪出来。那这个我们不用了，不以所闻去用心。但你能闻，我们能闻，那个能闻的是谁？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所以我们用这来修耳根圆通。我们呢在日常生活有空闲的时间也就万念放下，然后一念不生，把它保持久一点的时间。那久一点的时间呢，我们来做耳根圆通时候可以把那个佛性我们都平常体现在身上。这个时候呢，就使那个佛性它能够延伸到整个空间。所以我们真正的佛性是充满整个宇宙空间。叫尽虚空遍法界，都是我们真心佛性非常宽广。那一定要从这个地方下手去做，才是正确的。所以这里就是解说第一句出于稳中。这样会用了吗？会不会？这个出于稳中。然后呢，第二句就是入流往手。那个入流就是进入圣贤的末流。已经进入圣贤了，所以没有
对待。在圣贤那个心胸里面，他没有分别心啊，所以我们要了解到，一进入到圣贤，就呢把所有的众生呢都看成一体啊，灵本同体，所以同体大悲啊，那个大悲心啊，就是从我们同体的佛性里面发挥出来。那我们大家都有，那个同体大悲都有，所以入流啊，就是已经进入圣贤的末流，已经溜到那个贤福的三级尾，准备要做贤福了，所以能够入流。然后往所啊，就是没有对待。那我们在凡尘都是对待，所有一切都是对待，有阴有阳，有男有女，这个呢有善有恶，全部都是对待。那一往所以后就没有对待了。所以讲的往所或许就讲一个，我们大概10来年的这个时间在美国纽约那个达赖喇嘛不是跟着我们台湾一个高僧对谈吗？各位有没有印象？记不记得个事？记得。达赖喇嘛跟我们台湾一个佛学博士在纽约对谈，谈全世界转播，大概有50几个国家实况转播那我们台湾也有我们台湾也有这个转播这一场盛会。那或许那个时候是在电器行的那个店面在看电视看那个转播的电视。那我们台湾那个高僧在发表他的那个理论。这个时候达赖喇嘛就举手的时候然后或者旁边也很多人在看电视嘛，他就会说达赖喇嘛怎么那么没有礼貌打断人家的话题呀我们台湾话说怕等欧北，听懂意思吗？然后呢我们台湾那个高僧就请达赖喇嘛说，他说我可以问问题吗？我们台湾高僧他说等到我讲完了你再问。达赖喇嘛第二次又举手，我们台湾高僧跟他说，他说问题是你讲完了我都不知道要问什么。我旁边那个又在讲话了，他记伫哪摆？一时啊久的时间，还两个没记了。所以各位先生，从这个地方这个叫做行家一伸手，便知有没有。他的意思达赖喇嘛的意思他说你发表理论对众生的帮助不大，所以不要再发表了，就告诉众生当下。那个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当下。那我们台湾的高僧回答说，等到我讲完了，你再问。等到我讲完了，各位先生，这个里面学问就大了。我讲完了，就是有能讲的我所讲的话，有能有所，这样懂吗？有能所就是生命，就是对待；有能所就是对待，这样懂意思吗？所以我们生灭的东西不要追求，追求不生不灭的。所以我们要了解说，达赖喇嘛不是心不好，而是说刚才要问刚才已经过去了，那个是已经过去心，过去心不可得，所以不是记性坏，那是告诉我们活在当下，没有过去，没有未来，没有现在。这样了解意思吗？所以往所就是没有能没有所，没有能没有所就是佛性本体，佛性本体没有能所，就是一体的。这样了解吗？所以呢，我们要了解说，那个
主持的人啊，那个达赖喇嘛跟我们台湾高僧那个不谈，那个主持的人他也不懂，他不知道这个是什么，里面是什么含义啊，都不知道，啊他就很诚实，你们自己去判断，他没有解说了，那个主持没有解说，而达赖喇嘛也没有在解说。没有解说是什么意思？没有，完全没有，就是你看懂就懂，不懂就不懂了。跟各位了解意思吗？我们要了解说，有一个能讲我相已经很强，然后等到我讲完了，你把你要讲的内容啊，那个很重视，那个叫法，有我相的，有法相的。这个就是我们当众生的理由了。那我们偶像消除了，法相也消除了，没有偶像，没有法相，成就了，回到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回来。这样了解吗？有一点深吧。不过我们要了解各位先生，假如说你今天坐在这边，一听就懂，那你没有回味，没有进步的空间，你会觉得说，我哪东西无啊，你才会继续啊。或者回去台北问他们说，你听我不再听有啊？大概都要1年多。大部分这个10个9个回答1年多，我们才听几次啊？才6次。不过或许说我们分析都很好了，不用听那么久，不要到那1年多才会了。这个我们讲过的，听得懂的也很多嘛，有没有？没有啊。都不懂啊！一下子或者要判断各位太高了，一下子又摔下来了。所以回去或许会检讨啊，为什么都听不懂？我不会讲啊，会讲的话各位就会听得懂了。不过还是要慢慢来，我都觉得很白话了嘞。讲出来，我说这个都很白话啦。台的前贤也这样回答，他说对啦，是白话，可是不懂就是不懂，很奇怪哦。他懂了以后也是这一些话同样的话这些话让人懂的可是回想的时候，在拿以前的录音带，北部很喜欢录音或者在讲的时候全部都是那个录音机、录笔一大堆全部在录音他们都反复一直在听说听得懂也是这一些话，听不懂也是这一些话。可是自己就是要经过学习，经过时间然后经过事情之后懂了再拿来听，还是这一些话这一些话懂了听懂了就很高兴所以各位就不要说听无我爱去你永远都不知你若听绝对有懂的时候一懂了你就知道说原来上乘佛法是这么亲切的又这么值得追求，没有追求这个太可惜了啦这个可以从内心产生那个信，我可以成佛，那要怎么样培养？就培养我们自己念的对心性透彻了解，能够明心见性，心明因果就不昧见性成佛就无疑绝对的各位有没有信心有。所以或者都讲你大家听无，大家拢愈来愈少咧，老师拢无民主，老师写的办咧。我说没关系啦，随缘就好。你讲来别个嘛别袂掉，伊若要来研究你动嘛动袂掉，所以顺其自然就好。
要想成佛，你就要来记，那无就要按六祖同款啦。六祖他不用听就可以成佛了啦。那我们根基好，我都讲2小时了。不过现在已经到末法时期要找那个根基很好，一点就懂的，大概也不容易我们都是要长时间熏习。只要你肯用心，一定会得到答案的，一定会很高兴。或者都讲，我们修道就是一定要找对方法，找对方法了，晚上睡觉棉被盖着都会偷笑。那假如说你棉被盖着是头脑一直很烦恼的话那就方法不对了。方法不对会让我们很苦恼。方法对了棉被盖着都会偷笑，那个才是真正的正确的。我们一定也要追求。这样王所了解了吗？没有能所了，有能所就是对待，有对待就是生昧了。那生的东西我们看得太多了，我们追求是不生不灭，就是我们那个真心佛性唯有真心佛性不生不灭，也很容易啊。当你万念放下一念不生的时候整个真心佛性都呈现了，不很困难啊？很困难吗？各位有做了没有？我们那个前道讲师不是在问说，而我一做万念放下就睡着了然后第2个礼拜来说，我一做万念放下的时候杂念妄想就来了，那个表示他也在做了，所以他知道那个当那个做下来的时候有什么反应各位就是没有做了，没人讲，有没有做啊？做是有啦，可是时间都不久了，都万念放下都去有缘都抵掉对不对？抵了没抵呀？没记得讲要去做。所以我们了解说，到达这个入流进入圣贤的那个行列，然后已经没有能守，没有对待，没有分别心了，那个就已经很正确的入流往守。然后接着下来就了解说，我们不是有打6个结嘛？还记不记得？拍6个结，咱伫个无极2天落来中间直直拍到上尾有6个结，要甲6个结偷开才会去转去。最后2个各位了解它什么结？什么？一个最后一个是动再来是静再来是根，再来是觉，再来是空，再来是昧。昧是第1个了再来空，再来觉，再来根，再来静，再来动动是最后一个觉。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我们在做我跟言的时候那个有声音叫动，没有声音叫静所以我们入流往守，然后再接着下来已经往守以后这个动静2相了然不生，就是动跟静，我们就是了解到，完全有声音的时候我们听到，没有声音的时候我们听到。我们的错觉都是说有声音呜呜听到，没有声音无，是不是这样？可是我们要了解到，若无声音，你若无听到，你哪会知影讲无声音？所以一样是听到了。我们已经入流往守以后这个动静2相不管有声音，不管没有声音，我们都了然，了然就是了了分明了。了了分明，各位听懂吗？就是清楚的知道，真清楚怎样了了了分明那个了然，可是已经不在心中产生作用，没有动静的作用，没有生灭的作用，这样了解吗？动静2相了然不生，
就是我们已经可以可以守住啊那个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了，可以守住了。对外面有声音，对外面没有声音，已经知道而不投入了。安尼知影无？安尼听有无？有清楚啦所以我们了解说动静二相了然不生，已经不在心中产生。这个已经是很好的效果出来了可是咱得爱如是渐增如是啊渐渐的增加，袂使讲多爱在真好啊，全点车还袂够才开始尔才开始而已。所以如是渐增，然后呢闻所闻尽，尽闻不住这个闻所闻，那个第一个闻就是能闻，第二个呢就是所闻能闻跟所闻尽就是那个了然不生的意思啦你知道你有听到，可是你都不产生心意识那个能闻跟所闻已经尽了，然后尽闻不住，不要住在这个已经有功效的那个上面还要再继续，再继续以后已经没有能闻也没有所闻，接下来就是觉了觉第一个觉一样是能觉跟所觉觉所觉空，就是能觉跟所觉都是空，这样了解意思吗？就是太快了再讲，因为呢我们这个上面那个从那个入流往手以后就进入状况了到达动静二相了然不生，了然不生以后呢就是已经我们有修道的成效出来，蛮高兴的怕我们住下来就是如是渐增渐增以后呢闻所闻尽，然后尽闻不住，就是那个动静二相了然不生那个能闻所闻。因为我们要了解说我们这个从无极理天下来，第一个是先打一个昧，本来是极昧可是我们变生昧第一个劫。第二个劫就是空，本来是真空，我们把它变完空。第三个呢就是真的觉我们把它变妄觉。第四个呢就是根就是我们的六根那个根然后第五个呢就是静，第六个就是动。那我们呢那个入流往手以后就先把前面那两个动跟静先把它灭掉，灭掉以后不是回到根来了吗？回到我们的根回来了。所以第三节那个能闻跟所闻就是要把这一个那个根去掉。根知道吗？知不知道？讲讲看。怎么都没有勇气回答呢？怕说错，错没关系根呢就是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这个六根我们要了解说根尘相对产生六识，那这个都是因缘际会我们把六识就当成心，所以这个心叫妄心当成我见叫邪见因为我们日常都是这样，都是根尘相对产生的，所以我们都认为正确不知道是虚幻不实在。你听有无？各位一定会产生很大疑惑，咱看到的哇拢假真的还是假的？假的。为什么是假的？所以我们呢这个修道要追根究底要追到它的根源为什么是假的？
假的原因啊，就是因缘际会啊才出现。眼既得生啊，眼散就灭。连这个最坚固的房子水泥都只有100年的寿命啊。100年是刹那之间。我们佛性啊，不生不灭，说是长远，千千万万年。那千千万万年来看这个100年啊，它是很短的，所以它也不实在，连这个很坚固的房子也不实在啊。所以这个我们要了解，我们所看的都是因缘，很多因缘际会，有这个原料，搁有人工，厝才起起来，还有这因缘际会，厝才是形成，它有自然的过程，生住异灭，一定会歹，那歹去就无去啊，风化厝袂使大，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这一些呢都是一些自然过程，它都是假的。不真。那我们在生活之中呢，把这一些假象都当成真，所以我们就住相。住相以后我们就产生了很多的情绪出来。有的很喜欢，有的很讨厌。他喜欢就想拥有，讨厌就排斥，结果就造业了。业造下来就要接受果报。我们就是这样一直在恶性循环。那现在知道说万象都是假的，假的我们就不要住相，不住相就没有烦恼，烦恼就消失了啦。那烦恼消失了，我们那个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才没有是福，才没有污垢。那假如说我们有烦恼，有事情的绑住啊，我们心都不自由，就不清净啊。不清净啊，回不到不生不灭的佛性本体回来所以我们呢要使我们的那个心啊，时时刻刻都清净。那要清净呢，就是要认识真理知道万象都是假的都不真不住相，不住相以后心自由了，我们可以使心呢清净，一清净了就回到不生不灭佛性本体回来。它能够回来本体了，我们可以从本体发挥，率性而为。我们率性而为就没有业。我们业都是率着我们的习性才造了很多业。这样听懂吗？可以啦就不很快了所以我们就是了解说，自造业自受苦。都是我们自己造业，自己在受苦，所以重点就是把所有万象知道它的原因，就是眼既得生，眼散就灭。当它寂的时候它已经无常变化，要走向那个灭败的那个路途了，所以就不要住相。我们的住相很这个无明为什么？形象都已经变了，可是我们住的相还是在旧的相上面对不对？所以我们了解说相都是假的，包括我们这个身相也是假的，时时刻刻都在新陈代谢所以时时刻刻都一直往衰老的那个路途在走，不会说短长住我们假如说可以主宰我们自己的身体，可以自己主宰的话，在最年轻、最漂亮、最有活力的时候我们就要主宰说不要变化，我要这样就好，可不可能？不可能的啦。所以这个是天地的物质，水有红土，众缘际会皆有一用，我们都是要还给天地的啦。所以当我们身体要还给天地的水有风土那我们在哪里？真的要研究了。咱若有一天身躯未喘气的时阵，爱下有天地，身躯拢下有天地咱要去动，没有路可以走所以我们修道就是宁可生前往死路。莫待死的时候后悔迟，
那我们呢，在生前的时候啊，就了解说，哦，原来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是充塞整个宇宙空间，所有空间呢都有佛性在，所以就不怕没有路走了。这样知道吗？知不知道？路里都一样。咱一口气若无来，路里都一样。讲知道啦，讲哪里都一样。就在当下哦，当下，就在我们当下。所以哦，那个不是有前贤悟嘛，说那个吹歌塞啊，广清老和尚，他的遗言不是说无来无去无代志，有没有？那个就是当下。既没有来也没有去呀，他没事。我们每一个都是这样，能够体会那个当下，没有过去，没有未来，没有现在，没有三心，没有三心就没有思想，没有三心思想，整个呈现都是佛性，佛性呈现。所以只要我们不要有三心思想，就已经很亲切的跟佛一样。佛也都是这样，整个呈现的都是佛性啊。可是我们就是脑袋瓜都不肯那么这个闲的给他写的啦，都会想东想西啊，一想的三心都来了。所以要了解到只要我们有三心就被三世所摄受。过去世把我们摄受，未来世也把我们摄受，现在世也把我们摄受。所以我们就有六道轮回。那假如说我们没有三心三世已经摄受我们不住了，没有三世摄受，我们没有过去世，也没有未来世，也没有现在世，是不是整个活性都活泼了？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就是要了解到，我们在生活之中都是自己找麻烦，本来就没事无代志经营黑白修。又找事，找事以后被三世摄受了，就又到轮回。只要我们能够学得万年放下，一念都不生，整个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都呈现。使它久一点的话呢，般若妙智慧就出来。我们有般若妙智慧这个事情的轻重缓急我们就分辨得很清楚。就能够事情都办得很理想，所以呢都是要自己努力。然后我们又回到这个耳根眼头了那个闻手闻，那个闻就是能闻以及手闻记，就是呢就是不要住在生灭的能闻手闻我们不要住，这个时候是实以根要解脱我们那个第三个那个根。那个根要把它解开，解开以后呢，尽闻了，尽闻就是闻已经又不产生作用了，是一个生灭的在我们心中也不产生作用，再下来尽闻不至以后就进入觉，可是这个觉各位浅显，我们那个佛性的觉那个是永远的。可是我们身上的觉它是生灭的。我们觉得说像今天比较冷对不对？或许都穿长袖的，有没有比较冷有。这个觉这个叫妄觉，就是生灭的实以生灭的。肚子饿了，肚子饱了，那个觉这个都是实以生灭。所以我们要了解说，文字一样可是意思不同。我们在讲觉的时候大部分都是讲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本体可是这个时候呢，我们在讲觉就是身上的那个觉，那身上的感觉它是生灭的。当我们感到冷，穿衣服不能了冷不见了感到热，脱衣服脱起来热不见了这就是生灭了。这样懂意思吗？所以身体上的觉是实以生灭，
那我们要把这个生灭的觉呀、也去掉，就是不住了，不要住。所以觉所觉空，有没有？那个空就是叫我们说不要住，一定得是感到痛苦呀。想了解吗？听有无？有一点啊一点就好了，莫贪心。慢慢来，一点点，然后呢，我们再进入觉已经去掉以后就进入空，然后呢，空手空，有没有？所以我们要了解那个第一个是能啊，第二个也是手能空跟手空我们要知道那个能空跟手空它一样有很微细的那个生灭在，所以我们也要把它去掉。去掉了以后很理想的，为什么？已经所有的生灭都已经灭尽了，回到极灭。极灭那个极就是如如不动，灭就是全部的烦恼，全部的形象都没有了，极灭就是我们不生不灭那个佛性本体的状态。所以生灭寂灭极灭就现前。极灭一现前了以后成就了就已经进入实现了。这样了解意思吗？了不了解？他还是把那个讲义里面的那个打出来了，那我们又有这个再来听再来看又比较容易懂，有没有？有没有比较容易懂？所以这个把那个那个觉的觉打开，然后呢，这个到最后就是空，那个空就是我们能知道的那个智慧那个智慧一样，这个已经来到很微细的那个法了，要成就了，我们了解说，这一些呢我们都是在这个修持的过程之中需要去用一点心因为到这个时候都有成效出来，有那个功效在我们身上。我们那个时候整个佛性都已经可以跟空间合在一起，虽然没有说能够空到整个整个这个所有的尽法界，没有办法尽到整个法界那么广泛。可是呢，我们只要是这个眼睛所及能够看得到的耳朵呢能够听的声音听得到的，全部佛性都在。已经非常宽广。因为我们这边比较近，不容易用声音来这个帮助我们来去领悟。假如说这个时候有车声或是有人声，还是有什么声音我们就可以了解说我们人坐在这边呢，我们的佛性竟然可以知道外面，佛性就可以知道外面的事会在北部讲，因为都是那个都会区机车、汽车非常多了这个小车、大车都可以知道所以那个就很容易引用了。这个时候呢，我们在这边很近就不容易引用，不容易引用，我们就不容易体会。所以要靠各位这个假如说回到家里。家里一定会有比较嘈杂，比较声音多，对不对？假如说我们南部又有装冷气那我们就可以借着那个冷气开不是有声音嘛？就可以把那个我们那个尾性就是延伸到能够听到那个那个冷气的声音，就了解说，我们佛性已经可以离开身体了，已经到外面来了。可以到这个开装冷气的冷气机的地方，再远一点有听到车声，你也可以再延伸到那个马路车的地方。所以慢慢是延伸以后，习惯性了以后
你就会说哦，整个空间呢，好像就在我心中。这样懂意思吗？会做了吗？这个是属于那个观世音菩萨的那个耳根连通啊。然后我在讲不属于耳根修的啦，是用我们的那个触觉、接触。各位这个晚上都有洗澡吗？有一个这个释迦牟尼佛的弟子啊，叫做巴托波罗。巴托波罗呢，他呢就是从洗澡领悟真理啊，领悟不生不灭的佛性。因为这个当比丘，这个半个月才可以洗一次澡，不像我们说每天都洗澡，他半个月才可以洗一次澡，还要排队进去洗澡。然后他进去洗澡的时候他就从那个这个水在洗到身体的时候他就去观察这个水是在洗灰尘呢，还是在洗身体？各位先生，咱咧说故事咧说啥？那个巴托波罗他说洗灰尘的话，那个尘是无知的东西无知没有知觉。洗身体的话，身体是四大假合，所有风土是无情之物，它也没有情思。各位这样听出来了没有？洗灰尘灰尘是无知之物洗身体，身体是无情之物所有风土有情思吗？有没有？没有，对不对？所以谁在洗那个巴托波罗就从这个洗澡的然后去领悟了，也不是洗尘，也不是洗体，那中间那个在洗中间那个知道吗？就是佛性就是佛性我们能够接触的那个触觉就是佛性，所以他就从这个地方进入可以进入无漏就是已经没有烦恼了进入到不生不灭的那个佛性本体来了。我们洗了几十年澡，竟然都不知道。还有一个是从那个身体身体的那个觉来修道。有一个叫毕什么？毕婆且林抽，他的名字很难念，毕林且婆抽。他听了释迦牟尼佛讲经说完以后，就一路要回去了一直在这个马路走一直在思索那个佛讲的意思。结果那个路有那个刺有那个刺他脚去踩到那个刺，踩到刺不是很痛吗？因为他正在思索，全部的注意力都在思索，没有感到痛，然后再一直走了一段时间，他那个思索已经告一段落的时候，突然觉得脚痛，已经擦加固才开始在痛，然后他回去就想说，我一个人怎么有两个觉？一个不痛，一个很痛。所以或许那一阵子就跟这个我们道心先贤说，你赶快生病的时候赶快领悟，有一个不痛的，那个就是不生不灭的佛性会痛的那个是身体
有没有生过病啊？有。会不会很难过啊？有没有赶快找到那个不痛的？都没有啊。所以失掉契机了，没有契机啊。那后来呢？或许去我们台湾刚好那个吴老师那个脚底按摩刚开始，那或许就讲，我也可以来用用看看那个一个不痛的。因为或许身体从小就很不好，这个豆腐做的还扛起的，所以那个脚底一按摩，它可以说呢，这个痛的呱呱叫。然后我就想说，我要找那个痛的啊，痛的就让它痛嘛，我找不痛的，真的就被我找到了，真的不痛，太好了。那个帮我做脚底按摩那一个看到我，看来都没听，然后他满身大汗我哪都个无反应，我愈出汗了。今日你也小棍啊用棍啊来挨勒，真的不痛所以那个欢喜充满，真的找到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啊！原来是这样，不痛，一点也不痛。可是我一回到身世回来没腰啊！我怕不敢。所以我们身体是生灭的啦，那个痛是很厉害的。可是我们要了解，就是有一个不痛的，可以以后也可以，不管是生病了后是有外伤，赶快找那一个不痛的，那个不痛的就是我们不生不灭的真心佛性。当你找到的时候跟我们那个万年幻象一念不生是一样的啦，只是方法不同而已。方法不一样，找到的方法不一样，所以或许这个从这个小的时候就一直在找很努力一直在找，不是找了30年才知道，找了30年呢才摸出来所以我说你2个小时好好的听就可以把30年经验全部给你。不过已经不止2个小时了，各位都收到了没有？我们呢又回到了那个六祖坛经回来，我们讲耳根圆通是要辅助那个认识空性一样是讲六祖坛经的。各位都有书吗？我们有请北部呢再寄了100本下来，所以没有书的人可以拿。我们讲哪边的？27页啊。倒数第2行小根之人这边我们又回到了六祖坛经，这个善知识小根之人闻此正教呢，犹如草木根性小者肉呢这个鳖大蚁悉皆自倒就好像呢鳖大蚁这个一淹整个呢都倒了，没有办法这个得到那个利益所以我们就是了解这个小根呢跟大根就是要我们自己努力的来运起酝酿。小根呢就不能增长小根之人就是这个样子好像呢这个下了很大的雨那个小根呢规个迄根拢浮起来。那么言有般若之智以大智人更无差别。27
28。我们呢所有这个众生呢，本来这个缘就是本来呢都有般若的妙智慧啦。这个般若妙智慧或者都一再讲，只要我们把凡尘所学的都放下来，般若妙智慧才会产生啦。只要我们不肯放下在后天我们生在凡尘所学这些放不下来，般若就出不来。所以一定呢要把凡尘这一些都放下了，从自性里面产生，那个才叫般若。我们从后天学来的是聪明啦，聪明会害我们。之前不是一直讲，聪明人不肯吃亏嘛，不肯吃亏就想占便宜，想占便宜的话，就把浩然正气都用掉。所以那个时候就讲说呢，我们旁边那个果园我们半夜敢不敢来？会怕所以那个就是比较缺乏那个浩然正气。那我们呢，就是在日常生活之中不要用那个聪明不要占人家便宜因果是一定的道理占人家便宜都没有占到好处的失掉自己的浩然正气。所以我们就是不要用，要用佛性具备的那个般若妙智慧。那么与大自然更无差别，我们的般若妙智慧跟那个大自然是一样的，般若都一样只是我们肯用不肯用，肯启发不肯启发而已。因和文华呢不知开悟。为什么我们听到呢？这个上乘佛法，然后不自己能够领悟，所以自己领悟很重要。这个修持的道路都是要靠自己，别人都帮不得都是要我们自己努力。眼邪见障重，为什么呢？没有办法开悟？那个因缘呢，就是我们邪见太重。就是见解不正确我们就是了解说都是六根对六尘产生六识这个见解不正确，因为见解不正确障碍就很重很大很多被这一些障碍障住了，就没有办法开悟了。所以我们可以听到很多前贤都会讲经书一拿来看目睭就笑，都要爱困，都睁不开眼睛了。把经书一推开以后，精神都来了。很多都这样很明显，那个就是我们的业障那个债主都不让你看，你看了回去了都讨不到债了啦所以不让你看你一看了你爱困。所以呢，我们了解说我们要自己把这一些障碍呢这个去掉。烦恼根深烦恼的根很深，就是我们住相很厉害烦恼的根就很深。各位前贤，烦恼有没有根很深有从哪里来？烦恼从哪里来？所以我们就是了解到住相才会产生烦恼，我们不住相烦恼就会消失所以先学不要住相，那不要住相就从真理着手，说所有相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不真，都是假的。那既然都是假的，我就不要住了不要住就没有烦恼了再能够产生烦恼，那个烦恼即是菩提了。所以这个六祖讲说呢，烦恼即是菩提我们就是要了解说，六祖是站在那能生的那个角度来讲，能生出烦恼，就我们不生不灭的佛性生烦恼出来。那我们在烦恼就是已经进入相，进入那个已经呢我们面对的形象，然后住在相
然后才真的是烦恼。那假如说我们能够回光返照，返照到我们生烦恼的源头，那个就是菩提啦。所以烦恼即是菩提。因为一回过来啊，一找到源头，对象它都是一直在变化，就不要管它，烦恼就没了。犹如大云覆盖一日啊，好像那个大云把太阳啊整个都盖住了。那我们要了解那个太阳就是我们般若妙智慧啊。般若妙智慧就好像太阳，一照所有黑暗不见了，所以我们要运用，把它启发。那么不得风吹啊，日光不现，要有那个风吹，所以我们了解那个浮云要有风吹啊，就是要有那个三知识啊，来引导。三知识引导了以后啊，那个浮云啊都被风吹掉了，太阳又呈现了。般若之智啊，亦无大小。般若的妙智慧没有大小。为一切众生呢，自心呐，迷悟不同。我们众生呢，自己的那个心呐，迷跟悟啊不一样。迷得很厉害的他的般若妙智慧就没有。那个领悟的也有深也有浅啊。领悟的深的话，般若呢，就会可以应用的很自如。那假如说呢，只有领悟一点点的话，那般若就也只有一点点了。慢慢培养它就会越深入了。迷心外见啊，修行密佛，未悟自性啊，即是小根。我们呢，这个迷心已经迷了，然后呢都这个把心神外放外见都心神外放，所以我们了解说呢，心神外放就当众生了。我们把我们心都收回来，回光返照，就可以为圣贤。所以我们呢都是要把我们的心收回来。那修行密佛，我们修道呢要找这个佛，没有领悟自己的自性就是佛。所以我们要找佛，各位贤贤要领悟自性。我们自性就是天真佛，就已经是佛了。自性就是佛。那假如说没有领悟自性就是佛，那个是小根根气太小，还没培养要培养根大根一点。若开悟顿教不止外修，假如说能够开悟。那个顿教就马上从凡夫地到佛地了，很快一下子就到了。不执着外修，不执着外面形象的修持了，内心就已经到达了。但以自心常起正见，在我们的自心里面都起这个正见，那个正确的见解就是佛之佛见佛之佛见就是正见。那么烦恼尘劳常不能染。我们有这个正见呢，有般若妙智慧烦恼尘劳都不能够染，不会染到我们这个佛性即是见性，就是见到我们自己的本性。善知识内外不住，来去自由。能持持心，我们内外都不住，内不治六根，外不治六尘，内外都不住，就可以来去自由。我们来去就可以自由，能够除掉我们执着的心所以那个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那个悟道的时候他就讲说：奇哉奇哉大地众生皆具备了如来智慧德性，皆因妄想执着而不证得。假如说我们把妄想跟执着去掉，那个无师自然智即时显现。没有老师的智慧，自然的智慧就会显现了。所以我们就努力除掉两个，一个妄想，一个执着。
2个辞掉就可以了。能够呢辞掉执行呢通达无碍，能够通达，所以我们在凡尘啊，就是不通不达，能够通达了，就可以啊到佛的那个领域啊，真理世界。能修此行啊，与般若经啊无差别，能这样修的话，跟般若经啊，就已经没有差别，是一样的。那我们要了解说，般若这个释迦牟尼佛讲最久，22年，22年啊，般若谈，讲经说法讲最久，那个呢小乘佛法，讲这个阿含，他呢讲8年，然后呢接着就讲方等经，阿含12，方等8， 22年般若谈。然后呢，法华涅盘，共8年，讲经说法呢49年呢，大概呢就这样子分别。般若呢是讲最久，因为般若最不容易了解，它是呢就是破妄显真，把妄的都破除掉，显示那个真的，破妄显真，就是呢不住相，不要住相。那我们凡人住相是最厉害，所以那个住相不容易做，就讲得最久。善知识，一切呢修多罗及之文字啊，这修多罗呢，就是契经契合真理的经典，叫修罗。修多罗及之文字，所有文字大小二圣，大圣小圣12部经。这个12部经呢，就是把佛讲经说法49年呢，分成12个种类叫12分教，就是把它的内容分成这个歌有没有听过这个12部经？没有，因为或许这个把那个12部经的那个顺序都把它呢背得比较顺是因缘、比喻方广、受记、本事、本身、常行、重受、孤奇、未曾有、无问自说跟论义12部经就是这一部经是属于因缘的这一部经是属于比喻的然后方广就是大乘佛法。受记的就是呢，你已经修到佛的资格，然后呢，把你这个一个记号，说汝以来世当得做佛，然后号什么什么什么，那样受记。你有听过吗？不是像说《金刚经》1部，《道德经》1部，然后《心经》1部，不是那样是它的内容以它的内容来分的，叫12分教，分开来教化，12部经。那么皆因人智，这个呢，大圣小圣12部经都是因为我们人才需要，就是我们人要来修持才需要呢这个大小12部经。那么因智慧性方能建立。因为呢，这个智慧性，我们呢要了解说呢，我们人都有这个智慧性，才能够建立大小圣12部经。若无是人一切万法本质不有。假如说没有我们凡人的话呢，一切的万法，全部都没有了，有人才有，有人才有万法。故知万法本质人心。从人兴盛起来，一切经书因人所有，经书呢都是要给我们来这个修持的，能够成就。那么眼其人中呢有愚有智，因为我们那个眼就是因为的意思，因为我们人人道之中有的愚就是智慧不开，
他有的呢，已经呢非常有智慧。那么愚为小人，智为大人。那个愚啊，做出来的事啊，所见啊、所为啊都很小。然后智呢，他所见所为啊，都是很宽广。那么愚者呢，问于啊智人，这个愚者假如说有那一个机会，问到呢这个智人，智者以与人说法，跟他呢这个讲，说呢这个凡尘的一些事，以及呢这个修持的一些事呢，跟他讲经说法，以人呢忽然悟觉心开，能够了解了，心开了，即以智人无别，就跟呢这个智慧的没有分别了。所以我们要了解凡尘一切都是变化无常，不要把它固定。这讲的嘛比巧啦，巧的嘛比这讲去，所以都是变化的。善知识不悟啊，即佛是众生。这边呢六祖就讲，我们呢不领悟啊，佛就是众生。所以众生呢，我们要了解都是佛啦。一念悟的时候啊，众生是佛，我们领悟了，众生就是佛，所以佛呢在自身上。故知呢，万法尽在自心，万法呢全部呢都在我们的那个真心，全部都是在我们的心。何不从自心中呢顿见真如本性？为什么呢？我们不努力从自己的心中呢来顿见